第201章不要犹豫，嫁了吧！求订阅。到家10点多了，然而除了老爷子和小包子以及看着小包子的林国栋，其他人执意聚在正堂等他们回来。前因后果，陆迟霄在等药物检测出来的期间，已经跟家里知会过了。要不是他一再保证孩子妈没事，对方的伎俩没来得及实施，就被扼杀在摇篮里。全家人都想冲去现场扬威助阵。陆家官宣的儿媳妇在外边受人欺负，那还了得？小陆、随随，你们可算是回来了。徐秀苑第一个听到门口传来的动静，走到门口一看，果真是他们回来了。我没事姑，让你们担心了。徐随珠挽起他姑的胳膊安抚，瞧，我好着呢，啥事都没有，反而还打了对方一巴掌。要我说，一个巴掌哪够啊？这么狠毒的主意，亏他想得出来，狠狠甩他几十上百个都不为过。陆夫人走过来，义愤填膺地说，随即安抚地拍拍徐随珠的背，别怕，别说这件事是陈家母女自个惹出来的，就算我们理亏，也不怕他陈家。陆战锋抽抽嘴角，这话别到处逮吧，没得让人以为我们陆家恃强凌弱。那又怎样？有本事别招惹我们家的人啊！陆夫人头一扬，愤愤道，没那实力又想作妖，活该有这下场。行行，你继续。陆战锋拿媳妇没办法，扭头问儿子具体情况。大致就这样，具体的明天再说。陆迟霄简单说了几句，其实都在电话里说过了，于是起身拉过徐随珠往厨房走。不早了，你们先去睡，我们晚饭还没吃，这个点吃饭没什么胃口，我去煮2碗汤面。徐随珠提议，要不多煮点，大家想必都饿了，年纪大了吃多不好，早睡早起才是养生真谛。臭小子！陆战锋忍不住笑骂。陆夫人倒是挺满意两人的发展进度，这才对嘛，之前说句话都要隔个1-2米，看着都让人心焦，恨不得他来替儿子追媳妇。话糙理不糙，那就早点睡，明天再问他们情况也不迟。陆夫人推推丈夫，让他别杵在这里当蜡烛了，给小俩口腾点空间。徐秀苑想想不禁有些好笑，带着笑意回到房间，见男人靠坐在床头，认真的给呼呼睡得正香的小包子打着蒲扇。随随回来了。回来了，人没事就好。徐秀苑压着声音说，别的我看亲家他们处理的比我们周全，就没多问。是这个理。林国栋点点头。哎，我跟你说啊，徐秀苑碰碰他，眼底写满笑意。我看小陆对随随挺好的，两人这个点了还没吃饭，他一回来就去厨房煮面不说，还不让他妈拉着随随多问，怕随随饿到了。这我早看出来了。切，那你当时还猛灌人家酒，那时候不还没看出来吗？你就吹吧。徐秀苑换了睡衣裤上床睡觉。那香，徐随珠发现陆大佬真会煮面，像模像样的煎蛋切菜，不一会儿2碗葫芦鸡蛋面就热腾腾的出锅了，最上面还铺了2只大虾干。站着干什么？快坐下。他端了一碗先放到他面前，尝尝我的手艺。徐随珠尝了一口，朝他竖大拇指，挺好的，是吧？这也是我的一项优点，徐老师满意就好。真是给点阳光就灿烂。两人边吃边聊今天发生的事。魏叔说的没错，京都水太深。徐随珠叹了口气，我还是回渔村吧。陆大佬被他逗笑了，我以为徐老师不会惧这些阴谋阳谋。谁说的？徐随珠睨他一眼，我怕死了好吗？我就一生斗小民，哪斗得过你们这些大佬？陆大佬失笑摇头，主动帮他包好虾干，还放到米醋碟蘸了蘸，既开胃又杀菌，才夹到他嘴边。徐随珠对这样的投喂方式略感羞耻，但还是张嘴吃了，没落他面子。大佬给他包虾，还喂到嘴边，这样的待遇舍他其谁？哦，还有小包子，他不是独一份，他看他吃了，才满意的笑笑，低头扒自己的面。两人一前一后吃完，陆迟霄积极的收拾饭桌去刷碗。徐随珠倚在厨房门口，看人高马大的他站在矮矮的水龙头前，得弯下腰才行。这一刻，他想起很久以前看到的一句话，要是遇到一个愿意为你洗手做羹汤的男人，不要犹豫，嫁了吧。次日，京都小范围的变天了。随着一本暗账的揭露，以陈赫伯为首的一串蛀虫被掀开了遮羞布。很扯的是，陈赫伯之所以走上这条不归路，原因竟是为了满足继妻穿金戴银的心愿。他嫁我时才20出头，最美好的年华，却因为我那些个竞争对手的诡计，不得不跟了我这个糟老头。这些年委屈他了，物质上的满足多少弥补点我对他的亏欠。众人默。人说红颜祸水，好歹那红颜是真的美，性格也真温柔。可陈阿香，除了嫁给陈赫伯时年纪确实轻，但别的嘛，一言难尽。更让人瞠目结舌的是，随着深入调查陈阿香手上那份药的来源，发现这不是陈阿香第一次街头购买，前面已经有过一次了。继续追查，一条埋了20多年的线索被翻了出来。原来
陈阿香当年就是利用这款药耍手段，让陈赫伯娶了她。也就是说，陈赫伯的愧疚、亏欠根本没有意义，因为陈阿香本身就是那次事件的主导者，而非无辜的受迫害的女性。不可能，这不可能！陈赫伯在牢里听说后，震惊的不能自已。可事实就是事实，也正是这丑陋不堪的事实，让他迷失了自我，步步踏上覆灭之路。随着陈家母女烟渣的算计暴露人前，各家有闺女曾对陆迟霄动心的，接二连三被家里长辈耳提面命，赶紧扔掉不该有的念头，人连孩子都有了。而且陆家对这个未过门的媳妇据说很满意，还想咋地？想做陈雪娇第二吗？第202章不经意的疗法最具战力。于是这些天圈子里到处是给各家闺女相看对象的新闻，林玉娟就不止一次被她爷爷喊到书房，说来说去那几句老生常谈。丫头啊，陆家老二既然有喜欢的对象了，大胖小子也马上满周岁了，你和他是不可能了，趁早抽身吧，爷爷一准给你挑个更好的。林玉娟无语，当他街上买果子呢，挑一个不好扔，再挑一个想怎么挑怎么挑。心里喜欢了多年的人，哪里是说放下就放得下的？尽管这些天他也经常给自己洗脑，徐随珠很优秀，和陆二哥很般配，可要他一下子扔掉过往的喜欢，放下陆二哥，他做不到啊。怎么不相信爷爷的话？等着，爷爷一准给你挑个未婚小伙里最出色的。对了，听你爸说你想当老师，怎么外资局的工作不好吗？你妈在那边多少能照应你，不过喜欢当老师也随你，让你爸好好挑挑，寻个离家近的合艺学校。林玉娟心里扮了个鬼脸，不用了，她已经想好去哪所中学任教了。这次她不想依靠家里，想自己试试，不过才递交申请，具体还没落实，想想还是忍着不说了吧，等落实了报到时间再给家人一个惊喜。姑娘，你确定这是惊喜不是惊吓？不止林玉娟，其他家的姑娘也都一样，不是被家中长辈叫到跟前翻来覆去耳提面命，就是快刀斩乱麻的托媒婆忙起他们的乡亲，以至于老的忙小的嚎，不乐意呀。陆夫人抱着小包子出门溜达一圈回来，憋笑憋的脸都涨红了。没一家闲的，全都在给适婚的闺女相看对象，有几个虽然到年纪了，可大学还差1年才毕业，也被他们爹妈拎去相亲了。这么一比较，老二妈对你还算客气吧，要不你也等不到这么好的媳妇儿。feel， 小包子应景的开口，还自娱自乐的拍拍小手，大伙儿都笑了。对，还有我们可爱懂事的宝贝乖孙子。陆夫人亲了孙子一口，笑不拢嘴，我们多多最可爱了，抱出去没一个不夸他的。小包子似乎害羞了，在他奶奶怀里扭来扭去的。徐随珠忙把他接过来放到推车上，他也是服了陆夫人，20来斤的胖小子，说抱着走就抱着走，一路也不放下来，就怕小家伙磕着碰着，想想就替他累。妈，哎，龟。小包子双手比划着，龟龟。陆夫人说，哦，回来路上看到有人在卖乌龟，他想要下去，我见人多没敢让他下地，赶紧回来了。多多喜欢小乌龟啊，那奶奶去把它买回来好不好啊？龟龟。小包子歪着头听陆夫人讲完，点点头又摇摇头，依旧对徐随珠比划着。徐随珠似乎明白了，他应该是想念小伙伴了。徐秀苑便跟陆夫人说起福聚岛上那只贼精明的小海龟，又说到和小海龟一伙的大金鲨，当初还把傅大少吓得够呛。陆夫人听得忍俊不禁，感情是这么回事呀？哎呀，被你们说的，我都想去你们那住几天了，光听着就有趣。那就一起去啊！徐秀苑热情地邀请道。你看我们来了这么久，也没跟你们客气，吃吃喝喝都你们在操持，也该给我们个尽尽地主之谊的机会。别说，陆夫人还真有几分心动。横竖老爷子和大儿子都要去那边疗养，小儿子就算以前一出任务也经年累月不着家，更何况现在。这么一来，家里就剩他和老头子2个，多冷清啊！可他要是走了，这么大的房子剩老头子一个人，岂不更冷清？连个说话的伴都没有。于是当晚，陆夫人一边敷着面膜，一边劝陆战锋，我看你不如早点退下来得了，又不是没人记你的位子，多少双眼睛盯着呢，与其累死累活完了还要防这防那，不如主动退了得了。陆战锋，别人家媳妇哪个不盼着自己男人更上一层楼？明明到了该退下来的年纪，还要死撑在位子上。他家媳妇倒好，还没到退下来的时候呢，就开始催他了。可见媳妇嘴上嫌弃，心里最关心的还是他。想得正美，又听他媳妇说，你退下来了，我也好多多陪我孙子。老二不是准备在鱼浦买房吗？说等你退下来了，让我们去那边养老。小富开发的楼盘听着还不错，关键是那里风景好，气候也适宜。等你儿媳妇的岛建设的有模有样了，我们都搬岛上去住。你要是早点退休，
我就能早点陪我孙子上岛玩，好吗？原来为的不是他，是胖孙子。这滋味怎么说呢？酸爽酸爽的。小家伙睡着了，隔着4通的雕花窗户，陆迟霄往房里望了一眼，低笑了一声：饿了吃，累了睡，真好养活。徐随珠擦着头发斜眼睨他：你当养小猪仔呢？陆大佬忍不住笑了：儿子是猪仔，你我是啥？徐随珠，他错了。过来。他勾勾手指，示意他站得离窗近点，我帮你擦。不用了，天不早了，你回去睡吧。不是说明天要去单位，最近忙得很吗？再忙还能腾不出这点时间？他扬了扬眉，笑意爬满眉眼，给徐老师服务是我的荣幸。徐随珠脸红了，没开战，他先输了。这种不经意的疗法才最具战斗力。于是往窗口挪了挪，背朝窗外的陆大佬站定。陆迟霄拿着毛巾给他擦头，然后还替他按了按头皮。我这按摩手艺不错吧？咋地？将来混不下去了，还想去开个按摩店？听我妈说，姑父打算办完兜兜的周岁宴就回去了。徐随珠轻声应道，出来这么多天，姑父挺担心渔场的。我表哥以前很少在渔场帮忙，这一下子让他挑大梁，也不晓得扛不扛得住。再说发电机中下旬送到，总得有人接收啊。我嫂子管着养殖场，暑假里还要带翠翠、壮壮，忙不过来的。第203章，虽然都是绿，陆迟霄就知道他会这么说，不过想想也是，家在那里，琐事一堆，出来久了不惦记才怪。可他最近忙起来了，过几天恐怕会更忙。马上亚运会了，上头把安保一块全交由他负责。这种任务往常从来都是归特警那边负责的，这次居然丢给他。鬼知道是不是看他一气请了这么多天假，又追媳妇又哄娃，轻松惬意的很，一个个受刺激了。你要有事，只管忙你的。听爷爷说，他已经安排好直升机了，回去不用赶火车。软到心坎上的声音传来，陆大佬回过神，继续专心给他按头皮。这次爷爷和大哥跟你们一起去，不过不用担心，这边有人护送，那边有人接应，住处都安排好了，不会让老爷子乱来的。偶尔上你们那蹭顿饭，也不用太客气。徐随珠抿嘴笑道：可我怎么听爷爷说，他打算先住岛上，等天冷了再去立山村泡温泉。陆迟霄无奈的笑道：我说他怎么答应的那么爽快，感情早有对策。算了，一把年纪了，不跟他计较，有他在也好，发电机安装运行不用你操心，他手底下能人辈出，肯定有懂行的。说到这里，他微微一顿，鼻尖嗅着诱人的芬芳，靠近他低哑的说：徐老师，你有我了，别的男人再出息能干，也不许有想法哦。抽风了，这是8月8日是小包子阳历生日，原本应该过农历的，只不过农历日子要等8月底，徐秀燕俩口子不可能待这么久，于是就改到了阳历日子。好在一样是黄道吉日。妈，徐秀燕扶着兜兜跨过了大厨房的门槛。小包子一看到徐随珠，挺起小胸脯站得比笔挺，还不让徐秀燕扶，坚持自己走了几步，这才扶着门柱停下来，扬起小脸巴巴地瞅着徐随珠。兜兜真棒。果不其然，徐随珠一夸完，小包子就咯咯咯地笑起来，一时笑得太开心，差点站不稳。徐秀燕心甘肉肉地扶稳他，这才问侄女鱼丸做的怎么样了。差不多好了。行，接下来交给我，你去给兜兜换衣服吧，客人应该快到了。徐秀燕接过汤勺，在汤锅里转了转，让侄女掌勺做一道菜，是她提出来的。鱼谱那边有个不成文习俗，孩子满周岁，当妈的最好给孩子做一道拿手菜，寓意从此荤腥百味不愁吃。徐随珠最拿手的可不就是鱼丸。陆夫人听说后，二话不说，让厨子一大早采购来了2条大草鱼，现剁现搓，成就了这一锅鲜香十足的鱼丸汤。走了。徐随珠抱起小家伙，穿飘飘衣服去喽。兜兜喜不喜欢啊？能不喜欢吗？小家伙咧嘴笑得贼欢，亲昵地蹭了徐随珠满脸口水。哎呀，我的乖孙孙！陆夫人换好衣服出来，看到大孙子立马眉开眼笑。今天她打扮得很隆重，特地定制的真丝旗袍，高挽的发髻，再搭配一条祖母绿的翡翠项链，衬得她气色极好。陆夫人听到未来儿媳妇的赞美，眉开眼笑。你送我的那什么润肤面膜太好用了，才几天，你看看我肤色，是不是比你刚来那会儿显得白多了？肤质也光滑了不少，就是贴的时候怪吓人的。阿萧他爸到现在都没适应，每次看我敷面膜就跟见鬼似的。徐随珠囧，您要是喜欢，回头我再给您寄一些过来。陆夫人笑着说：我知道你有自己的门路，那我就不跟你客气了。不过我可不能白拿你的，来，这个你收着。不由分说，往徐随珠手心塞了个绒布盒子。快去打扮打扮，给兜兜也换套漂亮衣服，今天咱们兜兜可是主角呢。我去看看阿萧他们回来没有，不就是去趟医院吗？怎么这么久？
徐随珠进了房间，先给小包子换衣服。陆夫人给小家伙一气定做了6套夏季穿的真丝小褂，其中1套百字符的暗红纹，瞧着挺适合今天这样的喜日子穿。徐随珠哄着小包子换上新衣服，然后让他坐在推车里听童谣，自己洗漱一番后也换了套衣裳。陆夫人大手笔，不仅给小包子，给他也量身定做了好几身衣服，有旗袍、连衣裙、短袖衫配百褶裙，每一套都是不同风格。徐随珠寻思今天家里老的小的穿着都比较中式，便挑了窄袖斜襟旗袍换上了。对着镜子抚衣服的时候，看到桌上那个绒布盒子，走过去打开，果真如他所猜，是首饰，而且是一对翡翠镯子，看成色跟陆夫人今天戴的项链是一套。祖母绿啊，这玩意搁后世老值钱了。徐随珠倍感头疼，这么厚重的礼物，让他拿什么回呢？蔬菜瓜果做的面膜、精油吗？总觉得有些欺负人。人家送他祖母绿，他送人家黄瓜面膜，尽管都是绿色的，但价值相差不是一星半点啊。要不回头把系统包裹隔囤着的珍珠利用起来，做成金镶珍珠吊坠，送一条给未来婆婆。要不然这里收的她心里不踏实啊。9点1过，就有宾客陆陆续续上门了。陆迟霄也把兄长从医院接回来了。陆夫人抱着喜庆的大胖孙子，领着容貌吊打9成9京都闺秀，仪态气质远超大部分城里人的所谓乡下上来的未来儿媳妇，喜笑颜开地穿梭在宾客间，一一招呼介绍。一时间，陆家大宅一派喜气洋洋。名目是大胖孙子周岁，但实际上应邀前来的宾客，谁心里不敞亮？陆家这是借机要把小儿子的对象推到人前来了。瞧瞧，整场宴席，陆夫人始终把这个未过门的小儿媳带在身边，介绍不用说了，有话没话就夸上几句。再定睛一看，哟，徐随珠手上戴的不正是陆夫人最为钟爱的那对翡翠镯子吗？当初迎娶柳家那闺女都没见她送出来，不过也幸好没送，送了就要被带去罗家了。这一刻，大伙儿心如明镜，陆家是在暗示众人擦亮眼睛，他们不仅认了这个儿媳妇，还十分中意，让大伙儿别学陈家做一些不该做的事。第204章妻奴，求订阅。以至于周岁宴一结束，圈子里就无人不知，无人不晓。陆二的未婚妻尽管没家世没背景，工作也只是赚死工资的人民教师，但陆家人就是很喜欢她。以前那什么陆家老二不喜欢美女的结论根本就是错的，人哪是不喜欢美女，应该是没瞧上单位同事或是圈子里那些自视甚高的姑娘。遇着真正的美女，狼崽子的本性可不就暴露无遗了？不喜欢会跟人家生孩子。对，那个聪明早慧的大胖小子也是加分项。这么看来，下半年的婚事妥妥地没跑了。在座的女眷有不少膝下有闺女的，被这么一比较，难免不舒服，心里味同嚼柠檬，酸落落的，狠狠咬一口白白嫩嫩的大鱼丸，故意岔开话题。哟，陆夫人，你家这厨子哪里请的？做的鱼丸都这么地道，这么好吃的鱼丸，我还是跟老赵去广城出差时有幸吃过。你说这鱼丸啊？陆夫人笑得越发得瑟，这是随做的。他们老家有个习俗，孩子周岁，当妈的要做一道菜，这不特地起了个大早，做了一锅鱼丸。我尝着味道不错，肯定要拿出来给你们也尝尝的了。岔开话题的某家夫人噎得一时说不出话，原意是不想再听陆夫人夸她那样好的儿媳妇，却不想挖了坑跳下去的是自己，倒反而给陆家未过门的儿媳妇添了不少印象分。这么漂亮又能干的姑娘确实少有，难怪你们家老二这么迅速扒拉到了自己窝里。其他女眷纷纷打圆场，哪天办婚事啊？京都办还是哪里办？所幸陆夫人早已和徐秀苑商量好，笑盈盈地说八字批出来，两人是命定之缘，天作之合，黄道吉日定在农历9月初8，重阳节前一天。在家办还是去哪里包场还没定，等定了再给诸位发喜帖啊。现场少不了又是一番恭贺道喜声。徐随珠全程微笑脸，跟着陆夫人转了一圈又一圈，脸皮笑得都僵硬了，心里啧叹不已。未来婆婆真会夸人啊，夸得她简直要爱上自己了。看来小包子动不动搂着她妈妈的亲亲，蹭蹭各种卖萌撒娇，完全是有迹可循嘛。哄人开心的段数还数陆家人高啊。周岁宴应邀前来祝贺的，除了围观陆二少的对象，以及他那成天被子孙3代挂嘴上的大胖小子，再就是看望昏迷7年后苏醒的陆迟岭。总感觉被一家人遗忘的陆大少，总算是想起我来了，还是托我大侄子的福，不容易啊。我说没来之前，你无论如何要我来参加你儿子的周岁宴，来了就是这么招待我的。陆迟岭坐在轮椅上，一脸不爽地看着对面闲适地靠在沙发上，双腿搁在茶几上，懒洋洋地把玩一把小弹弓的陆迟霄。陆迟霄正在看弹弓支架，摸嫌粗糙，小家伙拿手上玩，容易被毛刺扎到，想着回头找张砂纸再打磨。听到兄长的话，头也没抬就说道：更正2点，
一，我儿子不就是你侄子？你这语气不够亲热。二，这难道不是你家？什么叫我不招待你？再说，宴席不已经结束了吗？你跟个大猩猩似的，被围观的还嫌不够？带你来这里躲清静不好吗？陆迟岭，从初中开始，两兄弟打口水仗，他就没赢过。时隔7年没领教，老二的嘴皮子功夫更溜了。你少往自己脸上贴金，什么带我躲清静？你难道不是被弟妹赶出来的？陆迟霄耸耸肩，他在招待林老的孙女，我留下不方便。徐随珠确实在招待林玉娟。宴席散场后，他邀对方到花厅小坐，拿出了一份谢礼，并对那天的事表达了诚挚的谢意。这是我自己做的一点小东西，还请你别嫌弃。林玉娟接到手上，首先映入眼帘的是2个非常精致的小瓶子，还没指甲油的瓶子大。她不禁疑惑地看徐随珠，不明白这是什么。这是精油，洗完脸直接擦脸上，可以祛斑美白。我自己也在用，不放心的话，你可以先试试手背，效果好再用到脸上。林玉娟点点头，继续看礼盒里的其他几样东西。这是面膜，睡前洗干净脸，敷在脸上，和精油搭配着用，能美白润肤。林玉娟仿佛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她以前从来没用过这些东西，最常用的就是百货商店买的珍珠霜，那已经是同学眼里最好的护肤品了。没想到徐随珠拿出来的任何一样，她都没见过。瞅着精致可爱的精油瓶以及能祛斑的什么润肤面膜，心里好不纠结，很想吼一嗓子：咱俩是情敌啊，情敌！你送我这些干什么？他应该发脾气胡乱一扫，把他们全扔掉的。然而事实是，他很珍惜的把他们抱在了怀里。再说陆家兄弟这边，陆迟岭恨铁不成钢，你媳妇在待客，你就没地儿去了？难道你平时一直围着他转的吗？有点出息好吗？妻奴，我这不正围着你转吗？陆迟霄放下弹弓，戏谑的瞅兄长，我说老哥，你是不是睡了7年，内分泌不调了？去你的，你才内分泌不调，男人有这玩意儿？不开玩笑了。陆迟霄放下弹弓，勾唇看着兄长问，你猜我送李老几位出去时看到了谁？陆迟林有些没好气，这我哪猜得到？你前妻。陆迟霄没跟兄长玩猜猜猜的游戏，直接丢出了答案，随即抹撒着下巴说，看他那样子，好像一直在咱家门口徘徊。罗家没在邀请行列，所以进不来。老哥啊，不是我说，你这招桃花的本事不小，改嫁了的女人还对你念念不忘，你好意思说我？陆迟岭嫌弃的逆他，别以为我人在医院不知情，妈都告诉我了，有人为了破坏你和弟妹的婚事，不惜走上犯罪道路。跟你一比，我这充其量算是毛毛雨。陈家那对母女咎由自取，没什么好说的。陆迟霄摆摆手，毫无兴致提这茬糟心事。好不容易把孩子妈哄开心，可不想节外生枝，再起波澜。第205章不能忍。拜托，别提这事了。你那糟心事我也不提了行吧？这还是他第一次在口水仗上主动求和，原因是怕孩子妈不高兴。陆迟岭看昔日天不怕地不怕的弟弟，如今不仅成长为铁骨铮铮的热血硬汉，还是如此居家的好男人，心里不是没感慨，但更多的是欣慰。听马主任说了很多昏迷期间的事，有这样一个饶是头破血流依旧不肯放弃的兄弟，是他此生的幸运。没哪里不舒服吧？陆迟霄看兄长迟迟不吭声，伸手探探他的额，不是发烧，但脸怎么红了？要不还是回医院看看吧。可陆迟岭挥开他的手，才不说自己是被感动到了，以至于脸有点热，岔开话题，什么时候去鱼浦？最快也要2-3天后吧。要不是他这边实在抽不开身，真想说服孩子妈再多待几天，陪他好好逛逛京都城。不过就算孩子妈同意，他姑姑姑父8成也待不住。正如他说的，渔场事情不少，大舅子一个人扛几天还行，扛上个把月估计够呛。再还有风力发电机中旬发货，没个懂行的人接收也的确是个问题。唉，陆迟霄叹了口气，这不还没分开吗？就开始长吁短叹。你是故意演给老子看的是吧？陆迟岭真想捞起茶壶砸过去，无奈他眼下还是个病秧子，昏迷7年醒过来才几天，能坐起来医生都说是奇迹，别的费体力的事有心无力啊。儿女情长，你暂时体会不到，我能理解。陆迟霄气死人不偿命的邪笑，兄弟俩你来我往的斗着嘴。忽然前院传来一阵喧哗，两兄弟对视一眼，推我出去看看。陆迟岭说。陆迟霄看看时间，客人们走的应该差不多了，于是推着他出了躲清静的厢房。没想到才出来就被恶心到了。阿林，你终于肯出来见我了。天哪，你怎么坐上轮椅了？难道你的腿？你还好吗？看到轮椅上的陆迟岭，柳絮絮不可置信的捂住嘴，眼里瞬间充满水雾，饱满的眨一下就能落下晶莹的珍珠来。
正和陆夫人告辞，准备离开的女眷，听到这话，恶心的隔夜饭都要吐出来了。陆夫人更是气得脸色铁青。本想着今天是宝贝孙子的生日，虽然宴席圆满结束，但一天不还没过去吗？想着能忍则忍，尽量不要发飙，但实在忍不住了啊。陆家排斥罗家，这是圈内众所周知的事。哪怕冬雷阵阵下雨雪，天地合，两家都不可能握手言和。因此，陆家办喜事一如往常略过罗家。偏这柳絮絮身为罗老头的长孙媳妇，不仅不避嫌，还厚着脸皮混在进进出出的客人堆里登门了。陆夫人起先还不知情，她抱着大胖孙子，忙着招呼女眷送别客人。还是她小姐妹欲言又止的走过来，问阿岭对以前的妻子还放不下啊？这话怎么说？陆夫人心里咯噔一下，你不知道吗？他那个前妻刚跟我们哭诉，说他对不住阿岭，想跟阿岭道个歉，可你们一再阻拦，不给他机会，还说他要跟罗家的大儿子离婚，说是外头有了女人，还不止一个。我听他的意思，似乎是想跟阿岭复婚。没这回事！陆夫人勃然大怒，喊来保镖，让他把人插出去。结果这女的就开始闹，见他大儿子出来，又开始装可怜博同情，真当是恶心到家了。这时，听到动静的徐随珠和林玉娟也从花厅走了出来，看到这一幕，赶紧过来询问发生了什么事。随随你来的正好，你抱兜兜先进去，别把孩子吓着了。陆夫人觉得不能再忍，你忍着不发作，人家却把你当窝囊，于是把孩子交给徐随珠，让他报喜宴厅去。徐随珠赶紧上前接过儿子，眼神问婆婆要不要帮忙。没事，你进去吧。陆夫人欣慰地说。陆迟霄也远远地说，你带孩子进去吧，这儿有我们呢。徐随珠听他们都这么说，便不再坚持。林玉娟看到白白嫩嫩的胖小子，又克制不住体内的洪荒之力了。本来应该离情敌远点的，可一看到小包子，就情不自禁的想缴械投降，心痒痒的伸手摸摸小包子藕结似的小胳膊。你好呀，兜兜。小包子冲他咧嘴笑。哎呀，忍不住了，我来抱他吧。行。徐随珠笑着把兜兜给他，小家伙20来斤了，沉得很，抱不动了就放推车。柳絮絮羡慕嫉妒的看着这一幕，双手渐渐攥成拳。孩子是他这辈子最渴望却也是最求而不得的事。罗家人动辄骂他是只不会生蛋的母鸡，为此他不惜跑遍京都各所有名望的医院，光是一副腹中药就吃得嘴巴苦成黄连。还不说初一、15潜心的求菩萨拜庙宇，可有什么用呢？这么多年，老天爷还是不肯赐给他一个孩子。罗成俊之所以外头有女人，不也是嫌他没用吗？当听说外头的女人怀上了罗成俊的种，第一反应不是愤怒，而是解脱。他要离婚，离了回到陆迟岭身边。陆家以前待他那么好，如今他回心转意，一定会原谅他的。尤其是陆迟岭坐了轮椅，除了他，还有哪个女人甘心嫁个瘸子？至于怀不上孩子，听说多抱抱别人家的大胖小子，能给自己招来福运。给我抱抱！仿佛打通了任督二脉。这一刻的柳絮絮眼神迸出无限的希望，突然朝逗着小包子咿咿呀呀说话的林玉娟冲去。你干什么？陆夫人反应过来，又气又急，边追边喊，不许碰我孙子！陆迟霄的反应够快了，无奈离得远，而且前一刻正推着兄长下台阶，这一耽搁可不就迟了一步。徐随珠匆忙间把推车横到中间，对林玉娟说，别慌，你带兜兜进去，我拦着他。林玉娟点点头，一言抱着兜兜往喜宴厅跑。刚才他回头看了一眼，妈呀，柳絮絮那眼神跟疯子似的，真吓人，这人该不会疯了吧？第206章大佬，你脸皮掉了，求月票。在场其他女眷谁也没料到柳絮絮会突然发疯，冲向陆家大孙子，慢一拍的反应过来后，都跟着陆夫人追上去。孩子！柳絮絮绕开推车，继续往前冲，给我抱抱孩子。徐随珠一把拽住他，可人疯起来，力气大的惊人，一下把徐随珠甩开了，眼见着就要扑到林玉娟身上，大家急得不得了。陆迟霄更是爆发出了短跑冲刺的速度。这时发疯进行时的柳絮絮忽然不动了，下一秒歪歪扭扭的软倒在地上。徐随珠暗暗松了口气，前脚刚收回带有迷醉水潭手表的手，陆大佬后脚赶到，寻思他不知看清没有，不过就算看到他也不后悔。小包子的安危比任何都重要，有没有事？陆迟霄一脚踹开挡道的柳絮絮，喘着气扶起孩子妈，看到他手肘上青青红红的擦伤，眼神更加凛冽。你去厅里休息，这里交给我。好好的日子被个疯女人搞成这样，陆家人能舒坦？当即派人喊来罗成俊，把突然间陷入昏睡状态的柳絮絮扔还给他。怎么嫌我哥不要的旧鞋穿着不得劲，把人整出精神病来了，以至于发疯发到我家来，自己的媳妇没管好，还有空勾搭别人的媳妇。罗成俊，
你的脸皮是城墙专注的吗？毒舌陆二少很久没出江湖，今天一出，吃瓜群众无不感慨，看来没变。陆二还是那个陆二，不能因为他有了老婆孩子就以为收山了。罗成俊被奚落的一张长脸青了红，红了青，半晌咬牙切齿挤出一句：陆二，你别欺人太甚，他跑来闹是他的事，别扯上我家。他不是想离婚吗？成，我准了。陆志林，你拿回去吧。昏睡了7年，醒了也是坐轮椅的废物，正好配他这只不会下蛋的母鸡，成全你们啊！陆二，你个混蛋，你敢打我？打的就是你！陆迟霄疾风似的上前揪住罗成俊的衣领，抡起拳头：你媳妇欺负我老婆孩子，你欺负我哥，特么当老子死了？揍你还是轻的。罗成俊被陆迟霄揍了一顿，偏偏表面看不出什么伤来，然后连同柳絮絮一起被扔回了罗家。罗老爷子看到最疼爱的长孙被人揍得瘫在地上，气得差点心肌梗发作。可有什么办法？柳絮絮的事，无论找谁理论，都是自家理亏。孙子被打倒是可以运作一下，找上头那位告告状。可大孙子说浑身痛，结果送去医院验伤，竟然查不出什么来，也是奇了。找见证人吧，能在宴席散场后还留在陆家的，不是亲眷就是亲信，肯站出来帮罗家作证。没开玩笑吧？爹，那这事难道就这么算了？陈连凤看着大儿子哎呀呀的喊疼，又是心疼又是恨，恨不得冲去陆家挠花陆夫人的脸。不然你说有什么法子？罗老爷子捂着胸口喘闷气，说来说去，成俊媳妇惹事在先，她不是我媳妇了。趴在沙发上嗷嗷喊痛的罗成俊听到老爷子的话，恨恨地说：我要休了他，一双被陆迟岭穿过的破鞋而已，凭什么管自己有没有女人？还想拿离婚做要挟？成啊，离就离。你真是，你媳妇再不好，他爹他爷爷在世时毕竟也是有头有脸的人物，如今的柳家虽然落魄了，但瘦死的骆驼比马大。你外头那些不三不四的女人算什么东西，也配进我们家？罗老爷子愤愤抄起手杖，做事要打孙子，被陈连凤拦了下来。爸，成俊这不是在气头上吗？而且不是我说，成俊媳妇在别人家疯疯癫癫做出这种事，传开了对我们家也不好听啊。依我说，既然疯了就送疯人院，病了就送医院，总不能还像以前那样，我看了都怕。陈连凤本来就对这个儿媳妇没好感，这回出了这样的事，便想抓住机会彻底解决了她。于是没等徐随珠一家准备启程回鱼浦，罗家大儿媳柳絮絮患上精神病，被送去精神病院长治的消息传遍了圈子。说是那天回去后不到半夜人是醒了，可言行举止疯疯癫癫的，第二天一早送去精神病院做了检查，确定患了精神病。陆夫人出去一圈回来说道，听那些流言好像都在说我们家逼疯他的。陆夫人气愤不已，没看到整件事就空口白牙瞎乱猜。罗家在煽风点火，陆战锋一语道破。柳家怎么说？老爷子问。柳家可现实了。陆夫人说着听来的小道消息，收了罗家一笔钱，还没发生就自动消音了。想想替他们骚得慌，以罗老头那阴险性子，指不定会拿这事办我们。陆夫人提议，爸，不如你们早点出发得了，省得突然又冒出什么事走不了。这2天京里乱糟糟的，好心情都被搅和没了，倒不如早点去海边散散心。这边的事有阿萧爸呢。是这个理。老爷子沉吟着点头，他倒不是怕，而是这把年纪了，不想再掺和圈里的事。加上柳絮絮曾经是大孙子的媳妇，待在这里，耳畔尽是这类话题，大孙子的身体能好起来才怪。那就明天一早走，横竖都收拾好了，早一天晚一天没差。怎么会没差呢？累成狗的陆大佬当晚回到家，得知孩子妈一家明天就要回鱼浦，顿时懵了。不是说好后天中午走的吗？我还请了2小时假送你们，临时便挂了，怎么也不通知我。徐随珠无辜的瞅瞅他，不过相差1天，有区别吗？何止1天，快1天半了。陆大佬没好气的揉乱他的丸子头。徐老师身为老师，难道不知道1日不见如隔3秋？撩人的水平大有见长吗？不禁好笑道，反正你这段时间这么忙，我们走了，你多点时间休息不好吗？不好。那你说怎么办？亲我一下。他下巴一努，指指自己的脸颊。兄弟，你脸皮掉了。第207章配合大佬撒狗粮。最后还是拗不过他，轻啄了一下。这是2人第一次亲密接触。哦，那次不算。徐随珠嘴唇一碰到他的脸，就立马缩了回来。陆大佬暗戳戳的想，早知他真的亲上来，应该躺平任调戏的。再不济趁着这机会把他压在墙上，狠狠亲香上一番也好啊。实在是嘴皮子碰脸皮，速度又来得个快，
太不过瘾了。可好不容易讨了个亲亲，要是过火了，难保他逃回去之后再不搭理自己。子曰：小不忍则乱大谋。为了将来更多的幸福，这一刻还是忍忍吧。这么想着，陆迟霄垂眸看了孩子妈一眼，颊生桃花，眼波似水，怎么这么好看？继续看下去怕走火，忙握住他手腕，检查那天被疯女人推倒擦破的皮外伤。擦伤都好了，结痂了，没事，保护好自己，知道吗？他顺了顺他那柔顺的秀发，顿了顿，缓缓说道：我知道你有自保的能力，别慌。你不想说我就不问，但以后谨慎点，别被人发现了。这下徐随珠100%肯定，他看到他使用迷醉水潭手表了。那个，他犹豫着，不知该不该坦白。只要你确定这玩意儿是安全的，就继续用着。不想告诉我就不说。有点晚了，明天还要早起出门，早点睡。他主动替他搭台阶，不过走之前进去看了眼小包子，见小家伙呼呼睡得正香，轻身亲了亲他的额头。孩子妈身上有秘密，他早就察觉了，只不过如他说的，他不想说，他就不问。但涉及安全，还是忍不住提醒了一句，只希望将来有一天，他会愿意向他敞开心扉，如他一样，在他面前卸下心防，摘掉面具。陆迟霄走后，徐随珠关了灯，躺上床，洁白的月光洒入室内。凑着月光，他摩挲着腕上的迷醉水弹手表，心想他大概也是憋不住了吧。那天他就怀疑他应该是看到了，结果直到今天才说破，也是难为他了。想到他主动给他台阶下，徐随珠手心贴上胸口，听着胸腔里砰砰的心跳声，缓缓绽开笑颜，而后侧身亲了儿子一口，轻手轻脚的给他小肚子盖上毛巾毯，带着笑意闭眼进入了梦乡。第二天早上，徐随珠醒来，正登录系统签到领积分，就听到房门被轻轻叩响，来不及换衣服，随便扯了一件披在身上，走过去开了门，就知道是他。这么早？我得走了，这是给小家伙的。说着，他递过来一把磨得很光滑的小弹弓，其他的礼物都打包好了，这个别忘记。徐随珠看他头发凌乱沾着水汽，心知必定是晨练回来刚冲了澡，忍不住提醒，大早上的湿着头发不好，那你帮我擦。陆大佬笑睨着他，你不是赶时间？徐随珠秀眉挑了挑，又想聊他呢。陆大佬厚着脸皮说，不赶这1-2分钟的时间。话都说到这份上了，能怎么办？他认命的找来一条干毛巾，让他坐下来。太高了，我够不着。陆大佬立马跟个大狗似的，乖乖搬了条凳子过来，在窗前坐下。我让阿阳给你们那村庄部电话。他闭上眼，随便孩子妈在他头上作威作福。徐随珠拿着毛巾的手抖了抖，装电话。这才90年，装部座机可不便宜。再说申报程序也很复杂，除了公家单位，镇上还没听说哪户人家安电话的。不用了吧，有事我去邮局打就好了。不单是你们村要装，等阿阳那个楼盘开出来，会有不少人家装的，线已经在拉了。徐随珠一想，也对，等白金海岸这个大型楼盘开售了，峡湾渔村就不再是普通的小渔村了。那行，我会留意的。头发干得差不多了，陆迟霄赶着去单位，便没再逗留。走之前又看了一眼小包子，等周岁的照片洗出来，我给你寄去。好，全家福记得拿相框裱起来，让小家伙多看看，免得一段时间不见忘了他这个爹。知道了。眼瞅着他已迈出门槛，忽又折了回来。徐老师，他眼神迷离，刚想问还漏了什么事。走了，孩子妈。得逞后的陆大佬心情大好，抬手挥挥，大步流星的离去。这家伙，他双手捂住微红的两颊，眼底却满是笑意。吃过早饭，出发去直升机停靠点。陆占峰、陆夫人一直送他们到直升机附近，依依不舍地抱了抱小家伙，宝贝乖乖的，奶奶有时间就去看你，你要乖乖听妈妈的话。小包子许是感受到了分别的氛围，小嘴巴一瘪一瘪的，眼里含着2泡泪，大有一副随时能好起来的架势。陆占峰心疼孙子，忙把媳妇拉开，婚礼还要来京都办的，说这些干什么？也对。陆夫人擦擦眼角，笑着亲亲大胖孙子，又对徐随珠说，随随，我们家对你和孩子有亏欠，幸得你不计较，从今往后啊，我们就是一家人了。老二出任务经常联系不上，你有事没事都可以给我或老头子打电话。家里和单位的号码都记下了吗？徐随珠点点头，记下就好，有什么事或想法随时找我们说，我们高兴都来不及。好了，以后有的是机会喽，你们俩口子回去吧，我们该启程了。老爷子吩咐手下把大孙子安顿好，回头看娘们几个还在婆婆妈妈，忍不住催道。这话要是从陆占峰口里出来，陆夫人一准呛声，无奈是老爷子发话，只得巴巴看着没抱够的大孙子上了直升机。看着直升机隆隆的飞走，
陆夫人依依不舍地跟着丈夫回去，路上再一次提议：“你真不考虑提前退下来？”陆战锋第208章回家了，求订阅。求生欲告诉他，这时候最好不要硬碰硬，转移话题是最好的方式。陆战锋想了想，就说了：“昨天老林跟我说，他闺女突然跑去当老师了，还是个南方的穷旮旯，你猜是哪里？南方的城市？难道是运城？还是南城？”陆夫人猜道：“都不是。”陆战锋扯扯嘴角，是儿媳妇任教的那所中学。说实话，连他都想不通，林丫头怎么一声不吭跑那旮旯角去了？啥？陆夫人以为自己听错了，抠抠耳朵，惊讶地问：“你说她去了哪里？”榆浦县的峡湾镇中。陆夫人瞠目结舌，半晌不甚肯定的猜测：“难道是觉得随随上课有几把刷子，想跟去学几招？兴许吧，反正老林一个头两个大，插手干预吧，怕他闺女哭。不过他闺女确实挺能哭的，动不动眼泪汪汪，当初应该取名林黛玉的嘛。这时候还打趣人家小姑娘的名字，也是够够的了。”陆夫人没脸看他，问：“那后来呢？去成了吗？”“去了啊，所以老林才来问我这是该不该插手管。”“那你怎么支招的？”“我就说让他去呗，吃不了苦就跑回来了。”“你傻呀！”陆夫人真想戳他脑门，支的什么馊主意？看他在开车的份上，饶过他了。随随家就在那边，有他的照顾，小俊能吃什么苦？没准过得乐不思蜀。一直不回来，我看你这个支招人，回头怎么跟林家解释？”“不会吧？”陆战锋噎了噎，压根不信旮旯角的小渔村能让个娇滴滴的千金小姐过得乐不思蜀。不信你等着看吧。陆夫人摇摇头。直升机抵达峡湾镇时，正好是傍晚，太阳即将落山，海风习习，一天的暑气散了不少。直升机在白金海岸尚未开建的2期空翻地上降落，镇上居民都跑出来看稀奇。真的是直升机？咱们这怎么会来直升机？有人认出了林国栋俩口子。哎，这不是林家渔场的老板吗？谁？哦，是建兵爹啊。建兵娘也在吗？他们从哪里来啊？走，过去问问。这时收到消息的傅正阳赶来了，看到陆老爷子，赶紧上前作揖：“陆爷爷。”“哟，阿阳来了，正好，坐了大半天，老胳膊老腿有点酸，找个地儿先歇歇吧。”“早就准备好了。”傅正阳接到他家老爷子的电话，就乖乖布置起了陆老小住的居所。镇上和立山村各租了一座大院落。傅大少出手阔绰，想租神妖院子没有啊？嫌房子破？没事，这不有现成的施工队吗？没几天就捯饬结实，粉刷一新了。走，先到镇上歇歇脚，吃过晚饭，我再送你们去立山村。陆老爷子摆摆手，不去立山村。大热天的，泡什么温泉？在这先缓2天，然后去随家的岛上住一阵子。老爷子，您要去福居岛啊？那也不错。傅大少顺嘴就是一通夸。就是吧，他对那金沙还有点阴影，提起来字字都是血泪。陆老爷子听他一通抱怨，不厚道的哈哈笑，食指点点他，也不知道你像谁。你家几个老爷们，哪个不是硬汉子？怎么到你这儿就溜坡了呢？难道忘记把那点硬气遗传给你了？扎心了老陆。傅大少苦哈哈的自嘲，估计我是最小的，硬气被前头几个兄弟抢光了，差的却留给了我。哈哈哈！那厢镇上居民逮着徐秀院俩口子问：“建兵娘，你们去哪儿了呀？怎么乘直升机回来？那位老人是谁啊？跟了那么多保镖，是哪个大人物吗？”“我们呀，去了趟随她婆家，正好赶上兜兜周岁，顺便在那儿办了酒。不过回头红鸡蛋我还是要分的，这2天你们家里都有人的吧？”徐秀院早就想给侄女正身份了，免得总有一些拎不清的长舌妇到处嚼舌根。不过关于陆老爷子的身份，他缄口不提。尽管是农村妇女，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徐秀院还是很拎得清的。一听有红鸡蛋吃，居民们都很开心，纷纷斗起直升机上睡了半天，这会儿却是精神奕奕的小包子，小家伙周岁了呀，真快。会走了吗？徐秀院骄傲地挺了挺胸脯，会走一点了。能干的能干的。个别学生家长则围着徐随珠：“徐老师，我们家小子收到通知书了，过几天家里准备请2桌高兴高兴，你一定要来啊。”“徐老师，暑假里真不打算补课了啊？”“徐老师。”被遗忘的陆大少，他是谁？他在哪儿？昏迷7年醒过来，莫不是换了个世界？陆爷爷。这时手里大包小包的林玉娟总算摸到了峡湾镇，看到陆老爷子一行人，惊喜地冲了过来。“陆爷爷，你们也是今天到啊？”他听镇上居民在聊什么直升机，出于好奇过来瞅了一眼，不想好运的找到了亲人。人生地不熟的境地，遇到个看着他长大的长辈，可不就是亲人？顿时眼泪汪汪。
想他容易吗？一路从京都坐火车到省城，发现榆浦县离省城远着呢，只得再买一张短程的火车票。到了榆浦，以为总该可以歇歇了吧，结果发现到峡湾镇还得换车，倒了2趟才到，折腾死他了。低头闻闻自个的袖子，艾玛啊，汗臭味熏得他自己都快吐了。林家丫头，你怎么也在这儿？嘿嘿嘿，林玉娟偷眼瞄瞄徐随珠，打死都不敢承认是来找情敌茬的。囫囵说：“我毕业了吗？分配到这里当老师，是吗？哪个学校啊？就峡湾中学。”哟，傅大少跳出来：“林妹妹，原来要来镇中教书的是你啊！”他昨天约池校长一起在大排档喝酒吃海鲜，听池校长提了一嘴，说肯定是徐老师去京都进修给镇中打广告了，要不怎么会连京都外大这么好学校的应届毕业生都愿意来这里教书？感情是熟人啊！啧，这世界可真小啊！第209章甩开膀子做大餐，求订阅，不许叫我林妹妹。林玉娟看到她就没好气，从小到大不是喊她爱哭鬼，就是林妹妹。不知情的以为是在夸她貌比林黛玉，其实她丫的根本是嫌她眼泪多爱哭。好了，阿阳你帮这丫头拎行李，然后问问阿岭晚上想吃什么。这个点肚子肯定饿了，中午也没怎么吃。丫头你也一起来。被遗忘的陆大少掬了一把辛酸泪，可算是注意到她的存在了，真是不容易啊。林玉娟忙说好，她本来还在担心晚上去哪儿落脚好，虽说档案已经调过来了，可毕竟没到开学时间，万一镇中老师还没来得及给她安排宿舍，可咋整呀？眼下放心了，跟着陆老爷子不仅有饭吃，还有地方住。至于情敌，他悄摸摸地去了一眼徐随珠，见他正推着大胖小子温柔地说着什么，看到小包子，林玉娟的眼睛豁地亮了，犹豫半晌还是没能控制住寂寂，巴巴地跑上前，兜，还认得一步。咦？小包子眨了眨萌萌的大眼睛，冲他一笑。林玉娟瞬间化身小包子的脑残粉。对了，等等啊，我这有好吃的。他从包包里拿出一根葡萄味的棒棒糖，这还是在京都百货商店买的。只是，呀，怎么化了？傅大少耸肩闷笑：“林妹妹，这大热天的，你揣块糖在包里，没把你包粘住就不错了，还想吃啊？”啧，你走开，我不想理你，我也不想理你，我是担心小家伙吃糖烂牙齿，这么漂亮的乳牙烂掉了多可惜啊！哼！徐随珠等人看看傅大少，又看看林小妹，半晌会心一笑，感情是对欢喜冤家。一行人浩浩荡荡的去了镇上，一群看热闹的见主角走了，直升机加满油也起飞返航，还留下干嘛？喂蚊子吗？于是也都三三两两的回去了。炊烟袅袅，正是家家户户做晚饭的时间。徐秀燕俩口子担心家里，帮忙把行李提到老爷子临时的落脚地后，就回了渔村。到渔场后，浅儿子骑着脚踏车给他们送来一筐新鲜的海货和一篮鸭蛋。蔬菜的话，徐随珠的小院里有的是，出去这么多天，扁豆爬满了藤，茄子缀满枝，丝瓜黄瓜快有棒槌大了，想吃什么现摘就是了。看到半个月不见，竟然黑成炭块似的林建斌，徐随珠实在憋不住想笑：“哥，你怎么晒这么黑啊？跟个非洲黑人似的。”想他考驾照那会儿，风里来雨里去地，天天骑自行车往返县城嘛，也没晒成这样。嘿嘿嘿，林建斌憨笑着摸摸刺手的小平头，解释道：“这不是头太晒吗？我又担心渔场，爹妈把他交给了我，要是又来个李金浑水摸鱼，岂不成我的罪过了？我就干脆守在围栏边，要是去友谊饭店送货，就托隔壁渔场的老叔看着点，是不是晒太黑了？好多人都说差点认不出我。”林建斌转而问扶着椅子稳稳站着的小包子：“兜，还认得大舅不？”小包子愣愣地看了他一会儿，然后忽然松开椅子，哒哒哒冲到对面的推车，躲到了推车背后。过了一会儿，又悄悄探出小脑袋，看一眼林建斌，又缩了回去。林建斌看明白小家伙的举动，郁闷了，看来真的晒太黑了，连兜都不认识我了。徐随珠忍着笑安慰他，乍一看是有些陌生，不过熟悉就好了。傅正阳安顿好陆大少，走过来接了话茬：“兄弟，上次答应给我弄点兰花蟹的，后来没再网到了吗？”有。林建斌举高手里的篓子：“我爹回去在附近撒了一网，正好逮到几只蓝蟹，都给你们拿来了。其他几样也最好今天吃，这么热的天又没冰块，放到明天怕不新鲜。”成，交给我吧。哥，你要回家看看吗？待会儿过来吃饭就行。徐随珠接过篓子，对林建斌说。林建斌点点头，很久没回镇上的家了，正有此意。他走后，徐随珠劳烦傅正阳和林玉娟帮忙照看小包子，他钻进厨房料理晚饭。推说油烟大，插上了厨房门栓，然后放出烹饪宝，甩开膀子做起美味的海鲜大餐。
半个月没吃到这么新鲜的海味了，看着就馋。被委以重任的俩欢喜冤家，跟个蜡烛似的处在堂屋，你瞪着我，我瞪着你，最后各自哼了一声，扭过头去。咯！小包子以为他们是在逗他玩，开心的笑起来，完了举着手里的小弹弓，冲傅正阳喊 feel。有了这把包子爹送的小弹弓，之前最喜欢的小船模型都被他丢到了玩具箱的角落。教叔，傅正阳没好气的纠正，教父就对了。林玉娟白了他一眼，教小包子别叫他叔，幼稚鬼一个，还想当叔，像吗？嘿呀，林妹妹看来对我意见很大，居然这样教孩子，不怕把他教坏了？我萧哥回头找你算账。哼，咯！小包子笑得更欢了。陆老爷子在房里歇了一会儿，缓过劲了，拄着手杖踱到院子里，抬头看看黄昏的天空。你觉得这里怎么样？他问躺椅上的大孙子。挺好的。陆迟岭闭着眼，闻着晚风送来的海腥味，嘴角勾起一抹笑。阿萧的运气不错，既是运气，也是命定。陆老爷子走过来，在他旁边的藤椅坐下，宽慰道：阿岭啊，别因为一次两次失望，就对这个世界失去了信心。没准你的命定中人还没遇到，等哪天遇到了，你会和阿萧一样幸福的。也许吧。爷孙俩静静地感受着海边小镇的安静和祥和，直至徐随珠清亮的嗓音响起：开饭了，走，吃饭去。听说今晚都是现捞上来的海鲜，就着海鲜喝酒最痛快了，咱爷俩喝一盅怎么样？天高皇帝远，儿媳妇管不到，老爷子的酒瘾复发了。爷爷想喝，孙子自当陪同。哈哈，好，感觉身体已掏空哦。大家晚安。第210章小包子邀客，3更求订阅。徐随珠哪里敢真的让他们喝过瘾？未来婆婆叮嘱过她，千万别放任老爷子喝酒，三高不说，肝也不是很好。于是用基础保健液兑了1斤过年时隔壁村的村民自己酿的高粱酒，给在座几位男士各倒了1小酒盅，余下的又收了起来。老爷子看着他的举动直叹气，以为阿萧他妈不在，老头子我总算能痛快喝一场了，搞半天忘了阿萧他媳妇在这盯着呢。徐随珠囧。陆迟林吻了一口养生酒，淡淡的笑道：这大概就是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柳絮絮选择离开陆家，不也说明了他不是陆家人？网上来不超过2-3钟头的海鲜，吃着就是鲜，不仅新鲜，烹饪的味道也好。老爷子吃的停不下来，当即表示今天晚了就在这休整，明天咱就出发去福聚岛。随你看方便吗？可以的。徐随珠说，就是得委屈爷爷住工人房，岛上房子简陋，但房间都是新的，盖好以后没人住过，一共还剩4间，您看怎么安排妥当？有房间就行了，我年轻的时候什么样的环境没待过。老爷子摆摆手，要实在住不下，不还带了几顶帐篷吗？天热，海边搭个帐篷一样能睡，还凉快些呢。徐随珠闻言笑笑，不禁想起陆大佬当初非要跟着上岛也是这么说的，不禁感慨不愧是爷孙。林玉娟听他们聊了半天的岛屿，忍不住问陆爷爷，你们要去哪个岛啊？哦，你还不知道吧？随承包了个荒岛，听阿小说小范围已经开发出来了，这不想上去看看？你要感兴趣，明个跟着我们一起去。林玉娟，情敌的岛屿？才不要去！咿呀，龟龟，呱呱，吃。小包子挥着软饼小勺子，伊里乌噜不知在表达什么。小家伙在说什么？傅大少从满盘的蟹壳里抬起头，不解地问。徐随珠也是靠猜的，大概是邀你们一起去岛上玩吧，那里有他的海龟朋友，有沙地西瓜，大家都去尝尝。是吗儿子啊？小包子哥哥笑着拍小手，显然猜对了。林玉娟一颗心像冰淇淋放太阳底下晒，瞬间化得一塌糊涂。去，他要去，来这里的目的不就是盯着情敌吗？看他到底优秀在哪里，那当然是要紧紧跟着了。陆爷爷，那我就厚着脸皮跟你们一块儿去了。老爷子乐呵呵的答：成。开学还早，你就跟着我们去放松几天吧。小傅，回头往你林爷爷家打个电话，让他们不用担心，我会自己打。林玉娟忙说，他才不要讨厌鬼帮忙呢，免得日后被他拿来当谈资。给。傅正阳掏出大哥大递了过去，自己打。林玉娟。林家接到电话，一番鸡飞狗跳不用说了，但林玉娟态度坚决，无论他爹妈怎么劝，就是不肯回去。林父头疼不已，以前怎么没看出来这闺女这么倔呢？偏偏他老头子还在旁边不遗余力的扯后腿。小娟想在那里教书，就让她试试嘛，别老瞧不起穷旮旯。穷旮旯怎么了？孕育出来的文人才子难道少吗？老陆他孙媳妇不就是那边人？外大那帮凭素眼高于顶的老教授怎么夸的？且老陆就在那里，你还在担心什么？一个大老爷们
这么婆婆妈妈，等我腿脚好利索了，我也过去。林父委屈的扭头拉帮手，媳妇，你来说几句，同不同意闺女待在那儿？林夫人微笑以对，我觉得爹说的挺对。孤立无援的林父还能怎么办？就这样，2票对1票，林玉娟争取到了家人绝大多数票的支持，总算能光明正大的留在峡湾镇中盯梢情敌，不是任教了。今天大家都累了，吃过晚饭，徐随珠和他们约好了明天出发去渔村的时间，就推着小包子回了自个家。傅正阳正好要回住处，陪他走了一段。嫂子，兜兜的周岁宴我没能赶回去，这是我做叔叔的一点心意。说着，他拿出一只赤金打造的长命富贵平安锁。别看他平时嘻嘻哈哈，挺不正经，但论起人情世故，他比大多数2代、3代们都靠谱。嫂子，你别客气，下回等我结婚生娃，你们肯定也会送的嘛。我这叫提前投资，哈哈哈。也是啊，看陆傅2家的交情就知道了，无论是老一辈还是小一辈，都有来往，交情好的跟一家人似的。徐随珠道了谢，替小包子收下了。电话的事还得再等几天。我打听了一下，你们那边由于比较偏，没一个村子拉线的。这次我的楼盘开起来，电话线肯定要全面覆盖，这笔钱我来出，等县里派工程队把电话线架好了，你想装哪儿都行。那多谢傅少了。徐随珠笑着道，托您的福，电视电话楼上楼下，新时代的生活心愿，今年瞧着能实现1半了。好说好说。傅正阳爽朗的笑着拱拱手。当晚，徐随珠等小包子睡熟后，拿出账本盘算起自己的小金库。电话的安装有傅正阳的帮忙，省了一笔不小的开支。风力发电机，未来婆婆执意要赠送，1分钱没出。他在人情账一栏上郑重的添上了这2笔。琢磨着傅大少喜欢海鲜，回头钓到稀罕的渔获了，记得给他送点。陆夫人那边似乎很中意他送的面膜和精油，正好这个季节葡萄成熟了，回去多榨点葡萄籽精油给他寄些去。金镶玉珍珠吊坠的话，有机会去省城了找那边的金店定做吧。合上账本，登录了抽奖系统。去京都这段时间，基本就早上领个签到积分，没花心思在这上头。有时候连总积分多少了也没仔细看。这次一登录，嘿呦不错，已经150分了。奶果树苗既然打算来年开春再种，这回就不急着抽了。倒是自从尝到自定义抽奖的甜头后，再没随机抽过奖。今天突然很想试试手气。其实3更在我自己看来已经是加更了。杜杜，以前追我旧闻的书友应该知道我手速有多渣，这张就当是求月票的加更。井号7点有奖书评活动，井号答应你们的加更晚点奉上，我是徐老师真传弟子，自己挖坑往下跳哦。第211章徐败家随珠。于是徐小迷信，随珠虔诚的洗干净手，哈了口热气，搓搓掌心，花30积分在养包子副本抽了一次。叮！恭喜抽中星宇牌范香香专治儿童骨灰及厌食挑食症咀嚼片，已放包裹，请查收。徐随珠后悔的只想剁了自己的手。让你抽，让你抽，让你有点积分就乱败。结果好了吧，花30积分抽了个治疗厌食挑食的药片。小包子那胃口好的只会让人担心他吃多，哪里需要这个哦。可积分已经撒出去了，后悔也没用，只好收到包裹格，也不盼着下回用到。谁会希望自己孩子得厌食挑食症啊？一夜好眠。次日一早，徐随珠拿出烹饪宝，在自己家熬了一锅小米粥。昨晚吃的一桌菜，除了鸭蛋炒苦瓜和水蒸蛋，其他荤菜都是海鲜。早上吃碗小米粥养养胃，配菜有他姑腌的萝卜条和酱瓜。光吃小米粥不顶饿，想着北方人喜欢吃面食，就简单蒸了几个馒头，煮了一锅茶蛋。刚做好，小包子也醒了。宝贝儿，今天我们上岛去。徐随珠一边给他换衣服，一边说。小包子刚苏醒，还有些懵，听到岛字，立马想到小伙伴戏金龟。龟龟？对，去看龟龟。小包子立马笑了，搂着徐随珠亲昵猛蹭。徐随珠被亲得发痒，忍不住哈哈大笑。娘俩在床上斗闹了一通，起来洗漱完，带上早餐，推着推车去了老爷子那。哟，兜兜也起了，乖孩子起得真早。老爷子看到曾孙就眉开眼笑，随随你来的正好，我和阿里商量，这会儿天凉快，要不现在就出发。这是有多急啊？徐随珠无语，那也得吃了早饭再走啊，一顿不吃饿不了。不行，人是铁饭是钢，吃完再走，不差这点时间。那行吧。嘴上说不饿的老爷子，坐下吃了块开胃萝卜干，就停不下来了。一气喝了2碗小米粥，1个茶蛋，2个馒头。吃完打了个饱嗝，舒服的喟叹，好久没吃这么舒坦了。看来还是这里好啊。晚上安静，一觉睡到天亮，
胃口也好了很多。在家时一顿哪里吃得下这么多哦？提到睡眠，陆池岭也点头表示赞同。大家下意识的以为是昨天坐了大半天直升机累了，所以沾着枕头就入睡，且一夜无梦，早上起来神清气爽。唯有徐随珠心里清楚，这应该是养生酒的功劳。他姑姑、姑父第一次接触基础保健液，同样也是一觉好眠，第二天神清气爽，浑身有劲。人有劲了，胃口也随之开了，这都是相辅相成的。在场就林玉娟似乎胃口不怎么开，成了碗底一点点，又掰了小半个馒头，就说饱了。林丫头，你这胃口不行啊，难怪这么瘦，感情一顿只吃这么点。我怎么记得你小时候还挺能吃的？他呀，打着送行的名义，一大早前来蹭饭的傅大少边包着茶叶蛋边说，好像是高一时被同学取了个胖妞的绰号吧，那之后就突然瘦下来了。听林伯伯说在减肥，一顿只吃猫食那么点，看到喜欢的零嘴也不买，实在馋得慌就买来收藏。昨天的棒棒糖，林妹妹你自己说是不是嘴巴馋，买了藏包里的？就你知道的多。林玉娟恼羞成怒，顾不得淑女教养，抬脚踹他。徐随珠看着打闹的俩冤家，若有所思。进厨房给小包子蒸辅食奶蒸蛋的时候，刻意多蒸了一份，然后拿了片饭香咀嚼片出来，捏碎了拌在奶蒸蛋里。既然儿童有效，那么对大人多少也有点效果的吧。不一会儿，奶蒸蛋上桌。啊！小包子看到喜欢的食物，捏着勺子手舞足蹈。林玉娟则傻眼，我怎么也有啊？我已经饱了。尝尝。徐随珠笑着说，这是我独家秘方蒸的蛋哦。嫂子你偏心。傅大少故意起哄，随后扭头看向林玉娟面前的蒸蛋说，林妹妹你要不喜欢，放着我帮你吃啊。想得美。边去。林玉娟护崽子似的护住蛋羹，抬头见小包子着急的嗷嗷催徐随珠喂他，也下意识递下了勺子，挖起一勺吹了吹，送到嘴里。下一秒他惊喜的睁大眼，好好吃哦。怎么有这么好吃的蛋羹？淡淡的奶味取代了鸭蛋本来的腥，软滑又细嫩，太好吃了。而且仿佛有股魔力，诱得他想要一吃再吃，明明他刚才没什么胃口的。傅大少拖着腮帮子看他捧着碗，一口接一口吃得欢，咂舌道，嫂子，这蛋莫非是天鹅蛋？吃了能让女人变漂亮？徐随珠笑而不语。小包子看对面的林玉娟吃这么欢，嗷嗷催着要自己吃。宝贝，蛋还有点烫，自己吃不安全。小包子撅起小嘴，一哩呜噜的像是在抗议，看得大伙儿忍俊不禁。而一大一小专注的护着眼前的碗，像比赛似的，不出几分钟，先后干掉了这份奶蒸蛋。林玉娟吃完抹了一下嘴角，看到桌上的茶蛋，下意识的想去拿一个，被徐随珠拦住了。胃口刚开，不能吃太猛。林玉娟愣了一下，这才反应过来，刚才那份奶蒸蛋还是秦迪的手艺，怎么这么没出息呢？心里暗暗唾弃自己。转念一想，拿人手短，吃人嘴软，前面收了他的礼，这次又吃了他开的小灶，两样都占全了，干脆脸皮再厚点，去岛上住个10天半月，吃不穷他也要吃烦他。早饭过后，一行人前往渔村。傅正阳送他们到村口，就先回来了。今天测绘局的人要过来，他走不开。走之前，再三跟徐随珠说：“嫂子，钓到好东西，记得分享哦。”好。老爷子闻言好奇地问：“阿萧也说在岛上钓到过好东西，是有什么诀窍吗？”诀窍吗？自然是有的。一是鱼饵，二是鱼竿，三是金沙这个场外援助。但实话能说吗？徐随珠笑笑，大概是岛屿位置相对比较好，水质清澈，鱼儿喜欢在那一带生活，加上鱼饵考究，钓到大鱼的几率就大。成，那我们钓鱼去。景浩起点有奖书评，景浩答应你们的加更来了。下周要期末考，这个周末老师让他们好好复习，他来找我辅导，我敢更新吗？就推给了他爸，他爸没人可推，就说真正优秀的学生都自己复习。娃一脸懵逼。第212章一觉醒来全变了。到了渔村，徐秀月俩口子知道他们要来，一直在关注，时不时去路口转转。这不就碰上了。随随，你要不要回家看看啊？葡萄结了不少，都熟透了。我昨天去看的时候，顺便摘了几串，可摘下来不吃也容易坏。剩下的你看是摘下来呢，还是留在枝头？当然摘下来，吃不完可以制精油做面膜的吗？徐随珠让他姑带着兜兜，先陪老爷子他们去渔场，自己匆匆回了趟老屋。林玉娟张张嘴，下意识的想问要不要帮忙，可一想到这是情敌，又别扭的把话咽了回去。不过就算他真的提出要帮忙，徐随珠也会笑着婉拒的，未免葡萄放久了不新鲜，他这边摘好洗净，那边让星际牌多功能蔬果机工作，榨出来的葡萄汁装进保鲜盒，存入包裹格，随时给小包子添辅食，
残渣合成葡萄面膜、葡萄籽提炼精油，不出1个小时就把他估范畴的问题如数搞定了。被绿油油的肥叶子覆盖的葡萄架上，除了零星几串比较小的，其他都被摘了下来。新鲜葡萄当然也留了2篮。甘甜的井水清洗后，拎到渔场分给大伙吃。这个葡萄甜，看着青青的芽酸，入口这么甜。林玉娟看老爷子吃得这么欢，忍不住捻了1颗送到嘴里。她惊喜地睁大眼，好好吃哦，从来没吃过这么甜的葡萄，以前家里买的紫葡萄都没这么甜。随随，你这葡萄什么品种啊？老爷子问。徐随珠笑着答，是嫁接过的奶油葡萄，甜吧？甜，甜。老爷子竖起大拇指。林玉娟伸出去捻葡萄的手顿了顿，对哦，这是情敌家种的葡萄，怎么这么没出息呢？不就葡萄吗？又不是没吃过。好吧，确实没吃过这么甘甜的，换一个不就是甜了点的葡萄吗？甜食吃多了还怕胖呢。哼哼，小娟你吃呀。别客气。徐秀苑见林玉娟吃了1颗不吃了，热情的拿了1串递给她，除了随随院子里岛上也扦插了几株，吃完还有呢。别客气。林玉娟看着自己的手不受控制的接住了徐秀苑递来的葡萄，欲哭无泪。转念一想，对啊，不是说要吃穷情敌吗？那就从葡萄开始呗。这下不再纠结了，想吃就吃，反正他瘦，吃胖点家人还能高兴点。吃过葡萄，逛遍渔场，老爷子手一挥，走，上岛去。一行人上了渔船，兴奋地奔向福聚岛。吴美丽看到公婆表妹回来了，高兴地出来相迎。嫂子，这段时日辛苦你了，一家人这么见外干什么？再说了，你付我工资，我干活不是应该的吗？要是光拿钱不让我干事，我才要不高兴咧。吴美丽爽朗地说着，看到老爷子等人跟在表妹后头下了船，一问是亲家，连忙热情地上前打招呼，然后帮忙提着行李，领他们去工人房安置。西瓜收了好几茬，吃了一部分，还有很多堆在灶房角落，都是挑好的留着的，这回正好拿出来招待客人。甘甜沙瓤的西瓜再次吃得大家赞不绝口。老爷子边吃边跟大孙子感慨，阿岭，爷爷的决定英明吧？去什么疗养院啊？天热就来随随的岛上，天冷咱去泡温泉。疗养院冷冷清清的，哪有自家人的地盘舒坦？关键是吃不到这么多新鲜的吃食啊！舒服的喟叹一声，这才是像样的退休生活吗？和当下一比，疗养院的日子简直就是渣渣。前几年是脑袋被驴踢了才觉得那儿清静，都怪小孙子这么久才找到孙媳妇，一开始就在一起，他去年就能来这儿散心了。陆池林扯了一下嘴角，心说您老人家想怎么住都可以，可自己还没到退休年龄啊，伤好了要回工作岗位的。这一刻他竟然盼着身体慢点康复，好在这风景宜人的福聚岛多享受几天无人打搅的安逸日子。他怕是疯了，一觉醒来感觉全世界都变了，连他都变得不像曾经的自己。以前哪里会有这样的想法？肯定是以工作为重，哪像现在龟龟龟龟。小包子惦记小伙伴，西瓜没吃完就催着要去找细金龟。徐随珠对大伙说，你们慢慢吃，我带他去养殖场看看，最近都没看到小海龟。吴美丽说，以前每次下水都能看到它，点点倒是看到过几次，每次都是在我投放饵料的时候，掐得比收音机准点报时还要准。宝贝听到了吗？徐随珠耐心的哄儿子，龟龟可能回家去了，等他回来我们再和他一起玩好不好啊？小包子嘟嘟嘴，虽说不是很高兴，但倒也没继续吵着嚷着要去看海龟。这就好，要是吵着非要去就该头疼了。之后老爷子和陆池岭带着保镖四处溜达，徐随珠和吴美丽一起把几间闲置的工人房清理出来，徐秀苑则去灶房准备午饭。林玉娟见自己最闲，干脆充当了一把孩子王，带着仨孩子在背阴的沙滩上挖沙捡贝壳。徐随珠一边打扫房间，一边同他嫂子聊京都那几天的事，当然都是专挑好的说，倒霉事就不提了，报喜不报忧嘛。对了嫂子，过几天风力发电机就运到了，接下来最高兴的就属这件事了。真的啊？吴美丽也跟着高兴不已，一脸期待。那装好了就能通上电了？对。徐随珠看他嫂子这么高兴，笑弯了眉眼。通了电，很多事都能上手做了，各项基建，大湾口那边的度假村等，慢慢的造。等白金海岸开盘了，度假热吹上一波，福聚岛以全新的面貌亮相世人眼前，那么现在所做的一切工作将来都会是收益。得知这么个好消息，吴美丽干起活来更有劲了，清理干净房间就去修剪果木了，真是一刻都停不下来啊。徐随珠笑眉弯弯，一家人齐心协力奔小康，这感觉真好。第213章囧，
他又不是兽医。姑，我来帮忙。收拾好老爷子他们住的房间，徐随珠掸了掸衣服，洗了把脸，走到灶房。不用不用，他姑嫌里头闷，不让他进去。你很久没来，肯定惦记那些母辈，下去看看吧。几个孩子，我看小娟带着挺好的，我把豆角择了，也会过去看着的。那行。徐随珠见时间还早，先潜个水，再来帮他姑做午饭也不迟。于是回房换了潜水服，拿着头套找到玩得不亦乐乎的小包子。兜兜，妈妈下去潜会儿，看看咱家的母辈长得怎么样了。你在这儿跟姨姨和哥哥姐姐玩可以吗？妈。小包子看到他，踉踉跄跄的冲过来，没几步路却走得险象环生。好在最终还是安全的扑进了徐随珠的怀抱。徐随珠一把接住他，吧唧亲一口，对，妈妈去潜水。龟龟，让妈妈找龟龟吗？好的，没问题。小包子满意了，也学他吧唧亲一口，转身又趴回沙滩和翠翠、壮壮玩起来。徐随珠走到林玉娟旁边，小娟，辛苦你看着他们了，我下去个几分钟就上来。我姑等下就过来，可了那边树下凉着茶水。林玉娟扭捏了一下，脸色依旧高冷，语气倒是软和不少。知道了，我会看好他们的。徐随珠见他视线时不时的瞄一眼自己身上的潜水服，心下了然，主动说：“你要是感兴趣，赶明我教你怎么潜水。”真的吗？林玉娟说完，后悔的想打自己嘴巴，立马高冷的别开脸。算了，我不感兴趣。徐随珠心里发笑，真是个别扭的姑娘。这个季节潜水是最痛快的。徐随珠做了热身，戴上头套就扎了下去。先去看了百来只珍珠母贝。之所以说百来只，那是因为除了系统出品的100个极品珠母贝，后期又冒出了几个本土贝，应该是细金龟从养殖网外扒拉进来的。除此之外，还多了几丛叶片摇曳的大海藻、大小不一的珊瑚礁，以及透过网洞钻进来的小鱼小虾，给珠母贝提供了更为舒适的育珠环境。徐随珠正挨个检查育珠母贝，忽然脚蹼被拽了一下，他低头一看，细金龟，可不就是吴美丽说的有一阵子没出现的小海龟，只是一向生龙活虎、细很多的小家伙，今天怎么蔫头耷脑的？瞧上去还有几分悲戚状。徐随珠调整了姿势，摸摸他的头，小家伙顺势在他掌心蹭了蹭，而后咬住他脚上穿着的脚蹼，一个劲的往养殖网东北方向拽。怎么了？这是？徐随珠纳闷不已，可看小家伙的神情，似乎发生了什么不好的事，犹豫了一下，到底还是依着他游了过去。和上次一样，他先扯开养殖网，然后拽他出去，再把养殖网塞好，麻利度丝毫不比人类差。徐随珠对他也是服气了，摇头失笑之外，还真拿他没办法。刚出养殖区，大家伙惊杀过来了。慢着！徐随珠打了个手势，未免像上回那样被这大个子甩上背，跌得他七晕八素。这回他选择自己来，主动游上惊杀的背，才刚趴稳，就见他一个身前，而后飞速前进。徐随珠以为会像上回那样走很远，没想到这次不到1分钟，大家伙就放缓了速度。细金龟从他背上下来后，吧嗒吧嗒划着水，示意徐随珠跟上。跟了一段路，面前出现了一丛隐隐发着光的大型海藻群。细金龟熟门熟路，撩开最边上的一丛海藻，从露出的空隙里钻了进去。徐随珠紧紧跟上，穿过了一段长长的由海藻叶子铺就的通道，越往前走，光线越亮，直至走出墨绿色的海藻通道，眼前豁然开朗。妈呀，这是夜明珠吧？映入他眼前的是一颗躺在大贝壳上熠熠闪光的大珠子，足有成人拳头那么大。难怪海藻群会发光，感情是这颗珠子的功劳。再看旁边，一张由玉化砗磲做的床，一组由5颜6色的珊瑚搭成的桌案，以及躺在砗磲上闭目养神的大海龟。就在徐随珠天马行空幻想着这里该不会就是海底龙宫之龟丞相的居所时，脚蹼又被扯了一下。细金龟一路拽着他来到砗磲前，祖祖！小家伙松开徐随珠，爬到砗磲上，抬起前爪抚抚大海龟的眼睛。大海龟有气无力地撑开了眼皮，看到徐随珠也不惊慌，不一会儿眼皮又耷拉下来。祖祖！小海龟急吼吼地游回徐随珠脚边，用力拽着让他靠近看看。祖祖到底得了什么病？为什么不吃不喝？徐随珠一头黑线，他又不是兽医，也不懂海洋生物病理学，找他来能干啥？小海龟急得直打转，不停地往他祖祖嘴边送鱼虾，可他祖祖嘴巴一直在动，但就是进不了食，连他平时最爱的鱿鱼都不爱吃了。呜呜！小海龟悲切低鸣，而后昂起头，巴巴瞅着徐随珠。人类一定有办法的。徐随珠被他悲戚而又渴望的眼神看得心头触动，心想要不用饭香香。看大海龟的样子，似乎是对食物提不起兴致。
不由寻思能治儿童骨灰及厌食、挑食症的星际药品，不知对他有效果没？想着今早林玉娟只服了一片掰碎的饭香香，就立马开了胃。徐随珠不再犹豫，当即从包裹格取出一片饭香香咀嚼片，捏碎喂到大海龟嘴里。只见他一开始还慢慢的蠕动着嘴，渐渐的嘴巴张合的速度快起来，最后耷拉着的眼皮睁开了。误吞鲨鱼卵造成的消化不良症状似乎没有了，于是昂起头，张开嘴。小海龟见状，喜滋滋的上前帮忙把四周的鱼虾撵过去，还被他逮到一只鱿鱼仔，送到他祖祖的嘴边。大海龟张嘴就把鱿鱼仔吞了，然后又吃了好几口小鱼小虾，直到满足的打了个饱嗝，才停下进食。扭过头，用他那双虽小却看过几度岁月变迁、沧海桑田的睿智眼睛，居高临下的打量着徐随珠，眼底渐渐浮现笑意。这个人类又救了他一命。第214章人不如龟。徐随珠见饭香对大海龟有效，心里也很高兴。没想到以为最鸡肋的奖品，1天之内解救了2个人。哦，不，其一是只大海龟。这么看来，30积分也没浪费。出来不少时间了，徐随珠赶着回去。大海龟记得徐随珠喜欢硬票货，于是嘱咐龟孙子去张罗了一些，驮去给徐随珠当谢礼。依旧是穿过厚重的海藻裙，出了海龟爷孙的窝。徐随珠回头看着上百平自由舒展、随波摇曳的海藻群，不禁想，海洋生物的智商也不低啊，知道找这么个安全庇护所，还用稀世罕见的夜明珠来照明，真是人不如龟。金沙不晓得是一直在这里等着，还是去觅过食了。总之，徐随珠出来的时候，他正懒洋洋地翻着白眼，看着很是无聊。看到徐随珠，小眼睛倏地亮了，咻地游过来，讨好的摆摆尾巴，就差没来个神龙摆尾。徐随珠友好地碰碰他。这时，细金龟扯着一坨乌漆墨黑的东西回来了，凑近了看，竟是一个由乱七八糟的海草绕成的网子，里头塞着好些个成人手掌大的鲍鱼和名副其实的扇贝，真当和扇子一样大，边角落还有几条梅花参缩着身体，一如一如的。细金龟把海草往徐随珠怀里一扔，就啪嗒啪嗒游向了金沙。徐随珠，这是送他的。于是换他拽着一坨乌漆墨黑的海草网，不知该哭还是该笑。幸亏是在海里，要是陆地上，这么个松松垮垮的破网子还不露底了。很快，一人一龟搭乘金沙这艘宽敞又平稳的顺风船，回到了养殖场。徐随珠担心海草网漏底，是拖着上岸的，然后转过身，分别给俩家伙一人抛了一颗饵料。本来还想送一颗给大海龟，可一想到是在海底，尽管有海藻群保护，但要是真的吸引来了凶猛的大鱼、海兽，海藻群在后时也挡不住啊。于是就没给。下回有机会，让你爷爷来我们养殖场玩，我再请他吃饵料。徐随珠摸摸细金龟的脑袋，后者也不知听没听懂，反正很高兴。龟龟，龟龟。小包子被徐秀燕抱着过来了，看到小伙伴挣扎着要下地，徐随珠干脆把海草网放进大水桶，然后一手提着桶，一手拖着细金龟，让2只小的去树荫底下去玩。这里太阳直晒，太热了。姑你怎么过来了？翠翠、壮壮呢？小娟看着呢。她说你跟他讲下去个几分钟就上来，结果这都快半小时了，还不见你上来，就过来看看。天热，我就多潜了一会儿。徐随珠囫囵道，让姑你担心了。我倒还好。徐秀燕笑道，以前你下去超过半个钟头的也不是没有，倒是小娟看时间超过10分钟了，瞧着比我还担心。徐随珠笑了起来，她心肠热着呢，看得出来是个外冷内热的好姑娘。到树荫下放下2只小的，徐随珠扯开海草网的口子，让他估看。徐秀燕低头一看，倒抽一口凉气，这么大的鲍鱼，你前去深海了？没，是小海龟找来的。怎么可能？他故意脸你当我3岁小孩哄了的表情，逗笑了徐随珠。是真的，不信你问他。徐随珠说着，蹲下身碰碰细金龟的龟背。哎，小细金，这些是不是你送我的？呼噜，细金龟爬过来，高兴地叫了一声。看，他说是的。徐随珠笑着对他姑说。徐秀燕哪里肯信，你就逗我吧，当我不知道。你肯定前去深海了，下回不许去了，这种值钱货可遇不可求，撒网捕到最好，捕不到也没啥，潜下去捡就太危险了。你以为别人没想过，还不是担心丧命？听到没有？下次不许去了，就差拎着他耳朵吼了。知道了姑。徐随珠心里叹气，说实话都没人信。眼瞅着他姑还要继续碎碎念，连忙说了句我去换衣服，这些放着待会我来处理后就麻溜的滚了。回房换下潜水服，到隔壁洗浴间冲了个澡。天热，地下水顺着皮管子流到工人房，就成温水了。夏天冲凉正好。洗好澡出来，迎面碰上牵着翠翠、壮壮回来的林玉娟。
小娟，我下到水里就忘了时间，让你担心了。切！林玉娟瞥了他一眼，又高冷的别过头。谁担心你了？我是见兜兜老师喊龟龟，才让婶子去瞅瞅的。哦。徐随珠笑眉弯了弯，然后他清楚地看到林妹妹的耳根脖子染上了绯色，心下暗笑，典型的口嫌体正直啊。擦干头发，顺手挽了个丸子头，来到灶房。他姑已经帮他把那桶好货提进来了，数了数，大鲍鱼有5个，扇贝6个，海参7条，凑了个5、6、7。小戏精，你真会数数。徐秀苑看他开始处理，走过来问：随随，这些你怎么打算？拿出去卖还是送人？不卖，留着自己吃。徐随珠果断地说。当然没忘记给傅正阳留了一份，让姑父回去的时候烧给他。剩下的还有这么多人一起分享呢，分到每人碗里，其实没几口。没想到剖的时候，从鲍鱼、扇贝里各挖出了几颗珍珠，成色不比上回那些差。徐随珠无风凌乱了，不由想起上次那个破渔网，忍不住猜，莫非那次也是小戏精送的？他记得在那之前的确钓到过一只小海龟，然后放生了，该不会是同一只吧？这么想着，他打量了一眼和小包子玩得正起劲的细金龟，还没得出结论，听到他姑的低呼：呀，这些里头也有珍珠。是呢，徐随珠压低声音说，看来这只小海龟还是个福气龟。你就造吧。徐秀苑笑骂道，还想蒙我呢？以为挖出了珍珠我就同意你生钱了？命重要还是钱重要？话是这么说，但看到剖出来的珍珠依然有些不淡定。赶紧的，收起来，你想被外人看到好吗？他姑还是不相信他说的话，难道从他撒谎说包子爹是渣男，结果不是，他姑就再也不信他了？硬。第215章被他带歪了。最后除了留给傅正阳的那一份养在沁凉的海水里没动，其他都剖了，挖干净珍珠后上锅烹饪。大鲍鱼肉老，干脆焖了坛简易版的佛跳墙。除了鲍鱼、海参、贝肉，还有他姑和嫂子早先晒着的墨鱼干、蛏子肉、瑶柱，以及岛上采了晒干的野生菌菇。正好有现成的鸡鸭、鸡脯、鸭脯、鸡爪、鸭爪，还有内脏也都弄了一些，焯水的焯水，泡发的泡发后装进空的老酒坛。尽管食材不如正宗的佛跳墙丰富，但无论是鲍鱼、贝肉还是海参，都是极品货，相信鲜美度绝不输于传统佛跳墙。老爷子一行人溜达回来，看到徐随珠蹲在竹园被封口气土灶，走过来问：随随，干嘛呢？爷爷，今个我给您尝一道特别的菜肴。徐随珠神秘一笑。老爷子饶富兴致的猜道：哦，难道是叫花鸡？又是泥啊，又是炭的，顺便叫手底下的人接手，这种粗活哪能让细皮嫩肉的女儿家干？不对。徐随珠乐得轻松，掸手站起来说：那难道是竹筒饭？这回换路池岭猜，看他选择在竹林里垒造生活，多半和竹子有关吧？还是不对。徐随珠摇头笑笑，继而说：这道菜挺费功夫的，您和大哥还是去屋里歇着，嫂子已经开好西瓜了。老爷子笑呵呵地说：成，那我们就坐等着吃了。背着手去屋里逗小包子了。徐随珠继续在这儿忙活，因为多了一道佛跳墙，中午饭往后延了1小时，不过大家也没饿着，西瓜、葡萄等瓜果，还有椒盐酥鱼、敲扁烤土豆、海狮花糖水、白斩鸡，跟个茶话会似的，边吃边聊，嘴巴没停过。等佛跳墙焖了2个小时起风，香味一下子散溢开来，屋子里的人个个嗅起鼻子，纷纷问：什么东西这么香？小包子有样学样，嗅嗅小鼻子，香香。徐随珠嘿嘿笑着宣布，今天的重头菜就是佛跳墙。噔噔噔噔，大家还没来得及说什么，但听老郑在外头喊：老林，老林！哎，林国栋赶紧出去，不一会儿进来说：随随，有艘大轮船靠拢来，说是来装发电机的。风力发电机到了，这帮人真能凑时间。老爷子吐槽了一句，想想不放心，背着手也跟了出去。一看老陆那臭脸，就知道一准又在编排我们了。苍劲有力的声音由远及近，老爷子循声看去，笑了：哟，你们怎么也来了？不是说要等天凉快些再做打算吗？来的人正是傅老和李老。你个老家伙，躲在岛上吹海风吃海鲜，这么好的事居然不叫我们。傅老笑着指指陆老爷子，又说：要不是阿萧说发电机直接海运，我还想不起跟船来呢。咦，这什么味儿？这么香？李老嗅嗅鼻子，一路闻着往灶房方向走去。陆老爷子指着他笑骂：老李你狗鼻子啊，这么远都能闻着味儿。今儿个算你们运气好，我孙媳妇炖了佛跳墙，刚开坛还没来得及动筷，你们就来了。
傅老和李老哈哈笑起来，异口同声说：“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啊！天津赶过来，紧赶慢赶也花了2、3天，吃的都是开船前的补给，一路没停航，哪有什么新鲜菜肴，嘴里早就淡出个鸟了。”一听有佛跳墙，2位上年纪的老人脚步迈开来，哪里像是需要煮手账的样子。徐秀苑见有客人来，立马系上围裙，麻利的添了几道菜。横竖菜地里蔬菜瓜果不缺，海鲜、鸡鸭也都是现成的。风力发电机是需要组装的，工程量不小，于是徐随珠招呼送货师傅以及安装工程师先吃饭，等日头不那么晒了再卸货。这么一来，原准备带老爷子钓钓鱼、教林玉娟潜水的休闲计划就打破了。没事，你忙你的，我把小赵他们借给你，有啥粗活就让他们干，你在一旁指挥就是了。钓鱼哪需要你陪啊？老夫、老李都是个中好手。老爷子说。林玉娟看了徐随珠一眼，转过头逗着小包子说：“我才不想学什么潜水，危险兮兮的，我还是陪豆豆玩好了。”行，那等发电机装好了再陪你们。徐随珠没客气，总归是发电机更要紧。于是下午过了3点，日头不再那么晒，他穿上防护辐条的长袖衣裤，戴上宽边大草帽，领着安装师傅们忙起来。既是借风力发电，选址很要紧。徐随珠一早寻摸了一处高地，就在岛中央的小山坡顶。说是坡顶，其实还算平坦，最主要的是位置高，没什么障碍物，且从这里往岛屿的4面8方通电缆，距离上都差不多。安装师傅上去瞧了之后，点头说可以，就开始从轮船上卸货。除了发电机的组装部件，还有起吊机等设备，宿夜的帐篷、生活的锅碗瓢盆等都需要人力卸货。林总总搬下来就花了不少功夫。另外，选定地址后，还需要造一座蓄电池安置室，这个任务就交给岛上的工人们了。工人房当初就是他们盖起来的，一间小小的储藏室，完全没压力。徐随珠看了一圈，发现真正开始安装就没他什么事了，于是去灶房抱了几个堆得沁凉的大西瓜，洗干净切了分给大家吃。小娟，孩子们睡着了，你不用那么近的守着，过来吃西瓜。徐随珠切了一盘送到房里，见林玉娟坐在床边打着蒲扇翻着书，轻声喊她出来吃西瓜。知道这姑娘别扭，徐随珠也不多说，问起老爷子几个去哪儿了。钓鱼去了。于是徐随珠抱了个大西瓜去了背阴处的礁石滩，当场切更新鲜。绕过大礁石，就看到3位老爷子头戴破草帽，人手一套劣质大领口汗衫配花裤衩的接地气装束，排排坐在石头上钓鱼。忍不住抽抽嘴角，不会被他带歪了吧？没错，印有椰子树、波浪海的花裤衩是他才不做的，原先是恶趣味，结果做出来以后都说好看，连老爷子都抢了几套穿，想想也是醉了。第216章陆大佬，几日不见隔树秋。正腹诽，3位老爷子忽然起了争执，面红耳赤的，像是在争论什么。徐随珠加快脚步赶过去。爷爷，怎么了？看到他过来，3位老爷子忙要他评理。随你来的正好，你给我们仨评评理，石斑和加鲫鱼哪个口感更胜一筹？这种问题有争的意义吗？就跟牡丹和芍药哪种花卉更美一样。真是的，居然还争得面红耳赤，不如吃块西瓜，降火。可老爷子们没争出个胜负不罢休，非要徐随珠评个第一、第二出来。要不这样，顶着3位大佬看过来的眼神，徐随珠硬着头皮想出了个主意，2种鱼晚上都上桌，让大伙儿投票，哪种鱼的票数多，就算他得胜。3位老爷子默了半晌，不声不响扭过头去。徐随珠看看他们，又看看一旁悠闲的捧着西瓜，安静的充当一个标准的吃瓜群众的陆迟岭。怎么了？我哪里说错了吗？陆迟岭吃着瓜闷笑说：鱼都没有，拿什么上桌？徐随珠这才发现，3位老爷子旁边的水桶几乎可以说是空的，就2条随处可见的小杂鱼活灵活现的游着。搞半天鱼都没钓起来就开吵了，看来以后岛上生活热闹了。哎呦，瞧我这记性！父老拍了拍额，喊住正要回去的徐随珠：阿萧媳妇，阿萧让我捎了样东西给你。徐随珠刚接到手上，就听陆迟岭说了句：哟，这是传呼机吧？来之前听他提过一嘴，说想从内部搞个语音的，这么快就搞到了。这才知道躺在手心里的这个比火柴盒大不了多少的黑色小机子，正乃90年代初期风靡一时的传呼机，又称 BP 机。徐随珠风中凌乱，用过智能机，在新潮的 BP 机，在他看来也是老古董啊。去听听阿萧是不是给你传话了。陆老爷子笑呵呵地说。傅老和李老爷打趣，真没看出来，阿萧那小子追起媳妇还挺有一套的嘛。那可不，也不看看遗传自谁。说你胖你还喘上了。仨老爷子又恢复如初的斗嘴，果真是老小孩。徐随珠炯炯地拿着寻呼机回了房，坐在桌前
正研究怎么用。突然屏幕亮了一下，而后响起窸窸窣窣的信号搜索声，就像收音机调台时的那种。蓦地，一道熟悉的低沉声音通过小小的机子，清晰的在室内回响：“徐老师，几日不见，数个秋过去了，有没想我个1、2次？”10秒时间，语音中断。徐随珠，大老远的让父老特地烧这么个玩意给他，就为了说这一句话。事实证明，陆大佬不只为了说这一句，而是一天3次照3餐进行。早晨起来一句早安，午后闲下来问一句他和小包子的近况，晚上睡前道声晚安。偏这寻呼机只负责接收信息，不负责发送。这也就意味着小包子天天能听到他爹的声音，但想要和他爹对话几句，对不起，功能不足。徐随珠不禁想，陆大佬该不会是担心时日一久小包子忘记他，所以才托关系搞来了这么一台语音传呼机吧？毕竟市面上流行的传呼机只能发送字母和数字，翻译一串数字还得凭借密码大全，譬如530是我想你，570是我气你，7788250是在骂你。语音这项高大上的功能还没开始推广，别看一次只能传10秒，能让小包子记住他这个爹也是相当值得的。那之后，小包子养成了早中晚巴巴守在黑盒子面前要听他爹的声音。为此，娘俩间时常进行如下对话：妈，怎么了宝贝？爸，妈，什么事呀宝贝？滋滋滋滋，模拟传呼机启动语音时的电流声。妈，该睡了宝贝。爸，你爹不跟你说晚安你就不准备睡了是吗？其他人看到这一幕，无不忍着笑竖大拇指，甘拜下风。人在千里之外，还能把儿子的心拴得紧紧的，除了陆大佬也是没谁了。等风力发电机彻底安装完，已是7天后了。完工这天，大伙儿齐齐抬头面向小山坡顶行注目礼。只听工程师挥了一下手中的小红旗，给蓄电房前的工人发指令：通闸。发电机的风叶非常缓慢地转动起来，亮了。吴美丽看到测试用的灯柱接二连三的亮起，将黄昏下的岛屿照得亮如白昼。大家激动得哗哗鼓掌。辛苦！陆老爷子上前和工程队的师傅们握手致意。应该的。师傅们完成了任务，既高兴又不舍。高兴不用说，能回去和家人团聚，谁不喜欢？不舍的是以后吃不到这么新鲜的海味了。入乡随俗，来了海岛，饮食上少不了海鲜。尽管他们有带榨菜、萝卜干、肉酱什么的，但尝过徐秀苑做的海鲜佳肴，谁还吃得下咸不拉几的榨菜、硬邦邦的萝卜干，以及肉没多少尽是甜面酱的肉酱？于是乎，岛上7天，吃到嘴里的海鲜比他们过去几十年加起来的还要多。不少海鲜他们以前连见都没见过。回北方后，单凭这都能让他们吹好久了。不说还有甘甜爽口的沙瓤西瓜，甜到心坎的奶油葡萄，喷香有嚼劲的竹园鸡和大水鸭。每天收工，燃上一堆篝火，还能听海涛声，伴着富有韵律的涛声入梦，一觉睡到天亮，不用起大早就能欣赏到海上日出。可以这么说，这趟差是他们担任安装工赶赴全国各地装风力发电机以来最愉快惬意的一次，就是不晓得以后还有没有这么好的待遇。这时，徐秀苑拿出一早准备好的干海货，分给每个工人。师傅们看着分到手上的海带、紫菜、蛤蜊干、蛏子干，还有一看就知道是给他们家里孩子准备的鱼片、鱼松、鱿鱼条，心里感动不已。这样的客户，请给他们来一打。第217章小包子发售签名照。送走安装师傅、工程师和扬帆远航的大轮船，徐随珠一家怀着无比激动的心情用上了电。这下水电齐呼，再不用为天黑开不了灯、天热用不了风扇而发愁了。个个脸上笑盈盈，心里喜滋滋。如果不是在岛上，都想奔走相告。收到鲍鱼、扇贝和海参的傅正阳，听林建斌说岛上安装好了风力发电机，本来就准备过来一趟的他，转天就搭邻国栋的渔船，给他们送来了一台彩色电视机，并附赠一口大锅式的卫星电视接收器。徐秀苑先是惊喜，然后忙不迭说：“傅先生，这2样东西多少钱？我得给你，你能帮我们买来就很感谢了，哪有让你破费的道理？不破费，不破费。”傅正阳连连摆摆手，还冲徐随珠挤眉弄眼：“嫂子送我的才叫大礼呢。”徐随珠心领神会，凑到他姑耳边提了2字：“珍珠。”徐秀苑顿时了然，也是上回侄女8颗珍珠卖了1万块，大悟。这次从珍珠趵、珍珠贝里挖出来的珍珠，成色瞧着不比上回的差，换台彩电应该是够的。可这么一来，不还是欠着人家大人情？可既然侄女示意他收下，他也不再多嘴，大不了以后每次捞到好的海鲜，都给他送些过去吧。高高兴兴的邀傅正阳去竹园吃西瓜、烤牡蛎。几位老爷子带着保镖大清早挖来不少新鲜海蛎子，
通上电了，心情好，心血来潮说要烤着吃，保镖们还真依着他们架上了炭盆，这会儿正边烤边吃，别提多热闹。傅正阳笑着道谢，一定去一定去，牡蛎我最喜欢了。不过他还有事呢，从公文包里拿出比普通信封大2倍的挂号信，递给徐随珠，嫂子，肖哥寄来的。摸着硬邦邦的，不会是照片吧？哦对，徐随珠想起来了，陆大老师说过，周岁那天拍的照片洗出来了，会给他寄一份过来。当即拆开，里头果然是厚厚一沓照片，有周岁宴上拍的，有去景区玩的时候拍的，还有在他家后花园陪小包子玩的时候被他抓拍到的。一张张看下来，还是小包子最上镜，姑父也不错，自己瞧着似乎胖了点。这不科学。徐随珠摸摸脸蛋，照理夏天出汗多，胃口弱，应该瘦啊，胖什么啊？徐秀苑听到侄女的嘀咕，抬手拍了她一下，想不明白现在的年轻姑娘，别说一点都不胖，就算胖点，难道不好吗？想他们那一辈相亲找对象，就比谁长得白嫩丰腴，那才健康吗？瘦成竹竿有什么好？你可不许学小娟高中时候为几句不相干的人的嘲笑就饿肚子减肥，体质都弱了。幸亏来了咱们这，胃口好起来了，要不连我看着都着急死了。你要是敢学什么减肥，我就天天逼你喝大补汤。徐秀苑瞪着侄女撂了句狠话，接过照片立马换脸，喜滋滋的欣赏起来，边看边夸侄孙兜确实上照，这张给我吧，我去裱起来挂到墙上，等开学你带他回镇上了，我看这照片也能多吃晚饭。这张更好，多可爱啊，要不这几张都给我。见他孤打结似的，一下选走3张小包子顶顶可爱的单人照。徐随珠无语扶额，琢磨着是不是要让小包子在照片上留个爪印，当作签名，像歌手发售签名照一样，小范围的在自家亲戚圈子内宣传上一波。好吧，纯属玩笑。姑，你和姑父的双人照别忘记拿走了。徐随珠见他姑眉开眼笑的揣着照片走人，提醒他，他姑却不甚在意的摆摆手，那个不重要。突然很是同情姑父。徐秀苑开了头，其他人也都笑嘻嘻的围过来跟他讨小包子的照片。徐随珠哭笑不得，这又不是挂历，都拿去挂墙上干什么？真当小包子是锦鲤娃娃，天天拜3拜吗？啊呸呸呸，这话不能胡乱说。傅正阳笑嘻嘻地道，我不挂墙上，我放钱夹里。小家伙粉嘟嘟胖乎乎的，看了让人食欲好。那谁，林妹妹啊，要不你也挑一张？我看这张就很不错，胖嘟嘟的。徐随珠无语，这又不是良药，看几眼还能让人开胃？一个个的要不要这么夸张？再说小娟的胃口已经恢复正常了。傅正阳斜睨一眼林玉娟，一脸痞笑，看出来了，小肚子都长肉了。你才长肉！林姑娘恼羞成怒，抬脚踢他。傅大少机灵的躲开了，不怕死地继续撩，真不考虑一下我的提议。听老一辈人说，平时多看看健康宝宝的照片，保管你以后生个大胖小子。傅正阳，你胡说八道什么啊？林姑娘恼了，做事要打他。傅大少大笑着跑开。哎呀，原来不是林妹妹，是母大虫，惹不起惹不起，混蛋！林玉娟叉腰怒喝。徐随珠见状，忍着笑没好意思插嘴。徐秀苑回屋收妥照片又出来了，今个没工夫装裱，领着孙子孙女围着彩电看起稀奇。见侄女蹲在地上摆弄那大锅一样的东西，忍不住问随随，这锅真能收到电视节目啊？徐随珠笑着解答，姑，这不是锅，是卫星电视接收器，安装了它就能收到一些卫星台。其实他也不是很确定岛上的卫星型号强不强，但既然传呼机能收到陆大佬的语音消息，卫星电视接收器想必也能吧。徐秀苑恍惚道，这么有用啊，那还不赶紧藏起来？这下徐随珠忍不住了，哈哈笑道，接收器是要放在外面的，最好架到屋顶，要不然没效果的啦。哦，徐秀苑听明白以后，知道自己闹笑话了，也笑起来，现在的东西真的是越来越先进，幸亏有你这个大学生，要不送了我们也不会用。那当然，人类在进步，科技在发展嘛，以后的生活只会越来越好。他姑那是没瞧见他用的各种星际黑科技，要不然该喊妖怪了。第218章戏精包子养成。妈，上午玩得太起劲，午饭没吃完，小脑袋一点点就睡过去了。睡饱醒来都这会儿了，吃了一碗吴美丽喂他的奶蒸蛋，精神奕奕，看到徐随珠圆润的滚了过来，挤到大伙中间，歪着脑袋好奇的指指卫星接收器，咦，问他这是啥？宝贝，这是傅叔叔送我们的礼物，帮助我们收看电视节目的。Fiu， 小家伙歪歪脑袋，然后四下找起来。你得叫叔叔。徐随珠笑着纠正，傅叔叔去看太爷爷了，
你要不要过去？不。小家伙回答的干脆利落，挨着徐随珠看他摆弄电视机。徐随珠看他微微颤颤的站姿，担心随时会摔倒，就把他抱进了推车里。乖乖坐好，不要乱动，等装好了，我们一起看电视啊。SI 是电视。一旁的壮壮抢着纠正小包子发音，不是4，是，都跟我念 SI， 不是啦，是电视的是。是。壮壮这个小老师也是相当执着。小包子发不出 she 这个音，干脆扭头不再理壮壮，自在的晃着小短腿，一边管自己咿咿呀呀说话，好不惬意。壮壮以为他没听到，特地绕了一圈，跑到小包子的正对面，兄弟俩差点来个鼻子贴鼻子。壮壮小老师不耐其烦的继续纠正小包子发音，兜是电视，不是电4。来，跟我念是。小包子猛了几秒，然后往后一仰，背靠在推车壁，闭上眼装睡。壮壮懵了，扭头问徐随珠：姑，弟弟怎么又睡着了？他不是刚醒吗？大伙儿差点笑死。徐随珠每天晚上当小包子睡着以后，都会把白天发生的这些趣事记下来，已经记满大半本黑皮软钞了。寻思等以后微博开通了，小包子也长大了，雏鸟长成雄鹰，势必会飞向更广阔的天地。他和陆大佬这对留守爹妈无聊时，把小包子的童年趣事每日一篇发到微博上，不失为一项充实又与时俱进的日常，搞不好还能柴身个网红席位，美滋滋。可扯远了。这次给陆大佬回信，他特地选了几段令人发笑的趣事抄到信里。次日，连同近期烤的新鲜海味干和葡萄籽精油、黄瓜面膜一起，托付郑阳回镇上时帮忙寄出去。远在京都的陆大佬收到信件和包裹，已是1个礼拜之后了。看到他在来信里说傅正阳在福聚岛通电以后，送去了一台大彩电，陆大佬顿时柠檬了。他怎么把这事给忘了？居然让那小子捷足先登刷了好感，太大意了。又看他提到小包子，说不晓得是不是和戏精龟成天待一起玩耍的缘故，也快成戏精了。家里几个小孩，明明属他年龄最小，却最鬼灵精怪。实诚的壮壮现在就已经不是他对手了。薄薄的2页信纸被他拿在手上翻来覆去看了一遍又一遍，看到几乎烂熟于胸，才连同给家人的礼物送去了4合院。陆夫人看到礼物笑起来，还是儿媳妇最懂我。陆战锋抹撒着下巴，瞅着海鲜干琢磨，用什么样的理由说服媳妇允许他喝点酒呢？这么好的下酒菜，不呷几口未免太可惜。等看到儿子递过来的信，2口子顿时把喝的用的暂时抛到了脑后。哎呦，我们兜兜怎么这么可爱哦，真想抱抱他亲亲他，可惜离得实在太远，要不我也搬过去住几天。陆战锋心头一紧，以为媳妇又要问他打算什么时候退下来了，却不料他媳妇干脆说，亚运会开幕前各地的人都往京都跑，这里都人满为患了，忒闹腾，不如去儿媳妇那躲几天清闲。就这么办。老陆啊，你9月中下旬有空不了？要不一起去？没空。那我自己走了。对啊，我可以问问姚凤去不去，她闺女跑去峡湾镇中任教，当娘的想必惦记得很。话没说完，就跑去林家问林夫人去不去。林夫人一听正合她心意，当即表态，去啊，肯定去。我正说呢，小娟第一次参加工作就跑那么远，要不抽个时间去看看她。就这样，陆夫人和林夫人，一个惦记大胖孙子，一个惦记闺女，有志一同，碰头后立马达成一致。知回过家里之后，根本没等9月中下旬，8月底就包袱款款的奔去了鱼浦，说是等亚运会开幕了再回来。开幕式陆家有嘉宾席的入场券，陆夫人还是挺感兴趣的。她一走，留下2家的大老爷们坐一起大眼瞪小眼。好在海味干留了下来，被他媳妇藏起来的酒也找到了。陆战锋给同僚间同病相怜的林建设斟了一盅，来，尝尝我儿媳妇特地给我泡的养生酒，喝完睡上一觉，你就知道好处了。还有这些，也是他家自己做了寄来的，最适合下酒吃，尝尝。别客气。林建设心好塞，闺女不晓得图啥，跑去了鸟不拉屎的破渔村当老师，如今连媳妇也丢下他去了那里，找他老头子诉苦。猜老头子怎么说？你媳妇关心闺女，去实地看看她的工作单位和环境，这不是很正常？怎么你个大老爷们竟然还哭丧个脸？哼，别说你媳妇去，等我腿脚好利索了，我也去。我孙女我来关心，你就关心你的工作去吧。一把年纪，因为闺女的事，还被老头子训了个劈头盖脸，心里正郁闷呢。喝个小酒，还要看陆战锋嘚瑟，小样，显摆你有儿媳妇是不？老子今天就把你儿媳妇孝敬的酒和下酒菜统统吃光。于是2个大老爷们你一杯我一杯，一杯又一杯的干掉了整坛酒。喝完醉的人是不醒，第2天醒来，以为会头胀欲裂，然后起码1天没精神，却神奇的发现，不仅不头疼，相反浑身舒畅，
仿佛睡了个有史以来质量最好的宝觉，干什么都特别有劲。老陆，昨晚那酒还有不？给我点。一下班，林建设厚着脸皮登门讨酒喝来了。没了，唯一的一坛被你喝完了，还不晓得怎么跟媳妇交代的陆战锋，看到他就没好气。第219章不够住。夫人下船小心点。林建斌停稳渔船后，扭头发现陆夫人已经急不可耐的在下船了，连忙出声提醒。哎，好的好的。陆夫人想着马上就能见到大胖孙子了，笑得见眉不见眼。林夫人也紧随其后从船舱出来，抬手抹了一把汗，这渔船坐得他犯晕。随他表哥，今天真是辛苦你了。陆夫人下船后，不忘向特地送他们来的林建斌致谢。不辛苦不辛苦。林建斌帮忙把行李递下船，憨笑着挠挠头，应该的。两位夫人大包小包摸到渔村的时候，他爹已经出海打鱼去了，等的话恐怕得明天才能上岛了。林建斌就问没出海的渔场主借了船，特地跑了这一趟。彼此是亲家吗？何况千里迢迢特地跑来渔村看望他们，别说是一抽就发动的机电船，摇橹船他都送。那我回去了，你们笔直往上走，看到那一排房子了吗？那就是岛上的生活区。这个点日头大，随他们应该都躲在屋里或是阴凉处。林建斌没西马达，赶着回去还渔船看渔场，因此没下船。手指着不远处那一排工人房，对两位夫人说道。完了又说，你们要是晚上想回镇上住，可以搭我爹的船，他回来前都会绕一下福聚岛的。他记得前不久表妹就和他提过，岛上房间快满了，如今又来了两位客人，也不知够不够住。就算够住，习不习惯也是个问题。行，那你赶快回去吧，今天实在太谢谢你了。陆夫人和林夫人挥手目送渔船离开。妈，在高处树荫下看着仨孩子玩沙的林玉娟，冷不丁听到渔船的马达声，远远望过来，好似有人上岛了，忙叮嘱翠翠看着俩小的。她跑下来看究竟，结果发现竟然是陆夫人和他妈。陆夫人来她能理解，他妈怎么也跟着来了？哎呦闺女，妈担心你啊。林夫人一把拉过她，仔仔细细的上下打量一番，惊喜的笑了。我还寻思你可能瘦了，本来胃口就不好，天热又来了南方，要是伙食吃不惯可怎么办哦？没想到反而比来之前胖了些嘛。林玉娟挽着他妈的胳膊别扭的说，我也不知道怎么就突然胃口大开了，兴许是那天的奶蒸蛋吧。尽管很不想承认情敌的手艺，可自己的胃和食欲被他征服是事实。有点不自然的梗梗脖子补充，就是陆二哥的未婚妻了，他做的奶蒸蛋很好吃，那之后我的胃口好了很多。还有徐姑姑做的菜也很好吃，一天3顿就算重样也吃不腻，能不胖吗？妈，你以前不是说我胖点好看吗？现在又笑话我。没笑你没笑你，我高兴都来不及。林夫人见闺女在这里过得比她想象的好很多，当即放下了心头的大石，又仔细打量闺女一眼，惊奇的发现肤色也白了不少嘛。这边的太阳难不成跟咱们京都不一样？晒身上不会黑？后面一句就纯属打趣了。林玉娟又别扭了，因为她也发现了，自从用了情敌送的黄瓜清凉面膜和芦荟滋养面膜后，不仅消除了鼻尖和眼睑下方的雀斑，还美白嫩肤。有时候感觉吹了一天海风，肤色黑了不少，临睡前敷一张面膜，第二天起来保管又白白嫩嫩的了，简直比灵丹妙药还要灵。是吗？这么好用？难怪你陆伯母一个劲的夸他儿媳妇。林夫人笑眯眯的打趣起走得飞快的陆夫人，我不跟你们娘俩扯皮，你们走太慢了，我先走一步。陆夫人说完，抬眼瞧见了大胖孙子的小身影，高兴的扬声喊，兜兜兜兜喂，奶奶的乖宝贝，奶奶来看你了。咦，小包子听着声音有些耳熟，懵懂的抬起头，萌萌的大眼睛眨了眨，而后扭头冲生活区喊，妈妈。兜兜别急，翠翠扶着他，使唤起自家小弟壮壮，你去喊姑。哎，遗传了他爸9分性子的壮壮小朋友，实诚的充当了一把小跑腿。啥？小包子奶奶来了？徐随珠听到这个消息懵逼了，倒是老爷子哈哈笑着一语中的，估计是想他孙子了。果不其然，等徐随珠小跑着来到椰树荫下，只见陆夫人笑哈哈的举着大胖小子转圈圈，嘴里心甘肉肉的没停过。小包子这时候也认出陆夫人了，亲昵的搂着他脖子蹭蹭他，亲亲他，奉赠一脸口水里。随随，我和小娟她妈妈一起过来，你不会不欢迎吧？看到徐随珠过来，陆夫人笑着问。怎么会？徐随珠上前接过行李，就是住处简陋了些，还请你们别嫌弃。何止简陋啊，工人房快安顿不下了。徐随珠发愁啊，老爷子们的手下都已经去睡帐篷了，总不能还让老爷子们2个人睡一屋吧？姑，看来我们得起新房子了。徐秀月，工人房刚造好那会，他还说盖这么多间干什么？
浪费建材，有个5、6间还不够住啊！毕竟每间屋子的进深都很深，通铺的话睡10个人都绰绰有余。没想到才过去多久就不够住了，果真是计划赶不上变化。那造起来之前，我和美丽把储藏室腾一腾，搬过去。不用的姑。徐随珠拦住他说：“我这房间够大，就是床小了点，好在天热。你和嫂子垫层褥子再铺席子，我们仨一块住吧。”也行。徐秀燕想想，储藏室里那么多的瓜果蔬菜，以及腌制了悬空挂着风干的海味，腾出来也没地方放，不如就在侄女屋里对付几晚。好在当初规划小湾口的时候，留出了一块面积不小的空场地，就在生活区的西北处。当时是想着以后农家乐兴起来，开条福聚岛1日游、2日游专线，光生活区那几间屋子哪里够住啊？于是就留了一块地，等生意好了再添盖。没成想还没到农家乐如雨后春笋开遍神州大地的最火年头，就不够住了。第220章显摆不完。徐随珠拍拍额，赶紧找郑叔问能不能找到足够的短期工，他想再盖一排房。老郑笑着说：“有，村里多的是没找到活计的人。我今天跟老林的传回去，跟他们说一声。你想哪天开工？越快越好，人手够的话，明天就可以开始。”见临时招得到人来起房子，徐随珠松了口气。他还担心天这么热，没几个人愿意来岛上盖房子呢。蓄电池的存储间因为小，是由岛上干活的工人合力盖的，没雇外面的帮工。老郑得知他的担忧，笑起来：“你这里干一天活算一天工资，工资还比别的地方高，谁不愿意来啊？要是长期工还要招的话，那些人没准能打起来，抢长期工的名额啊！”徐随珠诧异不已：“没这么夸张吧？怎么没有？你这里待遇好，活计也不累，和外出打工的比，离家近，隔3差5就能回去一趟。谁不是削尖了脑袋想过来？”徐随珠听是这么回事，笑起来：“放心，等大湾口那边动工了，肯定要再招一批人手的。工资福利参照相伴场，年终奖金看我这岛的经营情况。”徐随珠也在考虑，不论是度假村的建设，还是建起来以后的维护，都需要不少人手。这年头也不知建立了人才市场没有，与其去外面招陌生脸孔，成天提防这提防那的，不如找知根知底的渔村人，顺便还能帮扶一把家乡父老。郑叔听他说工人还有年终奖，不仅有，金额还会随着福聚岛的经营而不断上涨，这不就和外头那些摆摊开店做生意的小老板一个待遇了？不禁大为惊喜，那可太好了！有了这个奔头，找工人、买建材，劲头比之前更加足了。谁都盼着福聚岛越建越好，因为那就是钱呀。随随，我和你林伯母招呼不打跑过来，是不是给你添了很多麻烦，造成了负担？陆夫人寻了个空档，抱着兜兜走过来。自从他和姚凤来了之后，儿媳妇的忙碌他都看在眼里，不禁懊恼的想，都怪他一时冲动，来之前也不问一声，否则儿媳妇哪用这么辛苦？大热天的还要集结工人盖房子，这怎么会是负担呢？徐随珠笑着说：“就算是，那也是甜蜜的负担。”陆夫人被他一句话逗笑：“你这丫头，我就喜欢跟你聊天，随便聊2句，再坏的心情也马上好起来了。”徐随珠弯弯眉眼，看到准婆婆今天戴的是一对裸珠耳坠，想了想，借着抽屉从包裹格取了一早准备的珍珠回礼，递给准婆婆。本想哪天去省城了找金店装饰一下再送您的，但我看您似乎不太喜欢镶金缠银，看看这几颗裸珠喜不喜欢？陆夫人接过一瞧，亮了眼睛：“哟，这还是金色的，海水珍珠吗？太罕见，太漂亮了。这俩玉白的我也喜欢，金色的确实比较少见。”徐随珠也这么认为，她剖了那么多的珍珠豹、珍珠贝，也才挖到1颗，一般不是白色就是粉色。当然，白色也分很多种，浅白、玉白、肉白。不过陆夫人的年纪不适合粉色系，便选了这颗金色的，适合做吊坠；2颗玉白色的小一圈，适合做耳坠。喜欢，喜欢，太喜欢了！陆夫人眉开眼笑的收下了这份礼物，心里有数，未来儿媳妇多半是为风力发电机回的礼。不过人有这个心，她也不矫情，左右是一家人，你来我往，感情才长久嘛。那我就不客气了。陆夫人喜滋滋的揣着珍珠找林夫人显摆去了。林夫人正和闺女一起在蔬菜地体验农家野趣。自从陆夫人来了以后，小包子全程被她接手，林玉娟可不就无聊了，见翠翠、壮壮跟着吴美丽去蔬菜地捉虫子喂鸡，心里一动，戴上宽边大草帽，披了件旧衬衫也跟去体验了。林夫人能怎么办？这个闺女打从出了京都，就好似野马脱了缰，彻底放飞了自我，言行举止和闺秀2字完全脱轨了。好在身体素质较来之前好了很多，要不她说什么都要把她带回去。娘俩从来没下过地，更别说除草、捉虫、施肥了。除草，锄头差点砸到自己的脚趾头；捉虫，看人家翠翠、壮壮手起虫落，
他们娘俩一看到肥溜溜的绿色大青虫，吓得花容失色。要不是看两个孩子在这，绝对扭头跑路。指望他们面不改色上手捉，不可能的。至于施肥，就更加了，一闻到那味儿，林玉娟就反胃欲呕。林夫人相对镇定些，可还是变了脸色。吴美丽看他们一系列的反应，就知道没干过农活。可客人愿意来帮忙是好事啊，她总不能打击人积极性吧？林家母女，不用考虑我们的心情，你只管撵我们回去。真的，要不你们帮忙摘些晚上吃的蔬菜吧？吴美丽提议，这里就交给翠翠、壮壮，他们也惯了，不怕这些。你们去菜地看看，喜欢吃什么就摘什么。这个可以哦。娘俩果断转移阵地。等他们费了老鼻子劲，热得满头大汗的拎着一篮半生不熟的丝瓜、茄子回来，只见陆夫人悠闲地坐在台阶前，吹着傍晚凉爽的海风，和孙子一起喂细金龟吃饵料。林夫人柠檬了，还是你命好啊！瞧瞧我热成什么样了。关键是累半天，摘下来的居然半青不熟，明明看上去已经熟透了。还有更好的。陆夫人亮给他看儿媳妇送的珍珠，笑得一脸嘚瑟。咋样？儿媳妇孝敬我的，羡慕不？见者有份。林夫人放下篮子，捋高衬衫袖子，假装要扑过来。哈哈哈！陆夫人一把藏好，爽朗的笑起来。龟龟，龟龟。这时，小包子颤颤巍巍的站起来，指着远处兴奋的喊。陆夫人循着孙子手指的方向看去，嚯，好大的海龟！只见一只背宽将近1米的大海龟，随着海浪一起一伏的靠近岸边。林家母女也看到了，无不惊愕的瞪大眼。第221章，不是玳瑁是神龟。天哪，好大的海龟！林玉娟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这可能是玳瑁吧？林夫人不确定地说。妈，什么是玳瑁？林玉娟不解。也是海龟的一种，个头普遍比较大。我也是读书那会看山野奇趣类的书了解到的。正奋力往祖祖迎过去的小海龟听到，不屑地翻了个小白眼。愚蠢的人类，我和祖祖可是北冥神龟的后裔，才不是光长个不长脑的玳瑁。那家伙看到我们，躲都来不及。龟龟，龟龟！小包子看到细金龟爬走，急吼吼的要追上去。于是小包子追龟，陆夫人追孙子，林家母女凑热闹。海滩上瞬间多了一串糖葫芦。徐随珠远远看到，纳闷极了，这是干嘛去？迎着夕阳来个集体冲浪吗？走过去一看，原来是龟爷爷上门做客来了。看他昂着脖子，露出和细金龟如出一辙等投喂表情，徐随珠就知道，一定是小细金把请你爷爷吃饵料的邀请如数送达了。叹气，这爷孙俩是吃定他了。大家别慌，这大海龟是小海龟的亲人，是来我们这做客的。徐随珠往大海龟嘴里塞了一颗饵料，转身给大伙儿介绍。呼噜呼噜，细金龟顺势凑上来讨食。徐随珠不敢再喂它，你今天的量够了，不能再吃了。还想下去游它个10圈8圈吗？吃撑了算谁的？呼噜噜，小细金缩缩脖子，委屈兮兮的趴回沙滩。陆夫人和林夫人看得于心不忍。随随，要不再喂它吃点吧？刚我和兜兜其实没喂它吃多少。是啊，看这小家伙多伤心啊！哎呀，我还从没见过这么聪明的海龟，表情太丰富了。妈，你别被他骗到了。林玉娟被小细金骗过几回，这次倒是没上当。她每次讨食就露出这副表情，哪是真的饿哦。见有人戳穿她，小细金不演戏了，一咕噜爬到大海龟背上，完了朝小包子抬前爪。小包子马上跌跌撞撞的走过去，做事要往大海龟背上爬。豆豆，徐随珠忙拦住他，下意识的看龟爷爷的反应。见他不仅没抗拒，还低下脑袋，亲昵的蹭蹭小包子，于是就顺了小包子的意，抱他坐上海龟背。龟爷爷驮着2只小的，慢悠悠的在岛上散起步来，如王者巡视自己的领土一般，不紧不慢，不慌不忙。徐随珠还算淡定，毕竟连爷孙俩御化砗磲为床、夜明珠为灯的奢华宫殿都拜访过了，驮着儿子散个不算什么，没什么好大惊小怪的。但其他人不知啊，个个瞠目结舌。回过神，纷纷夸这玳瑁有灵性。呼噜，耳尖的细金龟扭过头，冲众人叫了一声。都说了他和祖祖是北冥神龟的后裔，才不是玳瑁那蠢家伙。人类真是愚蠢，这么点小事都弄不灵清。呀，他刚刚冲我叫了，是不是在跟我打招呼？陆夫人欣喜地喊。徐随珠看到那小细金一脸便秘的扭回头去，噗嗤，他不禁笑出了声。嘟嘟嘟，渔船的马达声由远及近。林国栋出海捕鱼回来了，在小湾口抛下锚，顺便下了一网。本想回去前再起网的，不成想才撒下去就发现有东西扯网面，拽起一看，好家伙，一网都是张牙舞爪的7彩大龙虾。林国栋猛了几秒，
反应过来，惊喜的喊：“随，有客人啊！正好，你家门口网到的龙虾，快拿些去做个菜。”哟吼，有口福了！一听有大龙虾，大伙儿惊喜的跳起来。慢悠悠躲在沙滩上的龟爷爷，听到身后传来的欢呼声，睿智的双眼闪过和煦的笑意。当晚干脆奢侈了一把，整了一桌龙虾宴，开背蒜蓉、葱油爆炒、清蒸、石烤，总之，但凡想到的吃法，统统亮出手艺做了一道。可惜人多眼杂，徐随珠没敢用烹饪宝，要不还能尝试着整块芝士出来，做到芝士焗龙虾给大伙尝鲜。沙滩上燃着篝火，篝火上串着烤鸡，鸡油滴下来，发出噼噼啪啪的炸响。翠翠、壮壮抱着炸薯条，吃得贼香。今年洋芋大丰收，小颗的整个敲扁了油煎，椒盐土豆饼下酒，可受老爷子们欢迎了。大洋芋做什么好呢？除了给小包子做鸡汁土豆泥外，徐随珠还想到后世很少有孩子不喜欢的炸薯条。搁以前一听油炸，徐秀苑指定跳起来反对，太费油了，又不是鱼啊肉丸子，只是地里随便种，多得吃不完的洋芋，这蔬菜也用油来炸，败家，太败家了。可今年渔场生意好到爆，钱多人大方，徐秀苑大手一挥，炸，你爱怎么炸怎么炸，只是悠着点，别把我那口新买的大锅炸了。徐随珠笑不可养，他姑太可爱了。薯条怎么炸？简单，洋芋洗净去皮切条，放入盐和鸭蛋清搅拌均匀，然后下热油锅炸，炸得金黄酥脆了，捞起来沥油，就是一道喷香酥脆的炸薯条。薯条搭番茄酱可是绝配，正好岛上番茄种得多，颗颗都比成人拳头还要大，成熟了挂在枝头，红艳艳的。吴美丽没有全摘下来，天热不耐放，还不如挂在枝头，让路过工人渴了摘上一个，衣服上随便擦两下，直接就吃。汁多酸甜，解暑得很。一听番茄还能做成番茄酱，且配料也不复杂，就番茄、白糖、勾芡粉这些家里都有。于是吴美丽捞起洗菜篓，奔到菜地，摘了满满一篓回来。徐随珠一边回忆前世闺蜜自制番茄酱的配料和步骤，一边有条不紊的上手操作。别说，还真被她捣鼓成功了。孩子们拿酥脆的炸薯条蘸着番茄酱，吃得停不下来。老爷子们起初不以为意，不就是大土豆切条下油锅炸炸，番茄剁碎添点白糖煮煮吗？再好吃还能赛过葱香扑鼻的椒盐土豆饼。林玉娟却是吃过的，这不就是开在她家附近的洋快餐店里卖的薯条？情敌连这个都会做，这也太打击人了。一时间化悲愤为食欲，抱了一盘薯条躲一边猛吃去了。比不过他还怕吃不穷他。哼唧。第222章，只怪夜色太撩人。老爷子们看他一个大姑娘也这么喜欢，心猜莫非真的很美味，于是也抓了一条，学孩子们蘸了点番茄酱送到嘴里。外酥里嫩的薯条带了点酸甜的番茄酱，调动了全部的味蕾。好吃，太好吃了。老爷子们倏地亮了眼睛。随，这玩意好吃，太好吃了。这酱是番茄做的，怎么味这么鲜，这么浓，拿来蘸土豆条简直绝配。这还用说吗？风靡后世的炸薯条配番茄酱可不是吹吹的。三个老小孩都想把剩下的薯条扒拉到自己面前。徐随珠忙劝他们悠着点，油炸食品容易上火，要是吃出口疮，以后就不再做了。大伙儿这才放慢速度，不再你争我抢。不管怎么说，地里的土豆，枝头的番茄，自今晚起不再失宠了，重新焕发活力，成了岛上最受欢迎的小食组合。吃出瘾头来的吴美丽甚至提议，明年我多种点洋芋。徐随珠，嫂子，你前几天不还在说明年准备多种点西瓜？哦对，吴美丽想起来了，琢磨了一下，大概2个都想扩种，一拍大腿，干脆再开块地出来。照这个趋势，要不了多久，岛上那些边角荒地，原本盘算等度假村造好以后统一规划了种花草的，恐怕都被开出来种绿油油的瓜果蔬菜了。想象不久的将来，气派的符合5星级标准的度假村落成，屋前屋后绿意盎然，却不是花草，而是蔬菜，那画面太美，他不太敢看。翠翠、壮壮吃得快，饱了就麻溜地下桌，围着篝火笑啊闹得玩去了。徐随珠不敢给小包子吃太多炸薯条，喂他吃了小半碗柔滑顺口的鸡汁土豆泥和半颗鸡蛋黄后，一丝一丝给了他2根薯条尝个味儿。见翠翠、壮壮下了桌，他也拍拍小肚子表示饱了，一手抓1根薯条，颠颠地走到不远处的垫子上，兴致勃勃地喂起海龟爷孙俩。细金龟那就是来者不拒的小吃货，张嘴就吃，徐随珠一点都不意外。但他以为龟爷爷不会碰这种人类的食物，没想到龟爷爷吃起来丝毫不比龟孙子逊色，3两口就把1根薯条消灭了。妈，小包子雀跃地唤：饭！
意思是海龟爷孙俩没吃饱，还要接着喂。他错了，不论是龟爷爷还是龟孙子，分明都是吃货。看来遗传学即便是在海洋动物里也适用啊。由3张小方桌拼起来的长饭桌就摆在椰林大道其中一盏路灯下，随着一道道再新鲜不过的海鲜相继摆上桌，几位老爷子不再专攻薯条，心血来潮占据了长桌的一头，学年轻人划拳喝酒，不时爆出爽朗的笑声。陆池岭安静地吃着菜，不时给几位老人不些鱼肉和虾蟹，看上去心情很是不错。女眷们坐另一头，边吃边聊。随随，我看岛上面积不小嘛，不少坡地都荒着，没打算种点什么吗？陆夫人跑去给孙子投喂了块鲜嫩的黄花鱼肉回来，顺嘴问徐随珠：“我正考虑呢。”徐随珠说着，给几位女士斟了一盅兑了几滴多维素叶的酒酿，甜丝丝的，酒精度不高，适合不会喝酒的人品尝。岛上的矮山坡，朝南的这面光照充分，种茶树蛮好的。等开学了，找我们校长打听一下，咱们这哪类茶叶比较出名，他对茶挺有研究。徐随珠说：“茶树倒是不错的选择。”徐秀燕接道：“不像果树，开花要防大小年，结果要防鸟雀啄，还比较好打理的。平时雇个人照看，一年中忙也就忙那么一次。”徐随珠点点头，他也是这么想的。除了茶树，他还想到油橄榄，这也是好东西。鲜果可以直接冷榨成橄榄油，树枝、皮、叶、果均含中药成分，总之是一种非常有价值的经济作物。回头搜搜系统物资仓库，看有没有这2样苗木，有的话就省事儿了。无奈目前的积分只够自定义一次100颗，就算有也不够抽，抽了也不够种，只能再等等了。不急，慢慢来。陆夫人宽慰道：“你已经很能干了，承包到手才多久，就打造的这么有模有样了。换了我啊，还不知道从哪里下手呢。何止你，我光听着就头大。”林夫人也笑着说，继而问徐随珠：“养殖区那些珍珠贝还要多久出珠啊？我看到你送阿谭的珍珠了，养出来的是不是也都这么漂亮？是的话，我先预定几颗。”徐随珠囧，那批母被投放才几个月哦，等出珠起码还要等半年，最快也要明年1、2月份吧。林夫人却笑着说：“那快了，不就小半年功夫吗？等得起，等得起。那我跟你说好了啊，和阿谭那样1大2小的式样，你帮我留4套，2套玉白色，1套金色，要是没有金色，那就3套玉白色，还有1套要粉红的，你再给我配条同色的项链，我预备给小娟当嫁妆。”妈，你说什么呢？林玉娟俏脸微红，嗔怪地打断道：“和情敌聊什么嫁妆？他不要面子的吗？”徐随珠笑着点点头：“行，我都记下了。”“行什么行啊？我可没说要嫁人。”林玉娟别扭地起身，故作高冷地说：“我吃饱了，你们慢慢吃，我去陪豆豆玩。”在座诸位彼此对看一眼，忍俊不禁地笑起来。“来来来，吃菜吃菜，这么好的龙虾肉，怎么能放到冷掉呢？”徐秀苑招呼道。“对对，趁热吃。”陆夫人举起酒盅，满意地看着徐随珠说：“你和豆豆俩都是我们家的小福星，来，儿媳妇，我敬你一杯。”林夫人啜着酒酿，笑眯眯的起哄：“来个不醉不归。照例甜酒酿而已，喝多了也醉不到哪里去。加上他还特地兑了几滴多维素叶，即使有些酒精上头，也不会头疼脑胀。只是在收到陆大佬发来的语音传讯，那字字带着笑意的低语，仿佛贴着他的耳朵在说一样，让他不自禁的感到脸红心跳。难道真的醉了？还是夜色太撩人？”第223章作妖的陆大佬。这天晚上，徐随珠意外的失眠了。想平时他的睡眠质量多好啊，闭上眼不出3、5分钟，铁定睡着。可这天晚上不知怎么的，都快半夜了，还睡不着。绵羊数到300只，依旧清醒的能跳起来打虎跃，翻来覆去大半个晚上，直到后半夜才迷迷糊糊睡去。次日大清早，海鸟喔喔声中，他被小包子摇醒。“妈，妈，怎么了宝贝？”他闭着眼睛抱住小家伙：“妈妈没睡饱，豆豆再陪妈妈睡会儿吧。”“嘘嘘。”徐随珠想说：“没事，就这么尿吧。你穿的是星际牌无敌尿不湿。”蓦地清醒过来，哎呀，宝贝会喊嘘嘘了。最近确实有教他白天尿尿了要主动喊人，没想到这么快就点亮了这项技能，必须点赞，真棒！吧唧亲了儿子一口，一高兴，瞌睡虫也打跑了，一咕噜爬起，抱起小包子，匆匆到外面把尿。迎面碰上他姑从灶房出来：“这么早醒了？姑，豆豆会喊嘘嘘了。”“是吗？”徐秀苑高兴坏了：“那我抱他去，看你眼皮肿的，再去睡会，还早呢。”其他人都还没起，估计昨晚有点喝多了。“妈，妈。”谁知小包子拽着他不松手，不晓得是不是刚醒，还有些粘人。徐随珠就说：“姑你忙你的，
我抱他去吧。嘘完，他带小包子去洗漱，结果小包子非要回房。到了房里，扶着床沿熟门熟路的摸到床头的写字桌，指指上面的黑色传呼机，爸。徐随珠明白了，感情是惦记着他爹今早的语音。不过今天好像晚了，他看了眼手表，往常这个点早发来早安讯息了，兴许忙忘了吧。可大人能理解，孩子不懂啊。巴巴守着传呼机，一步不肯挪开，这么一直等着也不是个事儿啊。徐随珠就同儿子打商量，宝贝，我们去看大海龟有没有在养殖场安家好不好啊？龟龟，小包子扑扇着睫毛眨眨眼，对，我们去看龟龟起床没有，好不好啊？不。思考几秒，小家伙蹦出一个字，然后继续盯着传呼机。陆夫人起来后，听说孙子因为儿子今天没发语音传讯，巴巴守着，连早饭都不肯吃，心疼极了，心里把作妖的儿子骂了千百遍。你说你这个当爹的，既然坚持不了，搞什么1天3次千里传音嘛？看这事儿整的，嘴上心甘肉肉的耐心哄着小包子，一家人齐心协力，总算成功的把小家伙逗开心了，把他哄到外头吃早餐。宝贝，吃完早餐，妈妈推你去溜达一圈怎么样？咱们去看大风车。龟龟，好，和龟龟一起。徐随珠以为成功的转移了儿子的注意力，心里不由暗松一口气，没想到完全不是他理解的意思。小包子吃饱后拍拍肚子，坐在房间的门槛上，朝沙滩方向喊：龟龟，龟龟。细金龟火速出现在众人视野里。龟爷爷悠哉悠哉的继续在养殖场划水。吴美丽早上去投放饵料，她还凑趣的划过来吞了2口，大概是年纪大了，昨天环岛溜达了一圈，累得够呛，今天说什么都不肯再上岸来了。只有细金龟精神十足，啪嗒啪嗒爬到小包子跟前。一开始对他来说困难十足的台阶，经过几十上百次的上上下下，已经爬得很溜了，完全不需要人帮忙。爬到小包子跟前，脑袋蹭蹭小包子的腿，小包子也亲昵的摸摸他，然后扶着门框站起来，一边往里挪小步，一边回头喊龟龟，想让他也进来。细金龟呆住了，好不容易爬上台阶，以为能喘口气了，顺便撒个娇卖个萌蹭颗饵料，没想到还要翻过一条对他来说堪比登山的门槛，这会不会太为难他了？他还是海龟宝宝啊！看他发懵，大伙儿忍不住发笑。哎呦，怎么和我们兜兜一样可爱啊？离他最近的陆夫人忍不住出手帮了他一把，直接抱他进了屋。大家也跟了上去，想看看这俩小的到底想干啥。只见小包子进了房间，哒哒哒的冲至写字桌前，扶着桌面踮起脚尖。咦，黑黑的盒子哪儿去了？妈，妈！小包子急了，回头喊徐随珠。徐随珠只得把塞进抽屉的传呼机重新拿了出来，放到桌面。小包子这才笑起来，朝细金龟招招手：龟龟。一人一龟，一个扶着桌面站着，一个昂着脖子看着。早上那副巴巴守着传呼机的场景又回来了，只不过主角从一个娃变成了一娃一龟。哎，不知谁轻叹了一声。陆夫人又想骂儿子了。徐随珠这下也没辙了，索性由他去，让他们在这待会也行，无聊了兴许就转移注意力了。徐随珠拿出垫子铺在地上，积木玩具放上头。小包子回头看了一眼，瞅到弹弓，伸手说要就自己过来拿。徐随珠招招手，可不能惯出伸手要的毛病。小包子只好哒哒冲过去，扶住垫子边的小椅子，小心翼翼地蹲下去抓了弹弓，再扶着小椅子站起来，哒哒冲回写字桌前。一只手上拿弹弓，另一只手抓力不够，没扶稳桌沿，差点摔倒。好在有惊无险，继续巴巴瞅着传呼机，充当忘爹时。随，老郑带人来了。吴美丽在外头喊：你去忙，兜兜我会看着的。陆夫人说。徐随珠点点头，行，不用刻意哄他的，过会儿无聊了会自己找玩具玩。走之前摸摸儿子的头，对他说：妈妈出去一下哦，你累了就在垫子上和龟龟一起玩积木。小包子乖巧地点点头，眼睛依旧一瞬不瞬盯着传呼机，好似没等到今天早上来自他爹的语音传讯，就不准备离开房间似的。那厢老郑这趟去带来了10几个村民，都是渔场下岗的工人，没技术没文化，也没钱包渔场，唯一有的就是一把子力气。这大热天的没人顾他们打短工，正一个个家里蹲着发愁，听说岛上又要建房子了，哪有不乐意的，扛上工具就过来了。第224章包子跌倒。徐老师，王永杰笑嘻嘻的从一群人里蹦出来。徐随珠惊讶道，没等他问，王永杰自己竹筒倒豆子的说了：我不是高考没考上吗？我爸听说你这里招工，就让我过来了。徐老师你放心，我一定好好干，不会扯大家后腿的。老郑笑着道，老王想让他锻炼锻炼，渔场近期也没什么活，就让他来了。徐随珠听是这么回事，想了想，对王永杰说：我是想找你聊聊来着，我有个计划，
你先听，听完好好考虑，回去和大人商量商量。要是愿意就过来帮我，不愿意就当我没说。他把大湾口的开发计划说给王永杰听。王永杰听完傻眼，指指自己鼻子：我成吗？徐老师，你千万别因为帮我就把这么重要的任务交给我啊！受宠若惊。徐随珠笑了，这么大个工程，我哪会仅仅出于照顾才交给你监管？你别小看自己，人的潜力是无穷的。而且交给你的工作不是什么难事啊，就是偶尔替我跑个腿，签个协议，顺便看管一下工地。待遇方面，王永杰激动地打断道：徐老师，你这么看得起我，别提什么待遇，白干我都愿意。徐随珠乐了，这哪行？总归不会亏待你的。而且光你自己愿意也不行，回去跟家人商量好了再答复我。我爸妈只会比我更乐意。王永杰拍胸脯保证。老郑在现场从头听到尾，完了拍拍他的肩：阿杰，你出息了，以后好好干。可见读书是有用的，甭管考不考得上大学，这时候差别不就出来了？王永杰嘿嘿笑着，用力点了点头。徐随珠和工人沟通之后，就把监工的活交给了王永杰。眼下这种小打小闹的工地，没经培训也能胜任。不过大湾口的度假村一旦动工，那场面可就大了。是以徐随珠打算过几天去趟白金海岸的工地现场，一方面给傅大少送些余货，另一方面找他商量个事，看方不方便送王永杰去他那里，跟着正儿八经的监工好好学学。只要给他机会，相信进步一定很快。隆隆隆隆，这时天边传来一阵噪音，大家都抬起头来。直升机！王永杰兴奋地喊道：是直升机哎！徐随珠手掌遮着眼帘，望向噪音来源的天际。确实，一架直升机正从东北方朝这个方向飞来，好像还在徐徐降落，因此看得越来越清楚。老郑等人起先还很高兴能在这儿看到直升机，这回倒是担心起来，你一言我一语的猜道：瞧着像以前打仗的那种。你们说来，咱们这干什么啊？会不会是坏人？随，要不要躲一躲先？徐随珠眯眼看着那越来越近的直升机，心里也有些打鼓，正想应和郑叔的提议，但听王永杰惊呼一声：有人下来了！大伙儿抬头看去，确实有个人顺着直升机挂下来的软梯，三下五除二的从机子上一跃下来。徐随珠定睛一看，他说：好端端的日子，这儿怎么会有直升机？感情是陆大佬。于是安抚众人：事都罢，没事了，大家都忙去吧。老郑是见过陆大佬的，点点头佐证，大家便安了心，继续埋头挖起地基。徐随珠走上前，看着他一头被风吹乱的发型，忍不住想笑：亚运会不是还没开，怎么突然过来了？临时有任务，经过这里就顺便在这补给了，还能看看你们。陆迟霄迎着他温暖的笑脸，冷峻的脸柔和不少，回头朝稳稳降落的直升机比了个手势，让部下抓紧时间加油补给，半个钟头后出发。然后看向他，眼底含着笑，递过去一个钱包。这什么意思啊？徐随珠不解，想在你这打包点海鲜，顺便把工资上交了。前半句挺正常，后半句什么鬼？徐随珠当然不要，陆大佬却执意要给。收着，听话。不由分说塞到他手上，顺嘴问：小家伙呢？在哪儿玩？你还好意思说？提到小包子他就来气，习惯你每天3次发讯息过来，今天早上那次没等到，一直守着传呼机呢。陆大佬懊恼不已，抱歉，早上出来得急，没能去传呼中心。我去看看他。徐随珠想想也好，那你去吧，他在房间里，我去给你们备吃的。时间赶了点，只能挑简单的做了，你看着办就行。正说着，小刘提着个笼子从直升机上下来了。头儿，这个放哪儿？哦，对，陆迟霄接到手上给徐随珠看，不是想养狗吗？我给你弄了4只，都是一窝生的，前些天满月了，顺路给你带来。这是徐随珠弯腰凑近笼子，看清小奶狗的相貌，惊讶的猜测：难道是狼犬？黑背狼犬，血统纯正，等大一些，我来训练它们。这么小要怎么养啊？刚见奶的小狗崽子，徐老师无从下手。他以前没养过狗，看到小奶狗可爱是可爱，但一想到喂养问题，不由有些犯难。小刘，陆迟霄喊来小刘，让他跟去交接一下，又宽慰孩子妈：放心，好养得很。你跟去看小刘怎么操作，有什么不明白的，等下我再教你。我先去看看兜兜。陆大佬惦记儿子，3步并作2步来到生活区。小包子这会倒是没固执的守在传呼机前了，小身板也是会累的嘛。他和细金龟坐在垫子上玩着弹弓，不时扭头看一眼写字桌。陆大佬进来的时候，房里除了一娃一龟，再就是有孙万氏族的陆夫人，其他人都去灶房帮忙了。横竖没外人，看到儿子，陆夫人就毫不客气的把手上的蒲扇砸了过来，
瞧你干的好事！别闹了妈！陆大佬轻轻松松把蒲扇接到手上，我跟我儿子说几句话，一会儿就要走。这么赶？陆夫人这才反应过来，对哦，你怎么来了？你们领导不是不让你这段时间出京吗？临时有任务。第225章丈母娘看女婿，怎么总是派你去啊？除了你，你们单位难道就没别人了吗？陆夫人忍不住埋怨起来，是不是又是很危险的那种？别人不愿去，就推给了你。你怎么这么傻啊？现在不是光胆司令了，有媳妇有孩子的，万一……妈！陆迟霄无奈地打断道：“这个案子一直是我经手的。”上前揽了揽母上的肩，安抚道：“不会有万一，我有分寸。这个案子了结，领导答应给我多批几天婚假。结婚这么重要的事，他敢不批？让老头子找他算账去。”陆夫人挑眉对道。陆迟霄笑笑，绕过老娘，朝儿子走去。小包子早就听到他的声音了，正费劲地从垫子上爬起来，想要去传呼机呢。大概挺纳闷，明明有声音，怎么跟前几天的不一样呢？兜兜，陆大佬在他身边坐了下来，双手扶住儿子。小包子抬头看到他，表情有些懵。不愧是母子，瞧这懵逼的小表情，真当和他妈妈如出一辙。怎么，看到爸爸不高兴吗？陆迟霄放柔语调，生怕吓着儿子。爸，小包子试探地唤了一声。对，爸爸来看你了。爸。小包子终于意识到爸爸是活的，不单单是黑盒子里发出的声音，歪歪扭扭地冲进陆大佬的怀里，兴奋地尖叫，然后一个劲地往他身上爬，飞，要亲亲，要抱抱，要抛高高。陆大佬自然都满足他。细金龟伸着脖子，昂着头，羡慕地看着父子俩。龟龟，小包子终于想起还有这么个小伙伴，指指细金龟，飞，龟龟飞，有福同享吗？陆大佬，龟龟他会害怕。半晌找了这么个借口，呼噜，龟才不怕。小细金爬呀爬，爬到陆大佬脚边，昂起头，巴巴瞅着他，好似在说：“来吧，飞飞，龟也要飞飞。”哈哈！陆夫人还是头一次看到儿子吃瘪，对象还是只人话不通的海龟，笑得眼泪都出来了。那厢安顿好4只小奶狗的徐随珠快步来到灶房，他姑正坐在灶房门前的阶沿上退鸭毛。姑父早上来的时候顺便绑了2只鸭过来，他姑就忙开了，烧水、放血、退鸭毛，打算1只包笋干，1只做8宝鸭。林夫人和林玉娟也在这里帮忙，别的不会，退鸭毛还是比较容易学的，总不能真的1天3顿吃白饭吧？徐随珠过来说：“姑，兜兜爸出任务路过这里，停留时间不多，有什么方便他们带着路上吃的吗？”小陆来了啊！徐秀苑愣了一下，剑兵送来的吗？你姑父应该还没回去。徐秀苑以为和2位夫人一样，也是从渔村那边搭船过来的。徐随珠一边往灶房走一边说：“不是，是直升机。刚那个飞机声原来就是他。当时他们仨都在灶房，是听到有隆隆的飞机声，没想到是侄女婿。”徐秀苑连忙站起来，拿围裙擦着手说：“灶上卤了茶叶蛋，要不都给他们带去。我们想吃，下午再卤好了。虽说天热，鸡不容易下蛋，可架不住数量多啊。今天这只鸡下一个，明天那只鸡下一个，攒起来就有不少了。天热担心放不住，时不时煮1锅5香茶叶蛋给大家当点心。这不，今天早上正好卤了1锅。”徐随珠掀开锅盖看了眼，约莫40、50个，留了几个给孩子们当点心，其余都打包装进了篮子。住在岛上，想吃随时能卤，而他出门在外，长途跋涉的吃点新鲜的不容易。除了茶叶蛋，徐秀苑还麻利的烧热油锅，快火爆炒了几斤椒盐濑尿虾，接着拎起养在海水缸里的大龙虾说：“这个也弄2只给小鹿尝尝。”另一口灶眼上同时烧水焯了一批青口、贻贝、牡蛎。徐随珠则把前几天做的鱼片、虾干等新鲜干海味拿出来，干燥器皿不够，包裹格里的保鲜盒也贡献了几个，还用干净透气的布袋装了些紫菜、熟虾皮，热水一冲就能当汤喝，天热还能给他们补充盐分。也不知飞机上要待多久，水分补给够不够？徐随珠咕哝道，想了想说：“姑，要不挑几个西瓜给他？多挑几个。”徐秀苑接道：“我们想吃，地里还有一批，墙角那些，要不都让他带去吧。”接着又说：“可惜鸭子还没上锅，要不还能带个8宝鸭，只停留半个钟头，实在太赶了。”徐随珠抽抽嘴角，这莫非就是丈母娘看女婿，越看越欢喜，不禁同情他表哥。表哥每次来岛上，只有被使唤的份。那啥，有需要我帮忙的吗？林玉娟走过来问，表情有些别扭，但比起刚来那会好太多了。徐随珠也没客气，时间确实有点赶，让他帮忙打包桌上的干货，他则去灶房角落挑西瓜。林夫人走过来，
笑眯眯的看着闺女问：“放下了？”妈，你说什么呢？林玉娟差点想捂林夫人的嘴，飞快的瞥了眼走到墙角挑西瓜的徐随珠，庆幸她没听见。林夫人忍俊不禁：“这有什么？你陆伯母自己都跟随随说了，以前想撮合你和阿萧的事，可惜没成。男婚女嫁，肯定是要双方都满意的嘛。没成也没什么。”林玉娟傻眼：“那他都知道了？肯定知道啊，人家又不是傻子，有资格被外大那批老教授猛夸的，能不聪明？”林玉娟，好丢脸啊！林玉娟好想捂着脸就这么落跑算了，可提出要帮忙的是他，还没打包好就跑不太好吧？只得瞪一眼林夫人，再偷去一眼徐随珠，憋憋屈屈的，直到把桌上的干海味全部打包完毕。徐随珠把挑出来的大西瓜放进箩筐，又去蔬菜的摘了些新鲜瓜果，顺道喊了王永杰和另一个年轻小伙过来，帮忙把箩筐抬到直升机那边。小刘和王虎已经补给好燃油和淡水，正蹲在沙滩上看海景，看到西瓜欢呼一声扑了上去。第226章，老子只有一个爱。徐随珠等他鼓把新鲜海味焯熟的焯熟，葱烤的葱烤，快到陆大佬说好的时间了，连忙提上大篮子，气喘吁吁的赶到房间，见现场的气氛似乎有点诡异，他顿了顿，疑惑的看向陆大佬：“怎么了？难道小包子很作很闹？不应该啊，你问他。”哈哈哈哈！陆夫人笑得停不下来，两只小的实在是太逗了。陆迟霄无奈的神情足够说明一切，看了眼时间，必须得走了，掂了掂怀里的儿子，柔声说：“爸爸要去工作了，多多乖乖听妈妈、奶奶的话。”小包子似乎听懂了，眼睛里迅速蓄满2泡泪，小嘴一瘪一瘪的，不，呼噜。细金龟前爪一抬，搭在大佬鞋面上，积极响应小伙伴的号召，不许走。陆大佬，这种分别的场合他还是第一次遇到，转头求助孩子妈。徐随珠能怎么办？眼珠一转，帮着哄道：“豆豆，我们去看太爷爷他们钓鱼好不好？”不想看钓鱼啊？那去捡螃蟹、捡海螺、抓跳跳鱼。说了一圈他平日里喜欢的游戏，谁知都是摇头否定。那要不妈妈带你去游泳怎么样？想起小包子似乎很喜欢玩水，徐随珠不遗余力地诱惑道，像龟龟一样在水里游来游去。点点也在那边，我们一起玩水去好不好啊？果然，小包子对这个提议似乎挺动心，可还是不舍得离开包子爹，恋恋不舍地瞅瞅陆大佬，又瞅瞅徐随珠。走，爸爸送你们过去。陆大佬左手抱儿子，右手拖着个小海龟。没办法，戏精附身的小家伙没满足他飞飞的心愿之前，趴在他鞋面上装死。人家托塔天王托宝塔，他陆大佬托海龟。陆迟霄送他们到了养殖区，此刻的海面风平浪静，金沙点点眯着小眼睛浮在海面上晒太阳，看到他们过来，高兴地往岸边又凑近了几分。小包子成功被转移了注意力，陆大佬得以顺利脱身。别忘了东西。徐随珠小声提醒。他深深看了他一眼，本来要走的人忽然又折回来，重重地拥他入怀，抢在他抗拒之前撒娇道：“就抱一下。”时间紧迫，想多抱会儿都不行。松开他后，替他把吹乱的头发夹到耳后，低笑着说：“记得想我啊，徐老师。”直升机休整后再度起航，继续往南境方向飞去。机上，小刘看着夹在后排座椅间的一箩筐西瓜，眉开眼笑：“头儿，嫂子对我们太好了。”“是对我好。”陆大佬斜睨他一眼：“跟你有什么关系？”“对。”小刘忍着笑立马改口：“当然是对头您好，我和虎哥充其量就是爱屋及乌的那个屋，这还差不多。”陆大佬调整了坐姿，开始拆孩子妈给他打包的吃食。小刘使劲嗅了嗅，似乎闻到一股熟悉的鲜味，再嗅，好香好香，好像在哪里吃过，鼻子真灵。陆迟霄笑骂着扔给他一包鱼片，省着点，每人一份，吃完没有？谢谢头儿。小刘打开，拿起一片正要吃，忽然意识到什么，扭头问：“那什么，头儿，难道上回那些鱼片、虾干不是买的，是我嫂子的手艺？”“所以才说外头买不到呀。”陆大佬与有容焉的弯弯嘴角。“天啊！”小刘惊呼：“我太有福气了，吃了那么多我嫂子做的美食。”驾驶舱里的王虎听不下去了，用吼的问：“小刘，你什么时候吃过？”“就上回去南京，回来后也吃过一次。”王虎磨牙霍霍报告。我想打他。陆大佬眼皮子都没抬一下，跟个孩子似的，还在兴致勃勃地拆海鲜大礼包，除了鱼片、虾干、椒盐皮皮虾，竟然还有2只蒜蓉开背的锦绣大龙虾，光雪白饱满的龙虾肉就装了满满一饭盒，篮底还躺着20几个卤好的5香茶叶蛋。哇，这是大龙虾，这是茶叶蛋，真香，还热乎乎的。头儿，
嫂子对你真好，这回没说错吧？陆大佬听着顺耳，大方地分了他一些。王虎酸酸地道：老大，松哥没说错，你果然有了新欢，忘了旧爱。什么乱七八糟的！陆迟霄指着他笑骂，要不是在机上，早就一脚踹过去了。好好开你的机，一会儿有你吃的。是。王虎眉开眼笑，就知道头儿还是爱他的。靠在椅背上闭目养神的陆大佬却在想，什么新欢旧爱的，老子就一个媳妇，那就是貌美如花徐老师。貌美如花的徐老师此刻正带着儿子在风平浪静的海岸边玩水，不经意打了个喷嚏，吸吸鼻子，问扑腾的贼欢的小包子：兜兜冷吗？要不要上岸了？不，他还没玩够呢。龟龟，哥。小包子抱着大海龟的脖子，骑在他背上，和小海龟捉起迷藏。金沙点点也靠了过来，然而他的个子实在太大了，养殖区妙小装不下他。只见他可怜兮兮地凑近养殖网，脑袋一拱一拱的，好在力道不大，要不就起大浪了。咕，我们也来了。翠翠、壮壮一个脖子上套着个黑胶救生圈，一个抱着个封盖的塑料大水壶，跑过来加入到玩水行列。徐随珠扶额，看来以后还得在岛上挖个游泳池出来，一个个都这么喜欢玩水。好在吴美丽和林玉娟也跟过来了，否则就算翠翠会狗刨，壮壮套着救生圈，他一个人管仨孩子还是会担心。3个大人嘛，正好一人负责盯一个。既然下水了，就让他们玩个痛快。妈，骑在大海龟背上的小包子朝徐随珠递来一块阳光下熠熠闪光的不规则石头。咦？林玉娟凑过来看了眼，这是红宝石吗？徐随珠也认出来了，应该是吧。他指指石头，问儿子：兜兜，这个是哪儿来的？龟。小包子手一指细金龟，小细金昂着脑袋钻出水面，等着大家的夸奖。3个大人，你看看我，我看看你。第227章新晋团宠。徐随珠心里想的是，难道又是从那艘沉船里摸出来的？说到沉船，他本想找个机会和陆大佬提一嘴的，通过他上报国家。毕竟临海里发现的宝藏都属于国家财产，更何况这是一艘极具考古和历史纪念意义的沉船，升斗小民可不敢独占，占了心中也不踏实。可一开始没想好怎么说，后来事情一多，给忙忘了。寻思等他这趟任务回来，就告诉他。至于怎么发现的，海龟领他去的，他会信吗？吴美丽和林玉娟想的就天马行空了，这莫非难道是一只寻宝龟？真能干啊，居然连别人掉在海底陷入淤泥的红宝石都能找出来。细金龟得到夸赞，又吞了一勺吴美丽一高兴赏给他的饵料，心满意足地扎回海里，继续和小包子嬉戏去了。一旁的金沙憨憨地拿脑袋蹭蹭养殖网。好，你也来一勺。吴美丽无奈又好笑，感觉像是多养了俩孩子。大海龟看着自从和人类相处以后，跳脱的性子不仅没收敛，反而越来越抽风的龟孙子抽搐着嘴部神经。如果龟和人一样构造的话，不忍直视地转过头去。真不想承认这是他家的孩子，是神龟一族的后裔。中午吃饭的时候，老爷子听说小孙子来过，只待了半个钟头就走了，不无遗憾地说，应该让他看看这桶鱼的。老头子，我的钓鱼水平见长啊。那小子以前老笑话我钓鱼打瞌睡，睡一觉起来都没鱼来咬钩，哼，合着您老只是遗憾这个。陆迟领子关心地问了句，阿萧应该是临时接了个任务吧，要不这段时间上头不会放他出京，这跟亚运会有什么关系吗？徐随珠不解地问。亚运会期间，京都鱼龙混杂，领导身边随时需要人保护。原来如此，这么说来，他这趟任务想来真的很紧急，没见中途补给都这么赶。看着物资和细金龟玩得开心的小包子，徐随珠心里默念了句一定要平安回来。回过神，听到大家都在聊细金龟不知从哪儿扒拉来的红宝石，便拿出来给大家欣赏。老爷子接过去看了几眼，问他想留着收藏还是卖了，卖的话他可以帮忙。傅老和李老这回倒是没对老友，一致点头，对，老陆认识拍卖行的人，拿去拍卖才能把价值最大化，一般的珠宝店不压你价就不错了，想赚几倍是不可能的。徐随珠想着福聚岛建设才刚开始，后期还需不断投入，资金链要是断了，海岛开发就滞缓了。原打算抽空跑一趟海城，找鉴定所鉴定之后再找金店出售，如今听几位老爷子的口吻，寄卖不如拍卖，这道理他也懂，那不是没门路吗？既然老爷子拍卖行有熟人，那肯定选择拍卖啊，有钱不赚是傻蛋。徐随珠二话不说把红宝石给了老爷子。陆老爷子自己肯定不回京都，而是交给身边做事最稳妥靠谱的小赵同志，辛苦他跑这一趟，顺道给苦逼兮兮上班的儿子捎点海味。小赵，你顺便替我捎封信给老陆。陆夫人不知想到了什么事，连夜赶了一封家书出来，
第二天交给小赵，回头有东西托你捎回来，提醒老陆别忘了。小赵点点头，如数将捎带的信和吃食送达陆战锋处。陆战锋看到吃的，习惯板着的脸软和了神色，嘴角还微微上扬，心道：一个两个的还算有良心，晓得我在京都坐镇很辛苦，特地派人给我送吃的。可一拆开他媳妇让小赵同志捎来的信，还没收回的上扬嘴角狠狠抽搐了一下。啥？不是专程给他送吃的来的？是为了儿媳妇意外收获的红宝石顺利送拍卖？老陆同志幽怨了，没好气的瞥了小赵同志一眼。冷静冷静，他不想迁怒。小赵同志没明白陆家长的这个眼神，想了想，来之前陆夫人有交代，有什么东西要他捎回去。这孩子特实诚的问，夫人说有东西要我带回去，是现在带走，还是等回去之前再过来取？陆战锋更幽怨了，顺路给他捎点吃的，还要他干活。他媳妇让他捎的不是别的，是钱，现金。可家里哪有这么多现金啊？这不就得跑银行取了？搞半天，这堆吃的是跑腿费。除了现钞，陆夫人还让他把写字台中间抽屉那张以小儿子名义办的存折拿出来，去趟工商银行换成自己省工行也一样可以支取的存单。哦，还有小儿子的身份证，这个也要捎回去。总之，陆战锋又是家里又是银行，连轴转的跑了2趟，才算把媳妇吩咐的事办稳妥。回来看到老爷子让小赵捎来的吃食，心里总算有些宽慰。可一想到老头子几个住在海岛上，成天有吃不完的海鲜，钓不够的鱼，身边伴着斗不腻的胖孙子，不要太狭义，顿时又有些没好气。琢磨着今年肯定来不及了，明后年要不依媳妇的意思打申请办内退。不说让小赵同志不远千里捎去的一堆新鲜干海味，成功勾起了苦逼兮兮上班的陆家长想要提前退休的心思。单说大功臣系金龟，凭着红宝石一跃成了福聚岛的团宠。大伙儿看到他手头有吃的都会喂他一点，还给他取了个福气龟的花名。老一辈里个别比较迷信的，看到他还会虔诚的拜一拜。这下小戏精更嘚瑟了，在岛上爬的时候，脖子伸的那叫一个长哟，整一副趾高气昂状，连着几天都这样，也不嫌累。不仅如此，还经常跑去吴美丽那里打劫饵料。以前是能蹭一点是一点，现在仗着大伙儿宠他，借机蹭吃蹭喝都不带害臊的。好在个头小，再能吃也多不到哪儿去，不像大家伙点点，那才叫真正的无底洞。大海龟见人类对自家龟孙子这么照顾，老脸难为情啊，于是3、5不时就往福聚岛撵海鲜。上回不是来了个龙虾群吗？这回就换个带鱼潮，过阵子再来个虾蟹大会，时间也掐得刚刚好。每次都是趁林国栋出海捕鱼回来，在福聚岛经停的时候。第228章鸟枪换大炮。林国栋起初以为运气好，没多想，几次以后觉得奇了，问徐随珠：“随随，你是不是往小湾口撒饵料了？”“没啊。”徐随珠说。“那是怎么回事？”林国栋摸摸脑袋，倍感困惑。最近湾口一带经常性的突然间冒出很多鱼虾蟹，还成群结队的。徐随珠心里一转，怀疑是大小海龟搞的事，于是跑到养殖场问大海龟。龟爷爷被他喊出水面，高深莫测的看了他几眼，丢给他一个富含深意的笑眼后，又潜回珊瑚丛去了。应该是他想的那样，没错了。徐随珠一抚掌，回去对姑父说：“没事的，估计是回流鱼群吧，养殖区一点也没受影响，所以不用担心。”林国栋听侄女这么说，也就不再多心，但每次回来都会在小湾口下几网，要是没网到成群结队的同种渔获，他反而有松口气的感觉。身为一个渔民，竟然害怕渔获太多，想想也是醉了。渔获一多，渔场生意自然就好。这个月因为家里有客人，徐秀苑放弃了去城东菜场摆摊零卖的小生意。自从林氏渔场的招牌因镇中的学生家长口耳相传免费宣传，当地一些大排档、小饭馆的老板也上他们这进货来了。加上友谊饭店见他们渔场渔获量上来，海鲜这一块全都从林氏渔场进了。一方面图省事，另一方面也是最重要的一点，林氏出品的海鲜那是真叫新鲜。这么说吧，把多家供货商送来的海鲜放一块评比，无论哪个品种，大家按新鲜度和个头大小评出来的最佳海鲜皆出自林氏渔场。这种情况下，王有志要还是照原先那样多加采购，那就太傻了。这么一来，8月份生意不减反增，且是大大的增。这不还没到月底呢，就有10万毛收入了。在万元户都还比较稀缺的年代，月入10万是多么激动人心的事。一家人激动的就差买挂鞭炮来庆祝了。随随，上次听你说你有熟悉的同学在海城的造船厂，是不是真的？林国栋红光满面，搓着手问侄女。跟当兵的希望鸟枪换大炮一样，渔民同样希望有一条能出远海的大渔船。上回团的钱买了货车，导致渔船升级计划不得不往后延。
这回总该轮到他了吧？不过还是担心婆娘会拿去起楼房，这不迫不及待的来找侄女打听了。徐随珠早就盼着这一天了，她也很想体验一番海蓝星的多便利渔船，当即说：“是真的，姑父你决定换大船了。”行，我正要出岛一趟，你等我消息啊。趁着还没开学，时间自由，徐随珠决定这几天就去趟海城。家里几位女同胞听说后，提议一起去。你一个人带着豆豆怎么行啊？万一再来次上回那样的，陆夫人差点说漏嘴。听儿媳妇说，孙子差点被人拐子抱走那事，他姑姑一家还不知情，于是连忙改口。正好我和小娟妈妈很多年没去海城了，干脆一起吧，随姑姑、嫂子也一块儿去吧。投放饵料、喂狗仔的任务可以交给小李他们的吗？3位老爷子的手下和陆大少的护理兼保镖，加起来能凑3桌麻将了。急，2个出来喂母辈。来狗，这不难胜任吧？老爷子大手一挥，行，你们去吧，就当是放个假，痛快玩几天。这儿有我们守着，只管放心。倒是娘子军出行，没个男人保护，老爷子不放心，于是点了2个保镖，小武、小许跟着。刚准备启程，变天了。听气象预报说是有台风来袭，虽然中心不在他们这，而是在邻省沿海，但老爷子他们对台风陌生，个别甚至还是第一次经历。徐随珠和他姑嫂子都不放心，决定等台风过境了再出发。台风尾巴扫来时，风大雨大，幸亏老郑带着工人提前检查了风力发电机和蓄电房，一切安好，中途没断电。否则这鬼天气闷在屋里，又不能开窗，再没有风扇通风，还不闷死个人啊？有风扇，还有电视可以消磨时间，大家围坐在一起，包着落花生，啃着脆黄瓜，倒也别有一番趣味。随生兜兜那会儿也是台风天，徐秀燕回忆起来说道：“那次风力比这强多了，渔场给我们放了假。我和老林刚到家，随说不小心坐了一跤要生了，离预产期还有好多天呢，可把我们俩吓得。这会儿想起依旧心有余悸。后来呢？”林玉娟忍不住问：“如此健康壮实的小包子，竟然是早产儿？”完全看不出来，下意识地瞥了徐随珠一眼，不由想，假如换成自己，恐怕天天以泪洗面了吧。这一刻，他不得不承认，这个情敌他是钦佩的。后来啊，徐秀燕笑着说：“当然是平平安安的迎来了我们的宝贝乖豆啊。说起来也算运气，台风天放假，没人串门不说，在家还能给随弄点商水催奶。要上班的话就够呛了，哪好意思连着请那么多天假。”陆夫人就坐在他边上，闻言拍拍他的手：“辛苦你们了。有句话我老早想说了，随有你们这么好的姑姑姑父，是他的福气，也是我们的幸运。”徐秀燕忙说：“应该的，自己的嫡亲侄女，兄弟又遇难去得早，难道放任不管吗？哎，你们别客气来客气去，结成了亲家，以后就是一家人了，互帮互助，应该的。说到福气，还得数我们豆豆最有福相。”老爷子笑盈盈的接道。他一说话，嘴上2撇胡子就抖啊抖。坐在徐随珠腿上的小包子大概看到了，一瞬不瞬盯着那2撇胡子看，认真的小表情萌的哟，逗乐了老爷子。挑了颗最嫩的落花生，包了喂给他。见小包子眼睛还盯着他的胡子，嘴巴下意识的张开，啊呜一口将花生吃到嘴里，抿着嘴细嚼慢咽，不多久又张开小嘴等着投喂。哈哈哈！老爷子爽朗的笑起来，其他人见了也忍俊不禁。第229章真戏精。陆夫人被孙子的举动萌化了，伸手接过去亲了小包子一口：“乖宝，盯着你太爷爷看什么呢？都目不转睛了，看我的胡子呗。”老爷子得意的捋了捋胡子，逗小包子：“是吧，兜兜？是在看太爷爷的胡子吧？好不好玩？把胡子剪下来给他玩，那才是真的疼他。”父老和李老出馊主意：“去，我逗我宝贝曾孙子，你俩瞎起什么哄？想热闹找自个孙子生去。”提到这个，父老和李老满肚子槽点无处诉。你说他们2家随便谁家的孙子拉出来都比陆家多，偏最先抱上曾孙的居然是陆老头，这太不科学了。回头问问阿萧，到底使的啥手段，把小徐这么好的姑娘骗到手，还给她生了个这么可爱的大胖小子。徐随珠见话题扯着又扯自个头上来了，连忙端出好吃的好喝的招呼大家：“随，下午这顿不喂真不要紧。”吴美丽透过窗户看着外头问道：“尽管只是台风尾巴，但相比平时下一阵就停，对日常生活不痛不痒够不成麻烦的阵雨，台风雨就猛烈多了。庆幸的是，养殖场几天前刚加固过支架和养殖网，细金龟自由进出的门终于被吴美丽发现了，担心别的大鱼或海龟也从这里进来，把辛辛苦苦培育着的猪母被搅和了，那不得心疼死。于是花了2天功夫，把整个养殖场加固了一遍，并把那道缝隙给填塞结实了。这么一来，细金龟没法走捷径，缠着吴美丽讨饵料，
破坏了他的方便门，总要给点什么补偿他。加上他最近风头无量，成了福聚岛的团宠嘛，稍微撒撒娇，吴美丽就心一软，给他添一大勺饵料。午后这顿饵料更是成了细金龟的下午茶时间。吴美丽倒不担心他，这小家伙多精啊，这顿没吃上，下顿肯定主动找你补回去，不给补就赖你斜背上，走哪都得拖着他。吴美丽担心的是猪母辈，风大意味着浪大。养殖场虽然位于湾口内侧，可整个海面波涛汹涌，养殖场不可能不受影响。没事的嫂子，少吃一顿饿不坏。徐随珠说，这种恶劣天气，猪母贝躺在海底还是很安全的，倒是人去海边投饵料很容易出事。随随说的对，人都难免有饿肚子的时候，何况这些养殖户。亲家嫂子，你就甭挂心了，一切等风平浪静了再说。听老爷子也这么劝，吴美丽笑着点点头，安全第一嘛，随随经常和我这么说的。正说着，门外传来笃笃的响动，起初谁也没在意，直到笃笃声不断，大家才注意到，互看一眼，皆很纳闷，什么声音？不会是瓦片被风吹下来了吧？那也不是这样的声音。老爷子示意保镖小许开门去看看。小许一眼走过去，拉开门，风夹着雨水灌进来，一只海龟可怜巴巴地挨着门槛，不断用坚硬的贝壳撞着木头门槛，发嘟嘟嘟的声音。小细精，你怎么在这儿？大风大雨的，怎么不回你海里的家去？这个时间在外面多危险！徐随珠见是细金龟，把他抱了进来。呼噜呼噜，细金龟冲他叫了2声，然后娴熟地摆出一副讨食姿势。娘的，真是吃货！为了一口饵料，小命都可以不要。细金龟却无辜地瞅着他，看得其他人纷纷替他说话。看他这般卖力地冒着风雨爬过来，就喂他吃点吧。肚子饿起来，确实受不了。不就一点饵料吗？不够我帮忙一起做。亲家嫂子，这饵料怎么做的？徐随珠叹气，往龟嘴里塞了一颗。不服谁，就服你个真细精！呼噜，真细金龟回了他一记愉悦的叫声。有了细金龟的加入，屋里头更加欢笑声不断了。隔壁屋打牌的工人竖着耳朵听了会儿，咧嘴笑起来。这家子的关系真好，从没见他们红过脸。东家的性格也好，打从来这里上工，我还没见他光火过。上回那谁种树苗的时候不小心把茶树苗踩断了一株，他反过来安慰说没事的，这批树苗根须结实，断了也能活。要换成其他东家，不发火就不错了，还指望给你好脸色看。老郑出了一张牌，点头接道。随随的性格像他爹，铁军在时也从没见他和谁红脸，可惜好人不长命啊。倒是他婆娘，不说这个了，打牌打牌，难得有2天空闲，痛快打几把。台风走了，又要忙了，是不是要盖度假村了？说到度假村，大伙儿来了劲。老郑是看过度假村蓝图的，转述给他们听，个个听得眼睛都直了。这真的是未来海岛的全貌，简直像世外桃源，人间天堂。所以个个卯足劲的想要参与到这项大工程中。等度假村建成后，有没有机会进去享受一晚还不好说，但参与建设就在当前，待遇好不说，以后和人聊天还能多项谈资。就这样，台风尾巴扫到的这几天，除了偶尔披着蓑衣穿着高帮胶鞋去菜地、药铺看看排水沟是不是正常排水，上山查看蓄电房是不是正常工作，大多数时间都在屋里。徐秀燕婆媳俩基本在造房，想着法子给大伙儿做好吃的。善光土豆就消灭了一麻袋，不是炸薯条就是煎薯饼，当然了，还有兜兜的鸡汁土豆泥。吴美丽不用去喂饵料，多了不少空闲，就包了很多豆瓣，留了些蒸熟后和面做成豆饼给孩子们加餐，其余的炸得酥酥脆脆的给老爷子们下酒。每这时候，细金龟就会爬出来，在大伙儿跟前刷存在感，这个手里片根薯条，那个手里片颗豆瓣。小包子有样学样，蹭到老爷子跟前换生态，吃到一颗老爷子讲给他的酥豆瓣，笑得见眉不见眼。2只小的简直就是开心果，使原本无聊的台风天变得趣味横生，欢笑不断。第230章脚丫香吗？不知不觉，台风过境，雨过天晴，好美啊！看那天空，干净的像洗过一样。林玉娟惊喜地指着天海交接的地方赞不绝口，确实美。终于领会到碧空如洗这个词的真正魅力了。想当年也是中文系才女出身的林夫人不由感慨，要是有相机就好了。陆夫人也遗憾来的时候太匆忙，忘记把相机带来了。没事，这种风景常有的，以后有的是机会。徐秀燕笑着接了句：陆夫人、林夫人完全没有被安慰到。台风一走，林国栋就驾着渔船笃笃的来看他们了。怎么样，岛上没事吧？这几天他和儿子忙着雇渔场，再者海浪那么大，中途想来看看也有心无力。我们这儿好得很，不就是台风尾巴吗？除了树枝摇晃的厉害了点，雨水急了点，
别的啥事都没有。倒是渔场怎么样？没受太大影响吧？徐秀苑关心地问。林国栋摇摇头，渔场没事，就翻白了几条。翻白及鱼肚皮朝天，死了。不过他顿了顿，笑起来，倒是浪头打进来的鱼比损失的要多。这场台风来了又走，他们渔场不仅没亏，似乎还赚了。他来之前问了隔壁2家的情况，比自家差得多，看来是位置的缘故。徐秀苑听了也不由欢喜，又有鱼蹦进围栏了。上次是野生黄花鱼，这次什么鱼？就附近海域常见的那些。我赶着过来，没仔细看，让舰兵在清理。理好了，明天送一趟饭店。正说着，去养殖场投喂饵料的吴美丽激动地跑回来，随，声音都颤抖了。嫂子怎么了？徐随珠抱着小包子从里屋出来。不得了！吴美丽气喘吁吁地说，养殖场冒出了很多鱼，大的有这么大。她比划了一下。徐随珠惊了一跳，这么大？那母贝情况怎么样？千万别被吞了，或是霍了。我还没下去看。吴美丽抹了把汗说。她刚撒出一把饵料，就见水面翻腾，涌过来一大波鱼，大的目测有100来斤，而且不止1、2条。这还了得？前儿把养殖网塞结实，防的不就是这个吗？一急之下，赶紧回来搬救兵。走，看看去。徐随珠抱着小包子走得飞快，其他人也跟过去看究竟。一行人匆匆赶到养殖场，果真，养殖区的水面不时有鱼儿跃起，个头确实大，量也不少。乍一看，黑压压的，难怪吴美丽惊吓不小。这么多鱼，该不会也是浪头打进来的吧？想不明白，先忙眼下。林国栋把渔船开到养殖网外围，再往里抛渔网捕鱼。这些鱼也狡猾，见外围有危险，齐往内侧游。徐秀苑就蹲守在岸边下网，小徐等保镖在旁边搭手帮忙。2口子你一网，我一网，跟比赛似的，网起了很多成年大鱼。鱼！小包子看到这么多鱼，欢快地拍起小手。看大人捡，他也想蹲下来捡。当然，大鱼是绝对不敢让他碰的。有些鱼个头比他都大，打到身上连大人都觉得疼，更别说细皮嫩肉的小包子了。陆夫人引导着他捡些小鱼小虾，顺便训练他的手指灵活性。徐随珠见捕的差不多了，换上潜水服，下去查看母贝。靠近岸边的浅海底，虽不像深海底，任凭海面狂风大作，暴雨肆虐，海底依旧安静如鸡。这里的海底深度不够，多少还是有点影响的，但总体状况还不错。徐随珠挨个母贝查看一番，而后把他嫂子准备的饵料投放了，就回了岸上。这时，被遗忘的细金龟终于紧赶慢赶地爬到了众人跟前，也不知在高兴什么，一个劲地冲人呼噜的叫。要是有人懂龟语，就会明白，他是在说：人类，龟的祖祖聪明吧？趁浪大给你们送了这么多蠢鱼进来，想跑也没地儿跑，还不速速拿好吃的感谢龟？哦，祖祖年纪大了，不能乱吃东西。龟年轻，龟替祖祖吃。听是别想听懂了，但丰富的龟表情成功逗笑了大伙儿。呼噜，呼噜，笑什么笑？严肃点！哎呦喂，人类怎么这么愚蠢哦？连龟话都听不懂。摘下头套的徐随珠抬眼就看到真细金一脸鄙夷地瞅着陆夫人等人，不由笑出了声。小细金，你又做什么又？不懂细金2字深意的细金本金爬到徐随珠面前，呼噜呼噜，快给龟奖励！别闹，这会忙着呢，等下再陪你玩。徐随珠让他别来岸边凑热闹。小徐几个正在扯网，万一不小心踩到他就不好了，来不及缩回龟壳的脑袋也是很脆弱的呀。然而细金龟没领会他的意思，还道这个人类不厚道，收了他祖祖回家前留下的礼物，却不肯回礼，当即装死趴在他刚脱下脚蹼还没穿鞋的脚背上。徐随珠抬脚抖了抖，没抖下来，忍不住笑：我的脚丫子香吗？继续装死中，死龟怎会有反应呢？吴美丽看他那无赖样，就知道他是想讨饵料吃，笑着把喂母贝剩下的饵料舀到勺子里递过来。本来还在装死的细金龟立马生龙活虎，这家伙真是有奶就是娘啊！徐随珠抽抽嘴角，刚想走开，又被细金龟绊住了。人类，别以为拿这点吃的就想打发龟，龟也是有原则、有追求的。龟想吃最上等的美味，不给不许走。徐随珠好气又好笑，但还是趁其他人不注意，给了他一颗饵料。去，到海里消消食，游个10圈8圈再回来，别还没长大就胖成个球了。细金龟小眼睛无辜地瞅着他，别装傻。徐随珠白他一眼，我知道你听得懂，不想去消食？行啊，那就别想着有下一顿喽。细金龟，好吧好吧，人类真麻烦。
细金龟慢悠悠地爬到海边，顺着涌过来的一波海浪，一头扎进大海母亲的怀抱，悠哉悠哉地转起圈圈。第231章大丰收。岸上，徐随珠一行人忙着收拾渔获。大丰收啊！这是老爷子们闻讯赶来，看到这一幕，仿佛回到了几十年前集体公社那会儿热火朝天翻鱼塘的场景，不禁开怀畅笑。我说老父啊，咱们哪还用去北岸钓鱼啊？在这儿甩几竿，保管钓起来好几条。爷爷，那你们就在这儿钓吧。徐随珠笑着道：“肯定还有漏网之鱼，我这母贝养殖场不是太欢迎大鱼加入，万一给我搞破坏怎么办？”行，那我们就不客气了。老爷子们乐呵呵的让保镖展开小马扎，坐在岸边垂钓起来。中途偶尔聊聊天，逗逗小包子，也不是非要钓到鱼，钓的就是一种心情。其他人继续分拣渔获。天热不耐放啊，徐随珠想了想说：“分些给工人吧，就当福利了。台风天刚过去，给他们放2天假，不扣工资，再拎2条鱼回家看看。”徐秀燕觉得有道理。这个月岛上活没断过，先是装发电机蓄电房，紧接着扩建生活区，如今则是挨个山头清理杂草，铺心铺肝的为福聚岛的明天而出力，是该发点福利，犒劳他们。行，美丽，你去知会老郑一声，让他带几个人来抬鱼，分完鱼搭你加工的船回家，后天准时回来上工。哎，吴美丽找到正在小南坡开山地的老郑，转达了这个好消息。边上干活的工人不等老郑宣布，先嗷嗷的欢呼起来。东家竟然给他们放带薪假，还给他们发鱼当福利，这么好的东家，上哪儿去找第二个啊？公家单位福利好，但不会给他们放带薪假，个体企业倒是会给你放假，但不带薪，做1天活算1天工资，也没额外的福利。于是这帮工人更加坚定信念，要跟着徐随珠干，拎上鱼，挤上邻国洞的小渔船，跟过年似的喜气洋洋回家去了。岛上的人当晚也吃了一顿全鱼宴，其中一条鲷鱼被徐随珠做成了生鱼片，调了一碟徐氏出品的蘸酱，为免老爷子们第一次接触生鱼片吃伤肠胃，特地在蘸酱里滴了小半滴基础保健液。不出他所料，这道生鱼片成了当晚最受欢迎的菜色。除了几个孩子肠胃弱，不敢给他们尝鲜，其他人吃得赞不绝口。说到生吃，随上回钓到的大马哈鱼也很好吃。徐秀燕想起来说道：“大马哈鱼，那又是什么鱼？”老爷子自从来了岛上，彻底成了个好奇老宝宝。徐随珠解释，就是鲑鱼，因为它产卵期间总会回游到出生的河里，幼鱼期常在河里的鲑鱼，我们这里叫大马哈鱼，长大以后回到海洋的就是三文鱼。不过这一带海域很少见到三文鱼。哦，原来就是三文鱼啊，那我倒是尝过一次。陆大少难得发话，他对美食虽谈不上研究，但早年京都第一家海鲜大酒店开张的时候，曾被同僚邀着去尝过鲜。但在他印象里，所谓的三文鱼片还没有弟媳妇今天做的鲷鱼片好吃。徐随珠听他这么说，忍不住笑起来。那你应该是没尝过最地道的三文鱼刺身。三文鱼也分产地的，在纬度越高的冷水域生长的三文鱼，因为要御寒，所以脂肪含量相对较高，鱼的活力强，肉质更鲜美。假如是我们国家北方海域出产的，那味道相对要次些。听随这么一说，我们都想尝尝最地道的三文鱼做的生鱼片了。陆夫人哈哈笑道：“这不是马上要换大渔船了吗？大渔船走得远，到时去三文鱼的家乡捕捞。”父老开玩笑地说：“老林换渔船资金够不够？不够我来添，以后捕到正宗三文鱼，别忘了喊我一起吃就行了。这么好的事，哪能让你一个人占呢？算我一份。”李老也说。徐随珠抽抽嘴，驾着渔船跑挪威附近的公海捕三文鱼，谁说年纪越大越保守？瞧这脑洞大的，连他都自叹弗如。不过提到买渔船，台风走了之后，他们也该出发了。再拖拉，暑假要结束了。于是一行8个大人，3个孩子，外加一只仗着团宠的身份，死活要跟出来见世面的细金龟，浩浩荡荡出了岛。徐随珠也很无奈，可细金一附体，没谁扛得住。加上因为红宝石的事，最近在岛上可谓是风头无量，一撒娇一卖萌，好了，8大3小11口人，5大3小毫无抵抗力的一致倒向他那边。其中属小包子最起劲，一个劲的喊着要归归，就剩他和小武、小徐2个沉默寡言的保镖兄弟。可光他们3个顶什么用啊？全都投反对票，也就仨。8比3，压倒性通过，他能怎么办？只好一起来了。到了镇上，徐随珠让他们先去家里等一等，他带王永杰去趟白金海岸的施工现场。傅大少戴着头盔，正像模像样的在工地巡视，其实3分钟前还在电风扇下吃西瓜，吃撑了出来溜达。看到徐随珠颠颠的跑过来：“大热天的，嫂子怎么过来了？找您帮个忙。”徐随珠说着，
递给他1篓满高的梭子蟹和几条巴掌宽的大带鱼，还给娄旭小俩口也捎了一份，还有些太大了不好带，回头晒成鱼想给你们。傅正阳替娄旭道了谢，摸摸鼻子笑了，嫂子有事只管吩咐，你这样我怕萧哥回来揍我。徐随珠没客气，开门见山说想把王永杰送这里来，跟着他这里的资深监工学上一阵子，要是资深监工看得上王永杰，愿意收他这个徒弟就更好了。没问题，傅大少爽快地答应道，想学多久学多久。怎么，岛上度假村打算开工了？大致有规划了。徐随珠笑着说，草图也画好了，不过天天改改的，大概只有我自己看得懂。海城回来我重新画张干净的，把再找你这边的设计师帮忙改改。傅大少手一挥，只管把人借去，哪用你画啊？你负责说，他负责画就是了。行，不过还早，资金还没到位呢。继而笑着说，傅爷爷托我给你捎句话，让你买点好酒去岛上看看他。得了吧。傅大少夸张的打了个哆嗦，他哪是想喝酒，分明是催我结婚。第232章戏精影帝。以前天高皇帝远，老爷子催归催，到底拿他没办法。如今好了，跟着陆老爷子跑到萧哥媳妇的海岛蹭吃蹭住，眼皮子一撩就看到萧哥的对象，他老人家能不着急吗？傅正阳除非想不开才送上门，挨老爷子碎碎念。徐随珠把话传到，就算完成任务，看了眼时间，不早了，准备撤。来都来了，吃了饭再走吗？傅大少邀请道，娄旭媳妇的手艺还不错。吃饭？不行啊，他还要带娘子军去海城呢，火车可不等人。啥？去海城？傅大少咂舌，这天气跑海城不怕热出病啊？一共几个人？我送你们去火车站吧。得知一共8个大人，3个孩子，1只龟，傅大少抽抽嘴角，龟？那只小海龟吗？怎么还带他出来了？不怕晒成干啊？带了个大号的搪瓷盆和2斤盐，有水的地方接一点，让他浸浸身体。徐随珠目前只能想到这个简易办法，为了龟孩子也是绞尽脑汁。傅大少真是服了他们了，好在有2名抗打的保镖先生跟着，安全方面倒是不用他担心。很快开了一辆面包车过来，走，我送你们一程。有傅大少一路驱车直送，到火车站节省了不少时间。买票，候车，上车。绿皮火车呜的一声长鸣，哐且开出鱼浦线，途径省城火车站，停靠了20分钟。小五下去买了几个热乎乎的馒头上来，菜带了很多，有大清早做的椒盐赖尿虾、酥炸梅童鱼、香煎带鱼块，还有一罐超级下饭的螺肉酱，以及饭后蔬果黄瓜和番茄。一行人集中在一个包厢，就着馒头吃起来。咕噜，谁的肚子在叫？陆夫人故意逗几个孩子，我们都逗的吗？还是脆脆壮壮的啊？难道是我们的福气龟？没有，不是我。脆脆壮壮齐摇头。小五、小许互相对了个眼神，一个神色戒备，一个大步来到最靠门的床铺，一把掀开床单，拿出枪指着里面，呵斥道：“出来！”大伙儿呆了。反应最快的是陆夫人和徐随珠，婆媳俩一个经历过革命年代，一个经历过儿子差点被人贩子抱走，警觉性出奇一致，迅速把3个孩子护到身后。这时其他人也反应过来了，怎么回事？床底下有人，我去找乘务员。林玉娟说着站起身，却见床底下爬出一个骨瘦如柴的男孩子，扑通跪倒在他面前，倔强的小脸写满哀戚：“不要，求求你们不要把我交出去，我这就从窗户出去，不躲这里了。”说着就要爬窗。火车可是在行进中哎。离他最近的吴美丽连忙扯住他，看他年纪跟翠翠差不多。徐随珠皱皱眉：“你是一个人上车的？你家人呢？”“不要把我送回去，他们都是坏人，我不要回去，死也不回去。”男孩子提到家，神情激动，还带着点恐惧。看来有隐情呀。大伙儿对看一眼。徐随珠耐心地问：“那你告诉我，你躲在这里想要做什么？告诉你了就不送我回家吗？”男孩子吸了一下鼻涕，巴巴瞅着他问：“我会根据你说的情况考虑。”小男孩看徐随珠不像是在说谎，抿了抿唇说：“我是从家里逃出来的，阿姨不给我饭吃，嫌我是个没出息的拖油瓶，还打我。我想妈妈了。”徐随珠抓住字眼问：“你妈妈没和你住一起吗？”“我妈妈去天上了，去了很久很久。阿姨是爸爸后来娶的老婆，她说我妈妈死了，永远不会再回来。可我想找找看，说不准就找到了呢。”徐秀月年纪大了，心又软，最听不得这种凄惨的故事，眼眶一下就红了，主动拿了个鸡蛋包了递给他：“好孩子，饿了吧？先吃点东西。”咕噜，孩子的肚子又叫了。吃。小包子从徐随珠身后探出头，笑咧着嘴冲男孩子说：“弟弟真好看。”小男孩说完，
腼腆的低下头，肚子依旧咕噜噜叫得欢。吃吧。徐随珠示意他接着，可了这儿有水。小男孩到底没忍住，接过鸡蛋3、2口就塞到嘴里。徐随珠忙倒了杯水递给他，他抱着搪瓷口杯咕咚咕咚喝了好几口，才用袖子抹了一下嘴，摸摸不再是前胸贴后背的肚子。从昨天下午扛到现在的饥饿感终于消失了。徐随珠起身领他去卫生间洗了个脸，擦掉脸上的脏污，梳整齐头发，发现还是个挺俊俏的男孩子。大伙儿围着他东一句西一句的问起来。小包子好奇的瞅瞅他，歪歪小脑袋想了想，拿出自己兜里的奶狗鸡蛋饼，大方地分他一块吃。谢谢弟弟。小包子咧嘴笑得可开心了。细金龟见小伙伴被个不知打哪儿冒出来的臭小子吸引了注意力，不高兴了，故意爬到男孩子面前，屁股冲着他放了个屁。大家急忙屏住呼吸，艾玛熏死人了。海龟的屁臭得连小五、小许都变了脸色。徐随珠拎起小细晶，把它丢进咸水盆，一边反省去，能不能这么做的啊？也不知这家伙是不是真的知道错了。总之，缩头缩脑的贴着盆的边沿，好像在面壁思过。其实才怪，趁大伙儿不注意，他悄默默地伸出小脑袋，冲着男孩子翻了个白眼。不巧被徐随珠逮了个正着，细晶附体的小家伙干脆翻着白眼，僵在原地一动不动。福气怎么了？陆夫人凑近看他，怎么成这样了？会不会？死字还没问出口，就见徐随珠轻轻弹了一下细金龟的小脑袋。好了，别装了，乖乖的别闹，待会奖励你饵料。一听有奖励，立马生龙活虎。大伙儿松气之余不由好笑，这丫也太精了吧，居然还会装死。何止装死啊，装可怜，装委屈，装懵懂，就没有他不会装的。倘若海洋生物也有娱乐圈，徐随珠敢打赌，小细晶一定是圈中最会演戏的影帝。抱歉啊，这2天有点事，晚上才坐下来。结果码着码着眼皮子打架，就想趴会儿打个盹，睡过头了。第233章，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搞定了小细晶，徐随珠继续问男孩子家里的情况，得知他叫宋小艺，省城本地人，亲妈在他3岁的时候死了，亲爹娶了后妈，渐渐向后爹靠拢，不仅对他不闻不问，还动辄打骂，典型的有了后妈有后爸。几个月前因为后妈的疏忽被人拐子骗了，要不是省城警方给力，一举破获了人贩子团伙救了他，说不定已经被卖去南方哪个旮旯角了。咦，等等，这情节怎么这么耳熟？似乎在哪里听过。徐随珠猛地想起小包子差点被人贩子抱走那次，不就顺道解救了一个小孩吗？莫非就是他？小叶，你仔细说说被人贩子拐走那次的情况。宋小艺乖巧地点点头，一五一十地说起来。原来他是被后妈故意骗到陌生街口，然后把他丢在那里的。有个人拐子假扮的好心人，说是送他回家，结果骗了一段路之后，趁四下无人，拿手帕捂住他鼻子，抱起来就跑。他被捂得透不过气，就晕过去了。醒来后发现被关在一个阴暗潮湿的破房子里，人贩子怕他逃走，饭也不给吃，顶多给碗水。他还听到那几个人说几天后去火车站把他卖去南方。就在他惊慌害怕的时候，公安同志破门而入，救了他。警察叔叔说我运气好，说有个很厉害的叔叔花大力气把人拐子一网打尽，他们才来得及救我，否则我真的要被人拐子卖了。后来呢？徐随珠轻声问。后来警察叔叔送我回了家。宋小艺盯着手里的奶果鸡蛋饼，一点一点的回忆。可阿姨不喜欢我，等警察叔叔走后，骂我回来干什么，怎么不死在外头，还说既然有人那么多管闲事，就把我送给他们。不过警察叔叔没告诉阿姨那个真正救我的人家住哪里，所以他没办法把我送走，就一个劲的我，想把我饿死。我实在受不了，就逃了出来。听到这里，徐随珠心里已然肯定，这个孩子10有8九就是那次事件的幸运儿。是的，外人都以为这个孩子很幸运，因人贩子团伙被一举破获，从而解救了差点被拐去南城的他。然而谁会想到，被警方送回家的他和在人贩子窝并没什么区别，非打即骂，还恶其体肤。倒是如果真的被拐去南城，卖给当地某户缺儿子的人家，兴许还会善待他一些。这一刻，徐随珠心里仿佛打翻了5味瓶，说不清什么滋味。你出来多久了？宋小艺歪着头，掰着手指仔细算了算，太多天，我记不清了。不过上火车是第一次。说到这里，宋小艺难为情的挠挠头，知道不买票偷溜上车是不好的。我就是想找妈妈，有个老婆婆跟我说，人死了会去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我就想火车也能去很远很远的地方，说不定能带我找到我妈妈。可我没有钱，担心被揪住，就偷偷躲起来了。没想到因为肚子饿得咕咕叫，被人发现了。不过幸好被人发现，要不也吃不到这么香喷喷的鸡蛋，甜滋滋的饼干。对此他一点都不排斥，反而暗暗高兴。这个阿姨人好好，还这么漂亮，
要是她是自己的妈妈就好了。可惜不是，说不定最后还是会送她回家，要不就是送去派出所。想到这里，宋小艺的眸光暗了下来。徐随珠摸摸她的头，柔声说：“别担心，总能想到办法的。”陆夫人几个低声议论着，那样的家庭真的还不如没有。可现在的孤儿院、福利院，说实话都不行。一是没有稳定的经济来源，二是负责人思想不正，很难把福利院搞好。阿谭，不如我们众筹一个福利机构怎么样？林夫人深思熟虑后提议，有事做又能帮到人，何乐而不为？陆夫人眼睛一亮，你说我们几个合起来搞个福利机构？可以啊，姐们，这么多年数，这次的主意最合我心。去你的！林夫人笑骂道。两人碰头商量起建一所福利机构的细节。徐随珠扶额，京都人是不是都流行拍脑袋决策？傅正阳副总一拍脑袋，隔天就拍了块地，开始造楼盘。两位夫人一拍脑袋说要建个福利机构，服了。徐秀苑和吴美丽要是知道侄女、表妹此刻的心理活动，一准没好气的唾他。你还好意思说？咱家属你最会拍脑袋，想一出是一出的，卖珍珠的钱还没捂热，一拍脑袋包了个海岛回来。果然老话说得好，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确实没错。之后徐随珠给宋小艺补了张儿童票，让他跟着小武、小许去隔壁床铺睡。他和姑姑、嫂子轮番给3个娃洗脸、擦澡，完了撵上床睡觉。戏精归后半场还算乖，徐随珠便兑现了承诺，为了他一颗星际牌饵料，顺便换了一盆干净的水，让他泡着，就当是在海里睡觉了。鱼浦到海城，中途停靠了约莫10几个站，几乎是加速，不久就又要减速。每个站停靠时间少则10分钟，多则半小时，因此等火车框且的即将抵达海城站时，已是次日早上5点。包厢里的广播窸窸窣窣响起一阵电流声后，报站说马上就到海城站，要下车的乘客请做好准备。于是一行人迅速爬起来，叠衣服的叠衣服，整行李的整行李，再把3个娃子从床上拉起，一边轻声细语的哄，一边给套上衣服。呼噜呼噜，细金龟被吵醒，发现自己依然孤零零的被泡在咸水盆里时，不满的叫起来：“人类，别忘了我呀！”徐随珠笑着走过去，把他从盆里捞出来，放到小包子的拖车底座，乖乖趴着，别乱爬，省得一会儿找不到你。我们下车了，你被人抓去炖了吃。细金龟吓得忙缩起脑袋和四肢，一动不动扮起石雕。哈哈哈哈！大伙儿忍不住发笑。旅途中有这么个小东西在，真是随时随地有乐子瞧呀。第234章缘分啊。随，小艺那孩子，你打算怎么办？徐秀苑压低声音问，生怕隔壁的床铺听见。这就要下车了，难不成真的带着走呀？徐随珠昨晚也在想，他家里那么个情况，送回去无疑是送人回火坑，交给警方估计也是送回家的结局。可就这么带他走吧，也不是个事。被他家里知道后，反咬一口，说自己拐卖他家孩子，这多闹心啊！随，要不这样，陆夫人小声提议，既然从那样的家庭逃出来了，不回去也好。我和小娟妈准备众筹建个福利机构，硬件虽然还没搞起来，但内容可以先操作嘛。我们有个老同学在海城实验一小任校长，小艺可以先去他那里借读着，回头让小武去海城派出所挂个号，就说半路捡的，本来就捡的，没毛病。顿了顿，陆夫人继续说，他爹要是良心未泯，因此而重视起这个儿子，花心思找来了最好。不闻不问，儿子失踪了也不找，那这样的爹干脆不要也罢。那我问问小艺。徐随珠把宋小艺喊来，问他怎么个打算，是想回家找警方求助，还是先按陆夫人的意思先去海城上学？他以为宋小艺会犹豫一阵，毕竟还是个这么小的孩子，没想到小家伙二话不说就做出了选择。我想上学，我要把书念好，这样等将来找到了妈妈，她会喜欢我。大人不都喜欢爱学习的孩子吗？说到这里，他犹豫了一下，仰着头问徐随珠，漂亮阿姨，我能不能改名字？徐随珠愣了一下，你想改什么名字？我想跟我妈妈姓。你知道你妈妈的姓吗？徐随珠问。知道。他点点头。阿姨经常骂我妈妈，我知道她姓庄，所以我想叫庄毅，不想再叫宋小艺。我讨厌宋小艺这个名字。庄毅。听到这个名字，徐随珠呆了几秒，然后视线灼灼地盯着宋小艺问，你说你几岁来着？8岁。这年代一般都说虚岁，10岁应该7岁。7岁，现在是90年，那么到03年，他正好20岁。他读大学那会，经济学老师给他们讲过一个股市牛人，说是03年的时候，一个名叫庄毅的年仅20岁的青年横空出世，所选的股没有一只不是一字涨停。不久，股市继01年股灾之后，真正迎来第一个春天。那时候，多少专家埋头研究庄毅选的股啊！各大财经板块
更是将庄毅每天的股市动向列为风向标，可谓红极一时。个别八卦论坛甚至将他编入最具潜力黄金单身汉排行榜，各种歪歪不断。经济学老师当时讲的意犹未尽，还给他们念了一段不知是真是假的也评论，说有个极度庄毅的好事者刻意翻出他的家世，原来是南边小城镇出来的，爹妈疼弟弟不疼他，连小学都没让他念完，哪是什么黄金单身汉哟，分明只是个镀金草包。思及此，徐随珠眨眨眼，忽然想到，倘若小包子没被抢，省城警方没把人贩子团伙一网打尽的话，那么宋小艺真的有可能被卖去南城。再假设人贩子把他卖给了南城某户生不出儿子又想传宗接代的人家，可买过去不久就怀上了个儿子，当然只疼亲生的不疼他了。照这么推断，10几年后挑起大梁的股市红人庄毅，真的是眼前这个小不点。漂亮阿姨，宋小艺，哦不，人质已改名叫庄毅了，疑惑的眨眨眼，轻轻唤了他一声，你怎么了？哦，没什么。徐随珠回过神，看着面前还不到他胸口的小庄毅，再想想10几年后叱咤股坛的大庄毅，忍不住扯扯嘴角。天了噜，一不留神救了个股市大佬。提到股市，徐随珠突然记起来，现在是90年，在2年，海城将发售一批股票认购证，会有一轮大行情。尽管他对股票没什么研究，但著名的几次大起大落还是有印象的。小本本记一下，这么好个挣钱机会，错过未免太可惜。这趟来海城，主要目的是渔船。徐随珠下火车买了份地图，圈出海城第一船厂的位置。陆夫人来之前说要压海城的大马路，肯定会想去百货大楼逛逛，于是又圈出百货大楼的位置，然后想在这两者中间找个招待所。好巧不巧，两者正中的位置正好是海城坊大，而那附近最方便的投宿点当属红星招待所，出门电车站走上20-30米还有巴士站。徐随珠抽抽嘴角，缘分啊。不过也好，顺便给院长送点家乡土特产。刘海燕的事曝光后，院长受校领导委托给他写了一封措辞诚恳的道歉信，并把本该属于他因为那件事而被取消的各种奖金、荣誉也一起寄了过来。信里还说，他的名字和照片已经添上该届优秀毕业生展示墙。院系当初未经深入调查就仓促做出那样的判定，给他造成了伤害，对此致以最诚挚的歉意。如果需要，学校愿意公开致歉。最后一句纯属客套，事情都过去那么久了，再让学校公开致歉，这不是把他自己推上风口浪尖吗？眼下相对好些，隔几年、10几年后，信息技术发达的后世，被激进的吃瓜群众来一场人肉搜索，他和家人还要不要平静的生活了？横竖刘海燕等造孽的人已经受到相应的惩罚，这是就此画上句号。到招待所安顿好之后，陆夫人几个提议去百货商店买，徐随珠便让小武、小许跟着保护他们。那你呢？要不小武跟着你吧？陆夫人不放心他。我们反正人多打群架吗？徐随珠憋不住想笑。不用，我只是去趟学校，去完学校去船厂。要是让保镖兄弟跟着，他待会怎么去搞定渔船啊？就这么说定了，你们好好玩。挥别众人，亲亲小包子，徐随珠拎着一袋干海货去了学校旁边的教职工小区。第235章拉风海神号。院长住这个小区他是知道的，但不知道具体哪幢哪单元。好在住这里的基本都是访大老师，随便一打听就问到了。院长此时正好在家，看到他来很高兴，热情地招呼他坐下，亲自给他沏茶，还让他夫人洗了一盘葡萄出来。小徐，你的来信我给校长看了，谢谢你不再追究。徐随珠笑笑，如实道，其实不全是为学校，我也有自己的考量。不管如何，还是要谢谢你。这件事，学校要担负很大的责任。说着说着，院长又夸起他，你的本事已经传遍教育界了。京都教研活动的学习录像，前几天发下来，我正好在省厅办事，顺便看了你临场发挥的演说，真不错。难怪1高、2高都想挖你过来，确实是个好苗子，前途无量啊。您过奖了。徐随珠被老院长夸得不好意思。院长夫人在一旁笑呵呵地接道，他呀，最近一直后悔来着，说应该让你考他的研究生的，学费不够可以帮你申请资助，也就不会发生那样的事，然后留校任教，考上研究所可比待在乡镇中学更能发光发热。可被夫人揭了老底，院长有些难为情，握拳眼唇咳了2声，催夫人去做饭，意思要留徐随珠吃中饭。徐随珠忙推辞，不了，我还要去趟船厂。去那儿干什么？徐随珠就说自家姑父的渔场想鸟枪换炮换艘大渔船，想看看海城的船厂有没有合适的渔船，然后还想在船厂附近的码头租个泊位。这好办。院长拍拍大腿起身说，我外甥就在码头工作，船厂他也有熟悉的人。你等等，我给他打个电话。大热天的何必跑码头，让他给你留个泊位就行了。
徐随珠心说，码头这一趟还真省不了，否则怎么把多便利渔船从包裹阁放出来？可院长太热情，当即捞起电话打去了码头管理中心，找他外甥要了个泊船位，还让他联系了船厂的熟人。这下放心了吧？挂了电话，院长笑呵呵地说：“站着干什么？我夫人手艺不错，你别怕。”徐随珠哭笑不得，实在拗不过院长夫妇俩的热情好客，在院长家蹭了顿中饭。午饭后，院长有午睡的习惯，徐随珠顺势告辞出来了。一出来直奔第一码头，找院长的外甥落实渔船和泊位。院长外甥领着他到码头，指茫茫海岸线最远处的空泊位说：“最近来来往往的远洋船舶比较多，泊位紧张。你是我就介绍的，再紧张我肯定也要给你几个出来的，就是位置不太好，偏了点。”徐随珠听他这么说，反而暗暗高兴，位置偏就对了，这样才能神不知鬼不觉的把多便利渔船放出来嘛。渔船一般都是提前订购的，你这么早预定了泊位，不怕买不到合意的渔船啊？院长外甥笑着问。我之前打听过，说船厂今年有一批旧改新的船，我想看看，合适的话就买这个了。徐随珠说。其实不买也可以，眼下也没出台买船非得办船证的规定，就怕后续上证需要发票。再者也提防着万一谁多事的跑来船厂打听，明明没买却开了一艘新船回去，这就说不清了。所以买的船好不好用无所谓，无非就是借个壳。看来你做过功课。院长外甥笑起来。行，那我带你去我朋友那。所谓的旧改新渔船，其实就是把一批国有渔场濒临改制后折价退回的内部构造还算新的渔船进行刷漆、修葺，换言之就是老黄瓜刷绿漆。峡湾渔船因为改制顺利，渔民们承包渔场的同时，连同渔场那些渔船一起要了。但也有改制不顺利的集体渔场，拖到现在还半死不活的，渔场效益一天比一天差，发不起员工工资怎么办？干脆把一些比较新的渔船折价卖回给船厂。院长外甥的朋友手里就有几条这样的新渔船，其中一条还试验性的升级成了机械拖网，价格不比普通的新渔船便宜。徐随珠一眼就相中了这条，而且涂漆正好是银灰色，和包裹里躺着的多便利渔船差不多颜色。本来这船是不卖的，别看只是旧船翻新，但升级成了新技术引进后的机械拖网，成本投入还是不小的。许是看在院长的面子上，船厂负责人拍板卖给了他，价格也很优惠，检修后出厂并附赠一套救生装备，只收了他12万。徐随珠心知是院长和他外甥的功劳，想着回去往院长家多寄些渔货吧，要不心里总觉得亏欠。尽管这条船买回去也是囤在包裹阁的命运，12万啊，买回去就是囤着。徐随珠想想不禁肉痛。来，送你个船牌。院长外甥的朋友卖出了船，心情好，拿了块海神号的匾额，说是可以挂到船头。这匾额车间自己做的，名字我取的，怎么样？够气魄吧？一艘私人渔船挂个拉风无比的海神号名牌。徐随珠抽抽嘴角，差没朝他们拱手道佩服。钱是要打到船厂账上的，徐随珠拿了船厂开具的缴款单，跑了趟离船厂最近的银行。幸亏来之前他把姑父给的15万全部取出来放在了包裹阁，随时随地能交款。办妥手续，船厂员工把船开了出来，做戏做全套。徐随珠额外给了笔钱，让他们帮忙把燃料加足了。也正是这个不经意的决定，后续帮了他大忙。院长外甥问他是直接停到泊位吧？徐随珠这才想起来还没交泊船费。你是我就介绍来的，位置也偏，就不收你费了。那怎么行？你已经帮了我很多忙了，这个还是按规矩办吧。徐随珠想想说，我们家会开船的临时有事来不了，你们码头有没有带开船的师傅？工钱好商量，主要是没想到这么顺利，一趟就把渔船搞定了。原先以为可能要跑个2趟的。第236章旧时。院长外甥挺热心，不仅指挥渔船停进泊位，还领徐随珠去了休息站。休息站里蹲着好几个没接到活的船工，不过一问驾船经验，大部分船工自动退了回去。他们都是干苦力的，哪里懂开船啊，还是那种新式的大渔船。最后剩了2个人，还是一对父子。徐随珠细细问了几句，然后跟他们约好，后天这个时候他来这里找他们，雇他们几天将渔船开去峡湾渔村，工钱按码头的通行标准给付。好嘞，父子俩高兴的应下了。开船的活那可比起其他苦力轻松多了，而且工钱也高，往返峡湾渔村再慢3-4天总能回来了吧？3-4天挣的钱能顶他们平时扛半个月麻包了。办妥这事，徐随珠沿着码头慢慢走着，打算等天暗下来就把多便利渔船偷偷放出来，和刷绿漆的老黄瓜换一下。咦，姑娘，是你啊？人来人往的码头，徐随珠被一位头发花白的老婆婆唤住了脚步。婆婆，您是在喊我吗？徐随珠确定不认识她，
以为她认错人了。岂料老婆婆笑着说：“是呀，远远看到你，还以为老眼昏花看错了，走近一看，真是你。看你现在的气色真不错，可见日子过得很舒心。这就好，人啊，总有低潮的时候，迈过去了海阔天空。”徐随珠听她这么说，心里忽然想到一个人，握住对方干枯如柴的手，动容地问：“婆婆，2年前是您救的我，对吧？”“是啊，我老了，你认不出来正常的了。”老婆婆笑眯眯地说。徐随珠高兴地笑起来：“婆婆，没想到在这里碰到你。我现在不住原来那里了，那边拆迁，去年就搬出来了，现在住码头对面。”“喏，就那里。”老婆婆伸手指了指对面，然后拉着徐随珠说：“上我家坐坐去。”徐随珠没推辞，跟着她来到住处。这是一片老小区，房子挨房子，1楼的院子还搭满了简易窝棚。老婆婆住的虽然不是窝棚，但也没两样，窗户对出去就是别人家的窝棚，棚的侧面把窗户挡得严严的，炎炎夏日被挡得密不透风，屋里闷得跟烘箱似的。老婆婆开启红运扇，对着徐随珠吹，又去厨房洗了个香瓜，切开后去掉瓜瓤，递了一半给徐随珠：“吃吧，刚从瓜农那买的，新鲜的很。”徐随珠接过，咬了一口，眯起眼：“好甜，很好吃。”“甜吧？我呀，认准了这个瓜农，年年夏天都从他这里买瓜吃。今天他还跟我开玩笑，哪年他要是不来这出摊了，那估计是2腿一伸躺棺材里去了。”老婆婆边说边笑，徐随珠却听得心里酸酸的。“婆婆，你现在还给人看病吗？”“看啊，退休了没事做，偶尔给人搭搭脉。左邻右舍都是熟人，小病小痛也省得跑医院了。”说话间，有人敲门。“刘老太，刘老太，谁啊？”老婆婆打开门：“刘老太，你在家呀？那怎么还让我等这么久？快快快，带上医药箱随我走。”来人是个40岁出头的油腻中年男，神情极不耐烦。老婆婆问了句：“谁病了？”“呸呸呸，谁生病了？你别乱咒人。我老婆只是胃口不好，你去给她搭个脉，开点开胃药，这么简单的药你有的吧？咱多少年老邻居了，搬来这里后离得也不远，这么点药你不会还问我要钱吧？”刘婆婆还啥也没说呢，这油腻男就噼里啪啦一通斥责。徐随珠听不下去，沉着脸站起来：“既然不是病，来找婆婆干什么？”“嘿，我跟刘老太说话，你个小娘皮插什么嘴？”“大强，你怎能这么说话？”刘婆婆脸一沉：“今天我有客人，既然不是什么急症，那我就不过去了。”说着要关门。“你，好你个刘老太，老子我好声好气找你帮忙你不肯，以后等你有个什么3长2短，也别指望我们邻舍帮你摔盆送。滚！”徐随珠疼地站起来，粗暴地打断他到嘴边的中字，当着他面用力推上门。“婆婆，他们平时就是这样对你的吗？”冷静下来后，徐随珠握着刘婆婆的手，忍不住皱眉：“这也太欺负人了。”“哎。”刘婆婆长叹一声，无奈地说：“她讲的也没错，我一个老太婆，现在腿脚还算利索，等哪天走不动，瘫床上了，总需要人照拂。婆婆，不如你跟我回鱼浦吧。”徐随珠一时冲动说道，但话出口后，仔细想想也不是无脑的提议。她现在不缺住的地方，镇上有房，渔村有老宅，再不济还有福聚岛，何愁安置不了一位独居老人？反观婆婆这里，夏天闷热不透风，冬天阴暗晒不着太阳，成年人常住下来都难免生病，何况是上了年纪的老人，哪能麻烦你呢？刘婆婆笑着摇摇头：“婆婆，您救了我，就是我再生父母，不知道您的处境也就算了，知道了说什么都要插手管一管。”徐随珠扶着婆婆挨着床沿坐下，柔声劝道：“我老家房子多，空气也好，去年底我还承包了一座岛屿，现在正在大规模开发，家里几位长辈都住在那里，您去了不怕没人唠嗑，无聊了也可以给村里人看个病。”这刘婆婆被劝得有些异动，可一想到自己的年纪没几年日子了，万一有个什么，岂不是白白拖累人？那就把我当做您孙女，我给您养老。刘婆婆动容地拍拍她的手背，想到什么，起身从衣柜取出一个小布包，当着徐随珠的面缓缓打开来。这是我最值钱的家当了，多亏藏得好，那时候才没被那些个丧天良的搜出来。我这辈子无儿无女，收的2个徒弟，当年幼，不提那些糟心事。来，拿着，你要不收，我就不跟着你去了。徐随珠看清刘婆婆递到她手里的串珠，懵了，妈呀，翡翠的！第237章多便利，渔船真便利。看着手里的翡翠串珠，徐随珠无语。半晌，不解问：“那什么，婆婆，您既然有这个，何不换套舒服点的房子？”刘婆婆不以为意的笑笑：“钱够花就行了，而且祖上传下来的东西，不到万不得已，我实在舍不得拿去卖。
先前那个油腻中年男连区区几毛钱的开胃药片都要占便宜，将来就算真的帮忙了后事，会放过这屋里的每一样东西吗？脚趾头想想都不可能。徐随珠越想越替婆婆心疼，随即忙把串珠放回小布包，塞回婆婆手里。您健健康康，长命百岁，所以还是您自己收好。来，我帮您先把行李收拾好，我要在海城待2天，后天来接您，我们一起回渔村。帮婆婆一起收拾好要带的行李物品。天色暗下来了，婆婆，你这2天注意身体，别中暑了。我后天晌午前肯定来接您。哎，半天聊下来，刘婆婆对徐随珠描绘的海岛生活产生了向往。要是真能在那样的地方养老，试问谁不喜欢？婆婆欠你一个大人情。她感慨地拍拍徐随珠的手。错了，婆婆救我在先，我才是受婆婆大恩惠的幸运儿。徐随珠笑着道。窗户被窝棚挡着，看不到天色，忙完一看时间，呀，竟然傍晚了。婆婆，我还有事，先回去了。多便利渔船还要去放出来呢，不吃了晚饭再走吗？不了，我赶时间，咱们后天见。刘婆婆家出来，徐随珠直奔第一码头。老天给力！这时候海面起雾了，摸到停船的泊位，借着雾蒙蒙的昏黄暮色，趁这会儿四下无船也无人经过，徐随珠将包裹格里囤着的多便利渔船放了出来，同时把外头这艘收进包裹格。该庆幸这年头没有摄像头，又有雾气和暮色加持，没人发现这里的异常。多便利渔船主体是低调的银灰色，不像有些渔船白色底漆蓝色甲板，特别招眼。这也是他为什么选银漆渔船的原因。不过凑近了看，还是能看出两者的区别来的。多便利渔船的钢板更结实、更耐抗，还能吸收、储蓄太阳光。光能的作用很多，转化为动能使船只航行，转化为电能为船上的生活提供电力。徐随珠一边感慨星际科技的高大上，一边跳上甲板，登入舱内，开启光能照明灯，里里外外检查起来。看到主控室有一套完备的实用工具，趁机的把海神号船牌订了上去，然后把一些明显不是线下科技水平能制造出来的强大功能暂时关闭，只留下基础功能。可饶是如此，逼格仍旧比普通渔船高上许多。大容积的冰鲜储藏箱、自动化的起网机和虾蟹笼、宽敞舒适的舱内环境和生活设施，以及光能充沛时自动转化动能支持巡航，简直就是为远洋捕鱼量身打造的。徐随珠认认真真看了一遍操作步骤，将自动化的起网机和虾蟹笼调到最机械的那一档，什么时候下网，什么时候起网，需要人手工操作键钮，而不是全部智能化。即便这样也很厉害了，灵巧的机械手比人力强悍得多。多便利渔船的起网模式有拖网、围网、自网、延绳钓等多合一。然而90年代初期，别说多合一渔船，便是单一的围网渔船，也是进口为主，价格贵得吓人。没见船厂连拖网都还处于试验通过第一批投产的阶段吗？徐随珠肉痛的不得不把能捕捞金枪鱼的围网模式以及刺网、延绳钓等功能关闭了，设置成单一拖网作业模式。至于光能转化动能这一点，因为是船身材料本身具有吸光特点，不需要额外操作。也就是说，光能充沛时会自动汲取光能功能，光能不足才会用到燃油。他不说，姑父也不会知道这个秘密，顶多那么一句，不愧是新船啊，看多省燃油。办妥这桩事，徐随珠心头大石落了地，紧赶慢赶地回到招待所。大家都在等他，见他回来，齐齐松了口气。随随，你总算回来了，我正准备让小五他们出去找你，不是说去拜访学校院长的吗？怎么耽搁到这么晚才回来？徐随珠笑着宣布，因为我把渔船搞定了，还雇了一对父子搭档的开船师傅，等忙完这里的事，咱们就能坐着新渔船回家了。大家听了惊喜不已，难怪这么晚才回来，感情跑了一天了。徐秀月忙问，晚饭吃过没？就知道没有，赶紧的，先吃块蛋糕垫垫肚子，我去楼下炒俩热菜。我去吧。吴美丽手脚快，抢先出门去了隔壁的小吃部。陆夫人几个让徐随珠赶紧吃点东西垫垫肚子，这蛋糕兜兜也很喜欢，鸡蛋味很浓，你尝尝，别饿过头了。徐随珠确实饿了，吃着蛋糕找儿子。兜兜呢？睡了吗？刚睡下。陆夫人说，白天没午睡，玩得又起劲，回来嚷嚷着找你找了半天，哄他吃了点东西，还没喂水呢，就睡着了。徐随珠能想见小包子找不到他时的小可怜样，轻叹道，我又要成为说话不算话的妈妈了，这怎么能怪你？陆夫人心疼道，以前是不知道，现在想想真是难为你了。徐随珠反而被说的有些不好意思，摆摆手，还好啦。对了，我在码头遇到一个以前帮过我的老婆婆，她无儿无女，丈夫很早去世了，从一时收的2个徒弟又是白眼狼，在动荡年间出卖过她，看她一个人孤苦无依的，想接她去岛上住。徐秀月马上说道，既是帮过你，那就是与我们老徐家有恩，
知恩图报是应该的。那我们什么时候回去？后天吧。明天不是要去给小一落实学校？林夫人笑着道：“这个不用你操心，我和你婆婆已经搞定了。”这么快？徐随主好不讶然。第238章，听上去真不赖。陆夫人笑起来：“谁让我们带着福气龟一起逛商店呢？蹭了他的好运，碰巧遇上了校长同学，各方面都谈好了，食宿学校都给安排，还说离开学没几天了，让我们先把小一送过去，他带着管几天，省得来回折腾。”徐随主转头问困的眼睛红了，还坚持等他回来的庄毅。一个人去学校读书生活可以吗？可以的。庄毅像个小男子汉，挺了挺胸膛。漂亮阿姨，那你以后会带弟弟来看我吗？会啊。徐随珠揉揉他下午里的清爽小平头。以后阿姨有时间就带弟弟过来看你，或者等你放假了接你去我们那边玩。太好了。庄毅等到他要的答案，笑得露出了牙豁子。没一会儿，歪在床上睡着了。几个大人相视一笑，终究还是孩子啊。孩子们都睡下后，几个大人围坐着聊了会儿白天的收获。徐秀燕高兴地说：“随随，我们在百货大楼看到了一张新式床垫，叫席梦思，躺上去可软可舒服了。我和你婆婆商量着，给你婚房铺这个，那可比棉褥子高级多了。”席梦思，90年代的席梦思，那不就是弹簧床吗？徐随珠略窘，不是太想要啊。国内这时期的席梦思还只是尝试阶段，躺久了只会腰骨酸。可两家长辈把席梦思夸得天上有地下无，林夫人也说等闺女结婚，定要置办一床，喜气洋洋的欢喜状，让她说不出拒绝的话啊。问了下价格，虽然有点小贵，但也不是不能承受，那就买呗。总要有几个冤大头来促进社会经济发展的。冰箱我们想想还是选个双门的，贵是贵了点，但用途大。徐秀燕说完，席梦思接着又说：“彩电幸亏托了小付，否则新出的大尺寸这么紧俏，连夜排队都不一定抢得到。海城百货大楼都断货了，还有落地台灯、穿衣镜，我们也都选好了，直接让店家送去县里，回头让你哥开车去提。”陆夫人笑眯眯的接道。徐随珠无奈道：“怎么净买我的结婚用品？你们自己没买些什么吗？”“买了。”吴美丽笑着答：“老老小小的新衣服都买好了，你结婚那天穿。”兜兜的先买了2身。陆夫人说：“我托一个小姐妹从北方捎了块细羊绒的薄呢料，到时给乖兜才套小西装，打扮的帅帅的，给你当花童。”徐随珠怎么还是围绕着他的婚事啊？看他耳朵跟泛起红晕，就只是说多了有点害羞，大伙儿忍不住笑了。第二天吃过早饭，带上给庄毅买的新衣服、新鞋子，送他去了实验一小。临别前，小家伙眼眶泛红，跑过来仰着小脸，认真的对徐随珠说：“漂亮阿姨，你要说话算话哦。”“哦。”小包子欢快的蹦出一个字，一下把离别感伤冲淡了不少。“放心吧，等放寒假了，我来接你，到时候我们一起过大年。”“放寒假？”还没上过学的庄毅一脸茫然。“那是什么时候？”“就是一个学期读完了，学校给你们放长假，有1个多月呢。”林玉娟拍拍他的头。小家伙这下开心了，搂住推车里的小包子，吧唧亲了他一口，然后羞涩的跑掉了。“姑，小哥哥为什么不亲我？只亲表弟？”壮壮不服气的问。明明他的脸也洗得很干净。大家都笑了。“姑亲亲我们壮壮。”徐随珠俯身在小侄子额上亲了一口。“妈。”小包子急切的伸着手，表示也要亲亲抱抱。“好嘞，乖宝也来一个。”“呼噜呼噜。”“龟也要。”推车底座里的细金龟不甘寂寞，探出头，昂着脖子使劲叫。徐随珠这个臣妾做不到。哈哈哈！搞定了庄毅入学的事，派出所那边也挂了号，并留下联络方式，一旦有人以庄毅父亲的名义寻过来，随时联系陆夫人或林夫人。之后一行人就准备回渔村了。徐随珠先把众人领到码头休息站，和等在那里的船工父子会合，然后带着小五去对面小区接刘婆婆。去的时候又碰上了那个油腻中年男，对方大概也没想到无儿无女的刘老太会搬走，而且还是搬去外省，一时傻了眼。“不是，我说刘老太，你怎么说走就走啊？你走了，我们这些老邻居怎么办？”徐随珠觉得好笑，语气凉凉的问：“什么怎么办？看病啊。”“刘老太走了，我们找谁看病？”对方说的还挺理直气壮。徐随珠气乐了：“看病不有医院吗？我们小县城嘛都有好几家医院，大海城还能缺你看病的地方？”他扫了一眼绿化带，那后面还蹲着好几个偷听的邻居，大概和油腻中年男一样的想法，想挽留刘老太，却不是发自真心，不过是觉得从此失去了一个可以免费看病的地方而遗憾罢了。可上医院要钱呀！油腻中年男梗着脖子直嚷。“呵！”徐随珠抱着双臂冷笑：“对啊，付钱看病
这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吗？咋地？还想看霸王病啊？恕我孤陋寡闻，只听过吃霸王餐的，还没听过看霸王病的。噗嗤，小武同志忍不住笑出了声。刘老太也笑着摇摇头。好了，小徐，不跟他吵，我们走吧。你，油腻中年男指着徐随珠，气的脸色涨成猪肝色，扭头冲刘婆婆瞪眼。刘老太，你真搬走了？这屋子不再住了？屋里的东西呢？也不要了。不要了，所以我叫了废品站的人，一会儿就过来了。徐随珠说着，抬头看到推着板车往这里走来的废品回收员，笑了笑。喏，这不就来了。油腻中年男这下彻底气炸了，直到徐随珠一行人走远，还在破口大骂。唉，刘婆婆听了一路的骂声，叹了口气，多少年的老邻居，没想到还是走到这一步。婆婆，有些人可以让，有些人越让他越得寸进尺。你说的有道理，是我以前想左了。刘老太释然道。我想好了，我也没别的本事，去了你那里总不能吃白饭。你看我在你们岛上开个小诊所，可还方便？屋前屋后种点常用草药，一般性的药就不需要去医院配了。徐随珠闻言笑起来，扶巨岛自己的诊所。听上去真不赖。第239章名花有主。到了码头，和陆夫人一行人会合，浩浩荡荡的往驳船地方走。徐老师，院长的外甥追上来，身材微胖的他跑了一段路，有些喘气，呼哧呼哧的支吾问：方便留个地址给我吗？哪天我去鱼浦，顺路去你们学校看你。看儿媳妇？干什么？陆夫人闻言警觉地打量对方，只一眼得出结论，长得没老二俊。哦，你问他这时候咋不说自己儿子长残了？一致对外的时候扯几方后腿，岂不成猪队友了吗？个子没老二高，身形没老二好，和儿子一比，眼前这个体型富态的小伙儿毫无竞争力可言，但多少还是会担心。陆夫人正愁怎么出面不会让儿媳妇反感，推车里的大胖孙子发力了。妈，抱歉。徐随珠见儿子催得急，歉意的和院长外甥笑笑，蹲下身询问：怎么了宝贝？龟。包子指指底座里趴着冲石雕的细金龟，不明白小伙伴这是怎么了，一到码头就把脑袋四肢缩进龟壳冲石雕。徐随珠一看乐了，小细金这是被他火车上的话吓坏了，担心到了人多的地方被人抓去炖了吃。没事的，龟这是在睡觉，等上了船他就会醒了。安抚好小包子，徐随珠起身对院长外甥说：不好意思啊，我抬头发现院长外甥一脸打击的样子，噎了一下。他没说什么吧？他刚刚叫你妈妈？是啊，这是我儿子。儿子喊妈多正常呀。徐随珠骄傲地介绍，小名兜兜。兜兜叫叔叔。Sue， 小家伙不太会发 sh 这个音。壮壮逮着机会就向那小老师纠正他，是 Sue 了，不是 Sue。小包子歪歪头，举起手里的鸡蛋小饼干，冲壮壮咧嘴一笑，吃人嘴软的壮壮小朋友立马忘了督导严师这个身份，握着饼干嘎嘣嘎嘣嚼得香。大伙儿闷声偷笑。院长外甥微胖的脸白了几分，心说舅啊，你还想撮合我们？人家儿子都老大了。哎，难得遇上个一眼动心的姑娘，却已名花有主。院长外甥失神的目送徐随珠一行人走远，然后失魂落魄的回了自己办公室。也亏得他没跟上去送行，否则要是凑近了看，很可能发现前后两艘船的区别。上船了。徐随珠抱起小包子，让嫂子帮忙收推车，林玉娟负责细金龟。几个小家伙嗷嗷的欢呼起来。陈建国父子也很激动，他们常年蹲在码头给人开船搬货，接触的船没有上千也有几百了，但这么粗心的大渔船方向盘还是头一次摸。婆婆，你慢点走。徐随珠回头关照刘婆婆。徐秀苑上前搀扶，并表示了一番感谢。婶子，你的事随都跟我们说了，以后啊，你安安心心在我们那住。随来海城读大学那会，说是遇到了不小的困难，全赖你帮助。现在他有能力了，照顾您是应该的。刘婆婆听徐随珠说了跳海那件傻事，她到现在都没和家里说，因此听徐秀苑提到帮助什么的，只管眯眼笑着，没做更多解释。徐随珠见刘婆婆有她姑照应，未来婆婆和林夫人几个也紧随其后上了船，便领着陈建国父子去了驾驶舱。陈师傅，我托人额外装了导航，回去路线已经设好了，你们只要照着这条绿线不离左右地开就行，偏离方向多了绿线会变红。本来还有电子音及时提醒，他觉得太惹眼，便把这功能关了。驾驶舱交给了陈建国父子。徐随珠回到内舱，随，这渔船看着就结实，肯定花了不少钱吧？徐秀苑把侄女拉到一边问：你姑父给的钱可够？够的。徐随珠把发票拿给他姑看，我不是有同学在船厂吗？
他帮我争取到了内部价，这不还有的多呢，够就好。徐秀苑松了口气，你同学是刚刚那个吗？徐随珠愣了一下，笑起来，不是了，刚那个是院长的外甥，在码头工作的。昨天去院长家，他听说我想买船，还要在码头停船，就托他外甥帮我留了个泊位。逗着大胖孙子的陆夫人听他提到院长外甥，瞬间把耳朵竖了起来，心说肯定是那个老院长想给自己外甥牵线做媒，要不能这么积极。多亏我们家乖宝贝。陆夫人抱起孙子亲了一口。小包子和一上船即刻恢复生龙活虎的细金龟玩得正起劲，冷不丁被奶奶亲了一口，显然有些猛，但还是很捧场的亲了回去。祖孙俩亲昵互动，看得林夫人眼热不已，对边上的闺女说：“回去妈就给你物色对象，争取明年也抱上大胖小子。”林玉娟脸一窘：“妈，你说什么啦？”林夫人笑着打趣道：“男大当婚，女大当嫁，这有什么好难为情的？”转念想到闺女铁了心要在峡湾镇中任教，她就算回去物色到了合适的女婿人选，一时半会也没办法撮合两人啊。当即泄了气，戳戳闺女的额：“你说你喜欢当老师，妈不反对，可跑到离家这么远的地方，何苦来哉？我觉得这里挺好的。”林玉娟这话倒是不假，民风淳朴，空气也好，不像咱们那来场沙尘暴就犯鼻炎，讨厌死了。一旁的陆夫人笑眯眯的接道：“那你就在这里给他物色个对象好了吗？我倒是有个合适人选。”谁？林夫人迫不及待地问。父老的小孙子阿阳啊，小娟认识的，小时候他们几个不是经常玩在一起的吗？林玉娟炸毛：“我才不要嫁夫正阳 ！”feel。小包子听到熟悉的字眼，抬头喊了一句，逗笑了两位夫人。你看，连我们豆豆都觉得阿阳人不错，是吧，豆豆？小包子懵懂的看看这个，又看看那个，忽然想起什么，扭头找徐随珠：“妈。”正陪刘婆婆以及姑姑、嫂子聊天的徐随珠回过头：“怎么了，宝贝？”“爸。”小家伙终于想起了自己的爹。第240章，怕渔获太多吓着你们。自打那天哄着他下海玩水，成功的让他把陆大佬暂时忘在了脑后。之后，徐随珠趁机把传呼机收了起来，反正他外出任务没机会发讯息，省得小包子成天惦记。后来又有翠翠、壮壮陪着玩沙子、捉蛐蛐，完了出门坐火车，身边又有这么多人陪着逗着，还有细金龟24小时作伴，睁开眼睛便是玩，玩累了呼呼睡。别说，还真没想起包子爹来。可这会怎么突然找起他爹来了？徐随珠不禁纳闷，刚不是玩得好好的吗？怪我。陆夫人心疼的搂过孙子亲了亲，早知就不提阿阳的名字了，咱宝贝聪明的很。爸。小包子一旦开启记忆就刹不住车，小嘴一瘪一瘪的蹲在地上，摸一下细金龟的头，看一眼徐随珠，又摸一下细金龟的头，再看一眼徐随珠。细金龟被摸得脸茫然，眼迷离，小伙伴这是怎么了？徐随珠一面心疼，一面又忍不住想笑。小家伙该不会是在告诉他，他和细金龟同病相怜，都离开了家，离开了爸爸。哎呦，不愧是细金兄弟，太能演了。徐随珠忍着笑，抱起儿子：“好啦，男子汉不辛苦哦，爸爸不是跟你说了吗？他去工作，赚钱，赚了钱才能给豆豆买更多的玩具。钱，不是钱，是钱。”壮壮小老师蹦出来纠正：“钱，是钱。”小包子干脆扭头不再理壮壮，搂着徐随珠的脖子亲昵的蹭了蹭，秀气的打了个哈欠：“困了吧？那就睡一觉，妈妈陪着你。”徐随珠柔声哄道。不一会儿，小包子在他怀里睡着了，大伙儿不禁松了口气。要是真的哭着嚷着非要找爸爸，他们也变不出来个大活人来啊。见小包子睡着，大家不自禁的放轻动作，压低声音。小武和小许轮流到驾驶舱值守，哪怕陈建国父子俩老老实实在开船，不看着一点他们也不放心。其他人就自在多了，感到累就上床躺会儿，不累就带着翠翠、壮壮上甲板转悠。多便利渔船的航速调到最快能追上汽艇，但徐随珠哪敢真的让师傅开这么快，那不得吓死人。所以昨晚就把时速限制在了20公里每小时。饶是如此，也比他姑父那艘小渔船快得多。不过架不住距离远，从海城第一码头出发到福聚岛，航线距离将近700公里，意味着要在船上过夜，还要解决几顿正餐。姑，我去试着下个网，捕点海鲜上来。徐随珠轻声说道。豆豆睡着了，姑你也躺会儿吧，别累着了。我有什么累的呀？徐秀苑怕吵醒侄孙，声音压得很轻。我看最辛苦的要数你，跑这跑那的，还把渔船搞定了。趁豆豆睡着，赶紧歇会儿。下什么网哦？昨天买的蛋糕、饼干不是有很多吗？家里带来的零嘴也还剩不少，烧壶热水冲个榨菜汤，凑合几顿无所谓。横竖明天晚上到家了，到时候再整一桌好菜，
慰劳大家吧。几顿都吃这种怎么行？再说开着渔船不捕鱼，多可惜啊！那行，你看着补点上来，别太累了。徐秀苑说不过他。徐随珠兴冲冲地来到驾驶舱，操控台就在驾驶台边上。小五，光站着多无聊啊！来来来，试试新船的捕鱼效果，捞点海鲜上来，中午加餐。正盯着陈建国父子俩开船的小五同志，俺只会扛枪，不会撒网啊！察觉到盯着他们后脑勺的视线终于消失，陈建国父子俩齐齐松了口气。妈呀，这谁啊？从上船起就死死盯着他们，跟看犯人似的，把个方向盘都胆战心惊的，手心全是个汗，太吓人了。要不是主家态度好，上船前先付了他们1半工钱，都要怀疑是不是上了一艘海盗船。徐随珠心里其实捏着一把汗，虽然把拖网操作的说明书背得滚瓜烂熟了，可毕竟是第一次上手操作，难免担心这担心那的。搓搓手心，哈了一口气，一板一眼的照着说明按下键钮，选择中层海域拖网。更深距离的拖网操作对海域有要求，不能有暗礁等，免得划破渔网。起网机在他按下键钮后徐徐启动，机械手探到设定深度，从尾部滑道放出网具，网口自动张开，随着渔船前进一路拖网捕捞。照理是能从屏幕上看清整个拖网过程的，那不是把智能化功能关闭了吗？所以只能凭直觉。约莫半个钟头，徐随珠觉得差不多了，时间久了怕渔获太多吓着大家。假若他姑父在场，指定不让他这么快起网。再灵巧，那也是机器，费燃料的。既然下了，肯定是网的越多越划算。毕竟那么大个网具呢，没2-3个钟头网不满。像他这样半小时就起网的，准被人骂败家。按下起网键，机械手代替人力缓缓合拢渔网，待网口收紧，沿滑道送上甲板，一大堆渔获倾倒在了甲板上。正在甲板另一头欣赏风景的陆夫人等人被吓了一跳，随即兴奋地跑过来。随是你网上来的吗？徐随珠从驾驶舱出来，笑盈盈地说：对，我试了一次，效果还可以吧？可以啊。陆夫人朝他竖大拇指。林夫人惊奇地叹道：原来大渔船是这么捕鱼的，真是开了眼界了。林玉娟此刻哪还有平日的高冷，和翠翠、壮壮一起围着小山高的渔获，兴奋的俏脸红扑扑。种类好多啊，很多我都不认识。小娟阿姨，我认识。壮壮小大人似的指着活蹦乱跳的鱼虾蟹介绍：我来告诉你啊，这是鱼，这是虾，那是大螃蟹。哈哈，这个我也知道。林玉娟哈哈笑道，忽然指着从一堆鱼虾蟹底下钻上来的小脑袋：咦，海龟都往上来了。大伙儿围拢过来一看，确实是只小海龟，只是怎么那么眼熟呀？徐随珠好笑的拎起装模作样的小家伙，能不眼熟吗？天天蹭他鞋面卖萌打滚讨饵料吃的小戏精。第241章少了馋多了愁。你怎么混在里头？什么时候下的水？戏精龟缩缩脑袋，一声不吭。他不就是太想大海他故乡了吗？小伙伴睡着后怪无聊的，就下水摸个鱼，饱餐一顿。当然，他知道离开渔船太远，万一追不上就迷路了，因此倒也聪明，始终在渔船前端不远处捕食嬉戏。玩得正高兴，不知不觉和诸多鱼虾蟹挤在一起，被大渔网拖了上来。无辜的小眼神滴溜溜打着转，抬起前爪讨好的蹭蹭徐随珠的衣服。哎呀，原来是我们的福气啊！陆夫人也认出他来了，笑着接到了自己手上，真跟看自家孩子一样宠溺的说：看到大海忍不住想下去玩了吧？那也得小心点呀。幸好是我们，要是换做别个渔船，你就成人家砧板上的肉了。戏精龟吓得抖抖身子，干脆趴陆夫人手心上装死。看他这么能演，大伙儿忍不住笑了一通。陆夫人轻轻地把他放进一边的海水盆里。上了船就不需要盐泡水了，直接吊桶海水上来，想怎么泡怎么泡，妥妥滴海水浴。安顿好小家伙，陆夫人回到徐随珠身边，看着小山似的渔获，不禁发愁：这么多怎么处理哦？吃不上海鲜的时候嘴馋，多了又发愁，人真是个矛盾体。别说2天，2个月都不一定吃得完啊。徐随珠劝他不用担心，支甲板下面有冷藏库，留些今天吃的，剩下的冰起来。甲板下的冷藏库面积大着呢，还分急冻和冰鲜冷藏。于是除了仍旧留在驾驶舱值守的小五，其他人全都主动过来帮忙分拣渔获。当然了，不分拣直接通过甲板边缘的传送带送入冷藏或急冻库也行，但老一辈渔民习惯先分拣，毕竟大有大的价钱，小有小的档次。徐随珠便按姑姑的想法来了，一行人投入到忙碌的分拣中，就连徐秀苑也上甲板来了。小包子交由刘婆婆看着。其实陈建国父子很想对小五说：兄弟，你也去帮忙吧，我们绝对把船开得稳稳的，你不用这么紧张，真的。
可视线一触及小武同志严肃的脸，父子俩大眼瞪小眼，谁也不敢开这个口。半晌，陈建国干脆让儿子上甲板帮忙，这不有导航吗？不需要人举着望远镜视察航线了。机灵点！陈建国叮嘱儿子，捡着脏活累活干，这里有你，老子足够了。哎，陈建国的儿子早就想上甲板透透气了，闻言雀跃地跑了上去。分拣队伍添了个17、18岁的壮小伙儿，效率自然又提高不少。大家一边分拣，一边跟个好奇宝宝似的问不停：“这个是什么鱼哦？以前都没见过。这个螃蟹好漂亮，不过大钱会加人。翠翠、壮壮，你们小心哦。”经常跟着男人出海的徐秀苑这一刻成了专家，一边麻利的分拣，一边解答：“这是马面鱼，那个叫蛇塔，你这个是花蟹。”众人拾柴火焰高，分拣了不到半个钟头，就把一大网海鲜分类装箱，分别送进了冷藏急冻库。中午不用说，必须是海鲜大餐啊！光能转化的电炉开起来，炖上一锅10斤海鲜，再蒸一笼螃蟹、大虾，鲜得大伙儿停不下嘴。陈建国父子轮流用餐，小武、小许同样轮着来。陈建国坐下来吃的时候，发现挨着他坐的正是盯了他一上午的小武同志，起初很是局促，总有种放风的犯人和公安同志同桌进食的错觉。不过等尝到美味的海鲜，渐渐放开了，最后还以汤带酒互相碰了碰碗。你辛苦，不，你比较辛苦，大家都辛苦都辛苦，来，多吃点。徐秀苑眉开眼笑的招呼大伙儿放开肚皮吃，他是真没想到新渔船捕鱼这么方便。相比之下，小渔船确实落后得多，人力齐网不仅累，收获也差得远。不说还有宽敞的冷藏急冻库，以后再遇到上回那样的金枪鱼，不愁没法保存了。小的这样，徐秀苑差点想说应该早点换渔船的，但转念一想，货车也同样重要，否则这么多渔货如果叫外面的车子运输，招人眼不说，运费也是一笔不小的开支。看来还是得挣钱，有钱才好买这买那。有了这个目标，徐秀苑浑身充满了干劲。先前还劝侄女多休息，别费那劲捕鱼的，这下换成他打鸡血了。吃过饭就蹲到驾驶舱，让徐随珠教他怎么操作。你就教我怎么操作，我试试。行的话你去歇着，我来。徐随珠看他姑热情高涨，哪会打击他的积极性？横竖操作简单，没几下就教会了。容易吗？我也试试。陆夫人也来凑热闹。到最后，除了开船的陈建国父子以及严守岗位盯着他们的小武同志，其他人都摸了一遍操控台，就连翠翠、壮壮两个小的都知道下网该按哪个键，起网该怎么起了。之后，每个人轮流上手操作了一把，小山堆似的渔获一网一网的推上甲板。当然，分拣就比较辛苦了，但一想到这都是钱啊钱，再辛苦都值得。于是就这样一路捕，一路吃，一路囤，顺带普及一番海洋生物的种类。原本觉得漫长的30多个小时，不知不觉就过去了。本来还担心8月份台风多，因此那2天徐随珠一直有留意气象预报。好在前一个台风刚过去，下一个还没形成，这一路回去顺风顺水，蓝天白云碧海，风景美得令人心旷神怡。当依稀看到鱼浦县辖区内大大小小的岛屿时，大伙儿竟还觉得时间过得如此之快。不过就算快，还是很想家的，尤其是第一次离家这么多天的吴美丽，更是激动的不行。反而还是翠翠、壮壮两个小的比他淡定。也是出门这么多天，天天有的吃，有点玩，亲妈跟在身边，小伙伴围绕左右，谁还惦记回家呀？所幸福巨岛通了电，高高矗立的路灯散溢的乳黄色光晕，仿佛暮色中的一盏指路明灯，引领着他们畅通无阻回归家园，无需挨个岛屿的辨认。我们回来了。第242章，你们高兴就好。渔船一靠近小湾口，没等大伙儿呐喊着跳下船，岛上的人就迎了出来，几位老爷子也拄着手杖走在其中。哟，新渔船买来了。陆老爷子捋着花白胡子率先道：“不错不错，看着相当低气派。”是不错，钢板结实得很。傅老和李老还上前摸了一把船身。耀哥第一次见面，徐随珠一准惊掉下巴，这些大佬未免也太接地气了吧。不过经过这一段10日的接触，尤其是见过3位穿着花裤衩、踏着夹趾凉拖、戴着破草帽梗着脖子争得面红耳赤的超级接地气的另一面，眼下这个画面真心算不上什么了。爸，这会儿黑黢黢的，看也看不出什么，咱还是回屋再聊吧。你们想看船，可以等明儿白天来吗？陆夫人提议。行，回去。陆老爷子看到熟睡在徐秀苑怀里的曾孙，笑意更深，大手一挥，几个保镖上前帮忙拎行李。至于一路上捕的渔获，只拿了晚上做宵夜的，其他仍旧冰在冷库里。陈建国父子俩跟着下船，把控制室的钥匙交还给徐随珠。陈师傅，这是剩下的工钱。徐随珠把余款付清了，
今晚你们就住在这里，明天早上我让人送你们去镇上坐车。行。陈建国高兴地应道，领着儿子跟上带路的小武同志去了住处。这时他才知道，盯了他一路的小武和小徐2位同志原来是当兵出身的，怪不得瞧着有股生人勿近的震慑感，让人不自禁的想冲鹌鹑。起初竟然还担心是海盗，这会儿想想连自己都觉得好笑。刘婆婆，这就是我说的福聚岛了，这回天黑了看不清，明天我带您好好转转。徐随珠安顿好陈建国父子，转头安排刘婆婆的住处。新的生活区建的差不多了，除了外围的园子和路面需要捯饬，房间都打扫过了，随时能入住。徐随珠直接把刘婆婆安排在新房子最东间，旁边就是一片绿化区，方便她种种草药什么的。刘婆婆感激地握着她手直道谢。徐随珠笑着说，反而是我要感谢婆婆，有您的加入，我们这个岛更完善了。毕竟以后是要向外界开放的，等大湾口的度假村开起来，登岛的游客估计不会少。有刘婆婆坐镇，万一游客里有谁头痛脑热、突发急症什么的，不至跟个没头苍蝇似的不得章法。这么一想，还真的是她占便宜了。搁后事，把一位医术了得的退休老中医请上门坐诊，可不只是提供个住处这么简单。好好，刘婆婆见有事做，反而高兴，明天我就把带来的草药种子先播下去。不急不急，先休息几天，适应一下岛上的生活。我只是让您有点事消磨时间，没想让您忙得团团转。徐随珠劝了几句，等刘婆婆洗漱好睡下了，才回到自己房间。徐秀苑等她来了，就去造房班媳妇一起准备宵夜。几位老爷子兴致好，围着新渔船的话题聊得个胃口大开。不过大晚上的可不敢给他们多吃，稍微蒸了些下午捕到的新鲜鱼虾蟹，就这养生滋补酒，边吃边聊，兴致比年轻人还要高。徐随珠船上那顿晚饭吃得挺饱，守着小包子没出去，看着睡颜酣甜的小包子，满足感油然而生，轻轻在他额上印了个晚安吻。宝贝，咱们的日子会越过越好的。次日早上，大家围坐在一起吃早饭。徐随珠给儿子蒸了个蛋羹，拌了点鱼松，小包子一口一口吃得贼香。呼噜呼噜，细金龟趴在徐随珠脚边，仰着脑袋掏饵料。不是刚喂他吃过了吗？吴美丽纳闷地说，我去养殖场投饵料的时候，他和点点都在，我特地多拌了不少，剩下全喂他们了，怎么还饿啊？徐随珠闷笑，心说小细金哪是真的饿，分明是馋，想吃新鲫饵料。可再这么喂下去，当初抽母被附赠的饵料马上就见底了。徐随珠琢磨着，要不再抽一批母贝，现在这批过完年后能陆续收猪了，再投一批下去，正好衔接上。思量间，老爷子们结伴看渔船回来了。随随啊，什么时候我们几个老头子出个海啊？许是陆夫人说这渔船的新式捕鱼法很有趣，都心痒痒的也想去试试。除了想见识一番新式渔船的捕鱼方式，更主要的是想海钓。听说海钓更有意思，就是任船飘在风平浪静的大洋上，蓝天白云下面钓鱼，那多舒坦啊！几位老爷子都想去。徐随珠抽抽嘴角，你们高兴就好。对了，傅爷爷，您不会晕船吧？他老人家的孙子可是一上船就得挺尸的那种。嘿，我怎么来的你忘了？傅老手杖一拄，身板子一挺，坐了几天轮船才到你岛上，要是晕船还不得死去活来啊？倒也是。那行，待会等姑父来了，我问问他，没别的事，今天就出海浪一圈。说曹操道。林国栋的小渔船嘟嘟嘟的驶到了，他老远就看到小湾口码头泊着的大渔船了，银灰色的船身在朝霞的映衬下闪着耀眼的荧光，想不注意都难。示意跳下船就迫不及待地跑进来问，随随，是不是随随他们回来了？是啦，你老婆我也回来了，怎不见你惦记？徐秀媛端着一盆清凉爽口的海狮花从灶房出来，没好气地对道。林国栋憨笑着挠挠头，那不是看到新渔船高兴坏了吗？是随随买的吧？还是别人停在这儿的？徐随珠听到他姑父的嗓门，笑着走出来说，是我们家的新船。要是在我这儿，一会我教您怎么开。对了，姑父，得先送陈师傅他们去镇上坐车，要没他们，我们这趟也开不回来。行。林国栋笑不拢嘴的应道。心心念念的新渔船终于到手了，别说送个人，让他在渔村和福聚岛之间来回开上一天一夜都乐意。顺便把冷藏库里的鱼卸下来，趁新鲜让建兵送去友谊饭店。徐秀苑提醒道，什么鱼？林国栋愣了愣，买渔船难道还附赠渔货？第243章出了把风头。徐秀苑骄傲地表示，回来路上我们几个娘子军捕的。我跟你说老林，这新渔船确实好，捕鱼太方便了。你猜我们捕了多少？多少？徐秀苑笑得老神秘了，凑到男人耳边报了个数。林国栋惊呆了，怎么这么多？那船上放得下吗？你看，
白跟你讲了那么多，徐秀苑懒得理他，反正一会儿上船就知道了。他把海狮花端进去，听侄女说这玩意夏天吃排热毒，见沿途网到了一些，就趁手做了一盘。吃过早饭，老爷子们左手马扎，右手鱼竿，排排站着等上船。徐随珠乐了，爷爷，船上有坐的，马扎不用带。这样啊，那就不带。陆老爷子顺势把马扎放下。父老和李老笑话他，就说不用带，你非要带，出糗了吧？你俩不一样，嘴上说不用带，看我拿了也没见你们漏下。三人又开始新一轮斗嘴。大伙儿见惯不怪了，相视一笑，由他们去。一帮老小孩越吵感情反而越好。徐随珠着手收拾海钓需要的其他东西，譬如秘制鱼饵、活养水桶等。陆夫人几位女士不打算再出海，毕竟也有点年纪了，2天的船坐下来，兴奋劲差不多过去了，索性留在岛上帮忙带孩子，看看菜地、瓜地里有什么需要摘的，还可以陪刘婆婆聊聊天，种种草药。徐随珠肯定要跟去的，还要教姑父熟悉新船呢。其他人对船的构造只懂些皮毛没关系，姑父却是必须全方位了解并清楚的知道遇到突发状况时该怎么应对才行。兜兜，妈妈陪姑公熟悉一下新渔船，晚饭前肯定回来，你乖乖和奶奶一起哦。上船前，徐随珠抱着小包子亲了亲，柔声哄道。小包子搂着他脖子，依里乌噜不肯松手。陆夫人和徐秀苑看得心疼，争着说：“要不我一起去吧，兜兜我来带。你们这阵子也累了，都留下歇歇。况且在船上他也玩不了什么，还是这里好些。”徐随珠耐着性子继续哄儿子：“你看翠翠姐姐、壮壮哥哥都在这里，他们会陪你玩的。”呼噜呼噜，细金龟适时冒出来刷存在感。对，还有龟龟，你不是最喜欢龟龟吗？小包子听他这么说，不再瘪着小嘴要哭不哭的了，可还是不肯从徐随珠身上下来。我一起去吧，我来照看兜兜。林玉娟说。徐随珠看了他一眼，笑了。那行，谢谢你啊，小娟。林玉娟高冷的别开脸，谢什么谢？我又不是帮你，我只是喜欢小家伙。行行行，别扭的姑娘。徐随珠这下没了心事，抱着儿子高高兴兴地上了船，身后跟着口嫌体正行的林姑娘和执意要跟来的细金龟。徐随珠让林玉娟带着2只小的在舱内玩，他则去了驾驶舱教姑父开船。先送陈建国父子到渔村，顺便把船上的渔获卸了一部分下来，全卸光怕吓着围观的渔场主。可饶是如此，依然出足了风头。渔场主们看到气派的新渔船，纷纷走拢来，围着林国栋问：“国栋，你买新船了？了不起了不起！”国栋的渔场看来赚了不少，1年不到鸟枪换炮。海神号，啧，这年头连船也有名字了。嘎，气派，确实气派。老林，这船花了多少钱啊？一定很贵，看着这么结实，还这么大，没个10几20万拿不下来吧？老林，到底多少钱？透个底嘛，让我们也好有个奋斗目标。林国栋哪是不肯告诉他们价格，而是他自己心里也没底。自上船摸到方向盘，心里不确定起来，这么高级的渔船不像是10几万搞得定的，怀疑侄女说少了，会不会偷偷添了钱没告诉他们？这么一想，打算晚上回去问问婆娘，可不能让侄女吃亏。此刻听人问及价钱，便称是有点贵，这不借了不少，还盼着他给我赚回来，囫囵搪塞了过去，喊了儿子来装货。陈建国父子也出了一把力。爹，那我送货去了。林建斌依依不舍地看着新渔船说：“去吧去吧，眼馋个什么劲？有你摸方向盘的时候。”林国栋笑骂了他一句，顺嘴提醒：“记得送陈师傅他们到车站。”小的咧。忙完了正要出海，傅正阳父总领着2位他不认识的人过来：“大伯，换渔船了，效率高的一批。对了，我嫂子呢？”王宪想找嫂子了解点情况。王宪，县长。林国栋懵了：“同志你好。”王宪客气的上前和他握手。去年底，小旭同志来我那承包了一座荒岛，当时听他说要在岛上种些耐旱的经济作物，我想着时间过去不少了，今天顺路经过，便过来看看，不知方不方便。林国栋这才反应过来：“哎呀妈呀，这真是榆浦县一把手！王宪来他们小渔村了，王宪还跟他握手了，这手要怎么保护才好？一直不洗他婆娘会不会嫌臭？”“哦，找随随啊。”回过神立马邀请：“随随在呢，就在船上，不嫌弃的话上去坐会儿。”“那还等什么？”傅正阳早就想上去参观了。新渔船看着气派又稳当，出海肯定比小渔船稳吧？海钓有希望喽。于是听到林国栋邀请，二话不说，力邀王宪和他秘书一块上去。吃瓜群众集体看傻了眼，手里的瓜纷纷落了地。王宪，是我们榆浦县的那个一把手吗？老林啥时候认识这号大人物了？
看来林家要发达了。林家早就发达了，这么大的渔船说买就买，海岛说承包就承包。那海岛倒不是国栋承包的，是他侄女。对，铁军的女儿嘛，据说找了个京都的对象，家里有权有势的很，否则国栋能一下借到这么多钱换大渔船，肯定是他侄女想的办法。铁军没福气，要是在的话，躺着都好享福了。聊着聊着变了味儿，说到底，大海里资源是真丰富，可无情起来，说变脸就变脸也是真的。多少人为了谋生葬身于海里啊！唉。第244章走海钓去。船上，徐随珠趁这会空闲，正和林玉娟一起逗两只小的。三位老爷子在太阳伞下，靠着舒适的躺椅边喝茶边唠嗑，一会儿还要海钓呢，可不得养精蓄锐。爷爷，傅正阳上了船才发现他家老爷子也在。您怎么在这儿？咋地？就许你来，不许我来啊？傅老爷子吹胡子瞪眼，你小子，我还没找你算账呢，让你送坛酒到岛上，怎么拖到现在还没送？离了家，老头子我的话都不听了。傅正阳张张嘴，傻傻的问：“那啥，您真的只是让我送坛酒啊，而不是催婚？”废话，你以为让你来干什么？留你在岛上做苦力，就凭你那副弱鸡身板？气！噗嗤！林玉娟指着傅正阳那傻眼的表情，乐不可支。你也有这一天？林妹妹，你也在啊？傅正阳眼睛一亮，继而想起正事，我嫂子呢？王宪有事找他。咦，王宪？王宪懵逼的表情跟林国栋在船下见到他时一模一样。他很想揉揉眼，到底是眼花看错了，还是真的？这位似乎是了不得的大人物吧？记得他爹有一张视为珍藏的泛黄照片，上头就有这位大佬，所以他是绝对不会认错的。另外两位也来头不小，以前经常在新闻联播里露脸。这样的大人物怎么会出现在闭塞的小渔村？徐随珠听是来找他的，抱着兜兜走出来。王宪，小徐同志是这样的。王宪顶着几位老爷子审视的目光，硬着头皮将来意说了一遍。原本是来白金海岸视察工地的，毕竟这么大的房地产开发项目，在鱼浦这样的小县城还是头一份，做好了那绝对是互惠双赢的好事。到了地头，想起之前承包岛屿的村民似乎就是这附近的，顺嘴提了一句。没想到副总正好认识，还挺熟络，聊着聊着就兴起了想来看看的念头。说实话，王宪自从听了徐随珠关于海岛种植的规划蓝图后，也沉下心想了不少。要是真成了，鱼浦辖区内的几个临海乡镇就不愁没机会发展了。这么一来，他屁股下的交易不仅做得更稳，说不定马上给他换把更大的。当然，前提是海岛种植能成功。徐随珠听他说明来意，不禁有些为难。今天答应了陪几位老爷子出去海钓，要不这样，王宪您若不赶时间，一起去怎么样？钓完了，我陪您上岛转转。对，仨老爷子异口同声，可不希望说好的海钓泡汤，我们要去海钓，随的陪着，你不赶时间就一起去，赶时间就下回再来。不赶时间，不赶时间。王宪受宠若惊的忙表态，有幸能和这几位大佬同乘一条船，如此近距离的面对面交流，别说手头没什么紧要事，就算有小山高的文件叠着等他批阅，也宁可晚上回去熬夜。林国栋见他们谈妥，就进驾驶舱开船去了。傅正阳抱着小包子玩了会抛高高，然后驮他骑着自己的脖子，跟着林国栋进驾驶舱参观。大伯，这船不错，感觉比小渔船稳多了，不来浪头应该不会晃吧？林国栋听了呵呵笑。林玉娟进来说：“你把兜兜给我，别自己晕船，还连累我们兜兜。”怎么会？我现在一点都不晕，待会还要钓鱼呢。现在不晕，不代表等下也不晕，等晕就来不及了。好吧，好吧，好男不跟女斗。傅正阳半蹲着，任他抱走小包子。不过小家伙似乎挺喜欢骑他脖子上的。也是，坐得高看得远吗？小屁孩都喜欢这样。他小时候据说就喜欢骑他老头子的脖子，完了还撒尿，把老头子淋得满头满脸。想到这里，傅正阳抽了抽嘴角，把小包子放下来是正确的，他可不想被淋一脸童子尿。傅，小包子扭头看他，怎么不驮他了？叫叔。傅正阳捏捏他小鼻子。咻，小包子歪着脑袋学语。叔，这人跟壮壮一样烦。包子扭头不再看他，连苏也不叫了。林玉娟差眉笑岔气，指着傅正阳，哈哈哈哈，你被兜兜嫌弃了。傅正阳摸摸鼻子，算了，我去钓鱼，别被鱼拖水里去哦。林玉娟幸灾乐祸。傅正阳一个趔趄，回头幽怨地瞪他。小包子还以为是在逗他玩，忘了刚刚还扭头不理人，给面子的咯咯笑起来。傅总抹了一把脸，有句话怎么说来着？哦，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真特么个，
里，徐随珠拿出渔船配备的救生衣和防滑鞋，让老爷子们穿上。渔船上海钓是有一定风险的，别看这会风平浪静，谁知道什么时候会起风，一起风渔船就晃。这时候要是有大鱼上钩，一个不好容易栽下海。嫂子，我也想钓鱼。可以啊，鱼竿我借你。徐随珠把他那星际牌鱼竿拿了出来，打趣地问：这次不晕船了？傅正阳幽怨道：嫂子不带这么戳心窝的。哈哈，徐随珠笑起来，不开玩笑了，感觉不舒服就进去歇着，别逞能。好嘞。王宪和他秘书不怎么会钓鱼，而且有大佬在，哪还有心思钓鱼啊？一人一把防滑椅，坐在几位老爷子中间，殷勤地递个鱼饵，添个茶水，俨然成了老爷子们的小跟班，把小吴等人的活给抢了。船开出去半小时，在几座小孤岛中间的空旷位置停了下来。做好准备的老爷子们兴致勃勃地开始海钓，徐随珠则教他姑父如何操作起网机。这时候放下去，等海钓结束，返程时收回来，应该能有不小的收获。嫂子！刚操作完，傅大少扯着嗓门喊起来。徐随珠以为出什么事了，三步并作两步跑到甲板上。怎么了？管好你们家的龟行吗？看看他干的好事。原来寂寞的细金龟下水了。每次傅大少钓到东西，没等他兴奋的起竿，就被他一口咬掉一截，跟玩游戏似的，越咬越起劲。第245章美食的力量大无穷。瞧瞧钓上来的这些鱼，没一条完好无损的，不是少了尾巴，就是只剩个伤痕累累的鱼头，血淋淋的画面太凶残，他都不敢看。偏几位老爷子依旧笑呵呵的，不安慰他不说，还觉得那龟可爱。可爱个屁哦！真想把它钓上来大火炖了。徐随珠想说，这龟也不是他家的呀，怎么跟孩子惹了祸找家长告状似的？不过看他是真气的不轻，再看这些没头没尾抱肠子的鱼的确有碍观瞻，便冲海里喊：小戏精，你别逗他了，管自己玩去。乖的话，一会儿奖励你饵料。细金龟见有美食吃，愉悦地转了几个圈圈，然后一个猛子扎向深海，不再戏弄傅大少了。王宪看得啧啧称奇，这海龟真通人性，是吧？没了细金龟捣乱，又处理掉了那些断尾鱼，傅大少又恢复了生龙活虎，燃起了海钓的斗志，嘴里吐槽不断，确实挺通人性，就是皮了点。我嫂子那岛附近还有一条鲨鱼，哎，别激动，不是吃人的鲨，是金鲨，只吃小虾米。不过第一次见到时，我还真被吓得不轻。何止不轻啊，还掉海里去了。不过那么悲惨的事就不要拿出来说了，他堂堂副总难道不要面子的吗？总之他觉得吧，跟嫂子沾上边很容易被坑，不禁替肖哥捏把汗。肖哥你当心哦，得罪谁也别得罪你媳妇，他手底下一群坑货，坑死人不偿命的那种。王宪越听越想去福聚岛看看了，居然还有金沙护岛。三位老爷子痛快地过了把海钓瘾，即便是中午饭点也守着鱼竿没挪位。下次出海钓鱼谁知道要等什么时候，这次说什么都要过把瘾。徐随珠自然不能让他们饿着，点心、水果、各种海鲜干没断过，简直像开了个海上茶话会。傅大少这次终于没再晕船，过足了海钓瘾后，让小五帮忙看鱼竿，开始前后左右满船溜达，就差没在甲板上来个霹雳舞助兴了。下午2、3点，徐随珠给午睡醒来的小包子榨西瓜汁。说到榨汁，一开始是傻用勺子压的土方法，虽然它有星际牌多功能蔬果机及榨汁、搅拌等多种功能于一体，可没办法光明正大拿出来用啊，就跟坐拥宝山却动弹不得一样憋屈。偏偏孩子们吃起西瓜来，那叫一个豪爽，衣服上动不动沾上红红的西瓜汁，洗都洗不干净。徐随珠就想到了用勺子压汁的土办法，手工给孩子们榨汁喝。可西瓜汁好榨，因为汁水多，其他水果却没这么爽利了。徐随珠就嘀咕了句，要是百货商店有榨汁机卖就好了，这样就能把蔬果机光明正大的拿出来用了。他姑听到他的嘀咕，问他什么是榨汁机，他就把原理简单说了说。他姑脑子多活呀，趁他表哥来岛上看俩孩子，催他捣鼓个木质版的手摇榨汁机出来。林建斌当时的表情是苦的，娘啊，你说的这什么榨汁机，太复杂了，我哪里做得出来？你不是学了好几年木匠吗？这么个小东西都做不出来，还说要开木器店做生意，这万一有顾客找上门，要求定做些新颖的小东西，你是都不是一下就说不会，那这生意还做得长久啊？徐秀苑斜睨着儿子，一脸嫌弃。林建斌的委屈不是2、3点，那不没开木器店吗？就是因为没学出山，店都没开，说这些干什么？徐秀苑不管，愣是派了这个艰巨的任务给他。孩子们喜欢吃榨汁的水果，你当爹的文不成武不就，唯一使得上力的就是木工活，要是连这都琢磨不出来，难道指望我个老太婆呀？快去！
没捣鼓出来之前，不许再来这儿蹭饭。林建斌能怎么办？太后的懿旨敢违抗吗？可以，那就慕得美味佳肴吃。要搁以前，他是不会太在意了。老娘连自家养的鸭都舍不得杀，哪会整好菜给他吃？炒几个赶海捡的小海鲜，再不就是蒸个鸭蛋羹顶天了。可现在不一样，自从家里承包渔场，渔场生意一天好过一天，爹妈出手阔绰了许多。别说家里现成的鸡鸭，网到的海鲜，就是掏钱买来的肉，也是说炖就炖。更何况表妹的运气一向好，有她在，家里总能吃到市面上花钱也不一定买得到的珍贵海味。为了那一口经验味蕾的美食，她也是拼了。守渔场的间隙就捣鼓他娘交代的任务，功夫不负有心人，别说，还真被他捣鼓成功了。噔噔噔，林氏出品的木质手摇榨汁机完美亮相。送到海岛那一天，他娘专程给他包了个竹笋炖老鸭，抚慰他那些天的埋头苦干。徐随珠对这个表哥竖起大拇指，佩服得五体投地。单听他几句口头阐述，就真的琢磨出了一台纯木料打造、通体没用一颗钉子的木笋结构手摇式榨汁机。可见人美食的潜能力量果然是无穷巨大的。有了这台手摇榨汁机，徐随珠总算从最原始的纯手工压榨解放出来了。孩子们的饮食也添了许多花样，除了小家伙们爱喝的西瓜汁、葡萄汁，还被徐随珠骗着喝过番茄汁、黄瓜汁、胡萝卜汁。看他们喝到不爱喝的果汁而露出一脸苦瓜相，徐随珠就忍不住哈哈大笑。此刻安顿好儿子，看他乖乖抱着奶瓶吸果汁，徐随珠给甲板上的人也切了个大西瓜上去，顺便问钓的怎么样。差不多该回去了，收获不小。3个老小孩争相汇报，完了还让他当评委，评出个最优秀的海钓能手。这还用评吗？肯定我呀！傅大少吃着西瓜皮皮插了句嘴，本少爷就是峡湾渔村新一届的海钓小能手。你哦，不刨除咬掉尾巴的那些鱼，总数倒是有可能赶超我们。傅老爷子凉凉地说：“扎心窝啊，有您这么对亲孙子的吗？”哈哈哈！傅正阳自知在这几位面前讨不了好，干脆躲开，凑到小包子跟前逗他。第246章倒霉体质。多多喝的什么啊？红红的好漂亮啊，给叔叔喝一口好不好？小家伙看看他，又低头看看自个的小奶瓶，半晌犹豫地举高了手，奶嘴对准傅正阳，示意他喝一口。傅正阳哪会真的喝呀，叠声夸他大方。小包子歪着头懵懂地看了他好一会儿，确定他真的不喝，才收回手，兀自欢快地吸起甜甜的果汁。傅正阳越看越可爱，揉了揉他的小脑袋，起身对徐随珠说：“嫂子，听说你哥捣鼓了个榨汁机出来，这西瓜汁就是那榨汁机榨的吧？我前头就想问你们了，要是有市场，你们想不想推广？”徐随珠傅脑袋一拍，总怕不是又想搞事情。转念一想，要是能抢在其他榨汁机行业没有大肆发展起来之前注册个专利，说不定还真能成为第一个吃螃蟹的。这个等问过我哥再说吧。徐随珠是很赞同，有钱不赚是傻蛋吗？可毕竟他哥才是这项专利的拥有者，这事还得由他定夺。行。话音刚落，傅正阳甩出去的鱼竿动了，见有鱼上钩，他兴奋起来。好沉啊，这回应该有戏。然而现实总是不给他面子。瞧这次钓上来的是什么啊？龟龟，龟龟！抱着奶瓶喝西瓜汁的小包子看到细金龟咬着上钩的鱼尾巴一起被拖上甲板，雀跃地喊起来：“嘿呀，这家伙又咬我的鱼！”傅大少拎起细金龟的一条腿，悬空晃了晃，真是吃定我了。细金龟被他这么拎着腿甩，忙把脑袋缩了起来。林玉娟看不下去：“你别欺负他，多大的人了，跟个小海龟计较，出息！”傅大少无奈地看他一眼：“他欺负我的时候，你没看到啊？咬了我那么多鱼，那种血淋淋的场面，我回想一次就恶心一次。好吧，好吧。”他看向细金龟：“林妹妹替你求情，我就饶了你这次。”说着，把小家伙放到地上。细金龟一落地，迅速爬至徐随珠脚边，感觉安全了，才伸长脖子，巴巴瞅着他。一看这架势，就知道是催债的来了。好笑的秃噜一把他的小脑袋，总算舍得回来了。再不回来，我们要返航了。咕噜咕噜。小家伙低下头，蹭蹭他鞋面。喂，人类，说好的美食呢？别说话不算话啊！龟龟，饭饭，瞧瞧，连小包子都知道这是他一贯的讨食方式了。好好好。徐随珠喂细金龟吃了一颗饵料，然后让2个小的进仓去玩。等下要起网了，大家要不都去里面？机械手起网，这个有趣。傅大少不信邪，愣要蹲在甲板上看起网机工作。然而他的运气似乎真的不太好，网上来的渔获刚倾倒在甲板上，一条小剑鱼直直飞了起来，长长的尖喙
直冲他俊朗的门面。若不是小五眼明手快拽了他一把，搞不好要破相。为什么倒霉的总是我？傅大少抹了一把惊出的冷汗，悲愤无比。上回也是，钓上来的大墨鱼，嫂子都说死透了，结果还能喷我一脸墨。这次又是这样，这倒霉体质！大家拍拍他肩，给予无声的祝福。煎鱼能吃吗？老爷子问徐随珠。能啊。徐随珠拿着盆盆桶桶过来分拣，点头道：腌成咸鱼很下饭。我来腌。傅大少捋捋不存在的袖子，磨牙霍霍，一定把它腌得透透的。行，你要喜欢，整条给你都行。徐随珠忍着笑，把煎鱼交给了他，随即蹲下来分拣鱼货。王宪和秘书两人见三位大佬都丢开身份，蹲下来帮忙，拿杆拿锹，一人一个桶，分拣好了送进冷藏及冻库，也算体验了一番不同于办公室坐班的另类辛劳。徐随珠过意不去，把他们分拣的那份留出来，打算回去时送给他们。下午4点半光景，渔船回到福聚岛，正是日头准备落山的时刻。咸淡黄似的圆日悬在西山上方，金色的光芒铺洒在海面上，微风袭来，仿佛一颗颗跳跃的碎晶，真美。王宪发自内心的感叹：早上看日出，暮归看日落。小徐同志，你说的那些未尝不可能实现。徐随珠笑着点点头，时间早晚而已。走，王宪，我带您看看岛上的建设情况。他把小包子交给林玉娟，带着王宪两人沿着椰林大道走了一圈，看到山坡顶徐徐转着的大风车，王宪惊呆了。这应该不是装饰吧？这是风力发电机。徐随珠笑着解释，岛上不通电，很多项目难以开展。风力发电机没有单位介绍信，不好买吧？王宪秘书马上想到这个问题。徐随珠笑而不语。王宪了然，有那几位大佬在，区区一台风力发电机还怕搞不定？有了风力发电机，又挖出了地下水资源，还愁什么呢？看过郁郁葱葱的果林、菜地，又造访了一切顺利的母辈养殖场，王宪欣慰地看着徐随珠说：小徐同志，好好干，我等着做你第一批的客户。徐随珠笑起来，到时候可能还需要政府出面做些宣传。这个你放心，你只管把东西种出来，度假村建起来，别的我让旅游部门全力配合你。你的福聚岛，这一刻起就是我们榆浦县第一批重点推广的旅游项目，加上渔村的金沙滩、白沙滩，我相信不久的将来，世人提起美丽的海湾，就会想到我们榆浦峡湾。想到这里，王宪哪里还待得住，恨不得马上回到办公室起草文件。福聚岛1年不到的成长，给了他极大的灵感和士气。他有预感，峡湾渔村肯定会腾飞。那么榆浦的发展还会迟缓吗？走，回县里。他顾不上吃晚饭，带上徐随珠送他们的海鲜、瓜果，跳上渔船，迫不及待地回了县里。这人倒是不错，身在其职谋其政，还算像样。陆老爷子在他走后夸了一句：叫什么来着？王树金。小武答：记着点，回头遇到难事了，咱帮得上的就给他行个方便。是。第247章，他的钱包你保管。徐随珠正在厨房跟他姑汇报县里的决定。徐秀苑听了一阵惊喜：真的？那人真是我们县的大领导？真的答应帮你推广福聚岛？真的。徐随珠促狭地朝他姑眨眨眼，比真金还真。过几天就会下文件了。那可太好了，这么一来，不愁岛上的东西卖不出去了。本来也没愁啊。徐随珠哈哈笑起来。他是真的没愁，毕竟再过几年，峡湾渔村将会成为游客们趋之若鹜的度假胜地。该愁的不是卖不出去，而是僧多粥少不够卖。但他姑父几个愁啊，总担心这么大一笔钱，这么多精力投花下去，万一回不了本怎么办？还有岛上种了这么多东西，橡胶树还好些，生长年份长，割胶了有的是橡胶厂上门收购。但香蕉、柑橘一类的水果，成熟期那么短，一旦成熟就得尽快采摘，总不能眼睁睁看它们烂在枝头吧？这下终于能让他们睡个安稳觉了。可惜你姑父要送人只得回去，否则今晚高兴高兴，允许他喝上一盅，晚上嘛就睡这里。没事，明后天聚也一样，到时让哥也过来。渔场那边付点钱，找个信得过的人帮忙看一宿。说到这个，徐随珠提议：要不干脆招个人吧，替姑父和哥分担点。现在这样，他们实在太辛苦了。这事我也想过，尤其是换了大渔船以后，出去捕鱼走得远了，当天不一定赶得回来。你哥有时候要送货，渔场没人看，还真不行。回头我跟老林商量一下，看寻谁帮忙比较好。行。见他姑把这事放心上了，徐随珠便不再多说。第二天，被陆老爷子派去京都拍卖红宝石的小赵回来了，有陆老爷子的亲笔信函，此次拍卖进行得十分顺利。来，随，你的红宝石拍出去了，钱在这里。
陆老爷子听完小赵的汇报，喊来徐随珠，给了他一本存折。徐随珠接到手上，是海城也有通存通兑窗口的工行存折。翻开来，记录着唯一一条存款信息，118000，这么多！他不敢置信的抬头看老爷子，老爷子笑眯眯的冲他点点头：“怎么样，老头子没骗你吧？比你拿去什么金楼、珠宝店寄卖赚得多吧？”徐随珠抱着存折猛点头，他以为那样一颗裸红宝石顶多卖个5、6万，没想到竟然翻倍。哈哈，行了，老头子，我的任务完成，你好好折腾你的度假村去吧，建好了给我们留几个房间就行，别的不用多说。没等他表达谢意，老爷子手一挥，让他管自己忙去，他则拎上鱼竿，找父老李老墩礁石滩钓鱼去了。随，徐随珠收妥存折，正要去大湾口转转，陆夫人来了，递给他一个信封。徐随珠不解地看看他，陆夫人眉眼含着笑，示意他打开看。打开来看，里头是一张陆迟霄的身份证和一张存单。存单？徐随珠定睛一看，竟是陆大佬的存单。老二这些年交给家里的钱我都没花，给他存在户头上了。这趟小赵回去，我让阿肖爸把存折转成了 Z 省也能取的通用存单。你这段时间开销这么大，要是不够花，只管拿去用，拿上你和阿肖的身份证去取就行了。以后阿肖的身份证也交给你保管了。这不行，徐随珠忙还给他。不说两人还没结婚，就算结婚了，这些钱是他过去几年交给家里的生活补贴，哪有再拿回来的道理？他也没这么厚的脸皮。陆夫人却执意要给他，拿着，以后啊，阿肖的钱都归你管。他要是不肯上交，你和我说，我来骂他。他老子最多留点烟酒钱，大头向来主动上交。他当儿子的想造反吗？徐随珠囧，陆大佬前几天出任务经过这里，还真把工资交给他了，这不，钱包还在他抽屉里躺着呢。好了，我要陪我乖孙子玩去了。陆夫人不由分说，把存单留给他就走了。徐随珠拿着这2样东西，哭也不是，笑也不是，心里却异常温暖。红宝石拍星号记手多得了一半，陆夫人又给了他一张2万的存单，这是他没有料到的。但不管怎么说，福聚岛度假村的启动资金算是顺利到位了，接下来很长一段时间都不用担心资金链会不会断的问题。徐随珠的心随之落了地，他抱着草拟的规划稿，打算去大湾口转转，看还有没有遗漏的。暑假进入倒计时，没几天就又要投入忙碌的教学生涯，趁这2天还蹲在岛上，他打算把规划稿充实了，然后重新画一份整洁的，找副总公司的设计师帮忙转成建筑图纸。所幸近期岛上人气很旺，小包子有的是人抢着带，又有翠翠、壮壮、细金龟几个小的陪着玩，还有4只毛茸茸的小奶狗可以逗。除了瞌睡懵懂想睡觉了会四处找他，精神奕奕的时候压根想不起还有他这个娘。大湾口的工地已经被工人们清理得很干净了。徐随珠戴着宽边大草帽，边走边记录，嘴里念念有词，这里记得加个游泳池、深水区、浅水区都要有，那边添一圈绿化带种迷迭兰。草拟的规划稿越来越丰盈。随，这天晌午，就在徐随珠蹲在大湾口找设计灵感的时候，林建斌开着他爹的小渔船嘟的来了。哥，找到人看渔场了。徐随珠笑着站起来，没，临时托隔壁渔场主看着。我来是找你问个事。林建斌的表情瞧着挺严肃。徐随珠以为出什么事了，正色道：什么事？你老实跟哥说，那条新渔船花了多少钱？林建斌憋不住，直接开门见山，要不也不会听到消息就跳上渔船来了。徐随珠眨眼，莫非他表哥瞧出什么来了？林建斌一脸我就知道的表情，别瞒了，肯定很贵对不对？昨天隔壁渔场的打电话托海城的熟人去船厂问了，说是新式的拖网渔船，最优惠也要80万，爹一共才给你10几万，你哪来那么多钱填补啊？第248章空手套白狼。那些和林国栋一样承包时挑了小渔船的渔场主也都不是傻子，在见过林国栋借钱买的大渔船后，实在羡慕的紧，个别不免动了心，看林国栋一趟拖回来的渔货能顶小船出海3、4趟，燃油难道不是钱啊？坐下来仔细算算这笔账，觉得借钱换大渔船比攒够钱了再换要来的划算。于是头脑灵活的当天就托海城的熟人去船厂打听了。说来也是巧，船厂去年引进了一项技术，今年推出了一款新式渔船，确实有渔场主们询问的大拖网，但因造价不便宜，售价着实有些昂贵。正愁无人问津呢，渔场主们托人来问了，船厂方面立马调整方案，愿意调低价格，面向各地的私人渔场进行推广。渔场主一听，妈呀，一条渔船80万，还是优惠价，原价要100万以上，有没有搞错？20、30万还能勉强凑凑，80万这也太贵了，买回来得几年才能够回本啊？
这么一合计，顿时歇了给渔船更新换代的心思。回来碰到林建斌，纷纷自叹弗如：建斌啊，还是你爹魄力大。林建斌，他爹干什么了？魄力大？好像啥也没干呀。带着姣好的熟人仔细一问，才得知那样一艘新式渔船，据说80万起步。妈呀！林建斌的反应和他们没差别，只是没表现在脸上，佯装淡定的回到渔场，托隔壁的顺带看一下自家渔场，跳上小渔船，嘟的奔来福聚岛找表妹问实情了。船厂说了，这种大拖网采用的是新技术，用的材料也考究。林建斌继续说着打听来的消息，最后眼一闭，像是下了个什么决定。随你别瞒了，买都买了，爹妈还能逼着你退回去？实说了吧，花了多少钱？是不是问人借的？利息多少？哥来想办法。徐随珠哭笑不得，哥真没借钱，不信待会回去我给你看发票。不过外人要是问起，你就说咱家确实是借了钱买的，别透露实际价格。你也听说了，新技术引进后造出来的船，价格确实不便宜。咱家这艘算是试验船吧，没熟人买不到的。原来是这样啊！林建斌憨笑着挠挠头，继而高兴起来，没欠高利贷就好。徐随珠好笑不已，你妹子，我是这么拎不清的人吗？嘿嘿嘿，林建斌挠头憨笑。对了哥，副总有找过你吗？看到表哥，徐随珠想到榨汁机的事。没啊。林建斌下意识的回想自己有没有答应副总要给他送兰花蟹什么的，想了一圈，确定没有，纳闷的问副总找我什么事？好事。徐随珠笑着说起始末，完了说，哥，这榨汁机是你捣鼓出来的，愿不愿和副总合作，看你自己的意思。什么什么？林建斌惊呆了，小打小闹捣鼓出来的榨汁机能赚大钱，而且还是和白金海岸的大老板合作，没搞错吧？尽管埋头苦干那段时间确实挺辛苦，可到底只是个小物件，刨掉他这个免费人工，成本充其量就一节木料，连钉子都没费一颗。就这么个小件，副总竟然说拉他一起合伙开厂做生意，自己什么都不需要出，只要拿这个榨汁机的制造原理入股，然后坐等分红就行。妹啊！他拍拍脑袋，晕乎乎的对徐随珠说：你掐我一下，看我是不是在做梦？咋有种空手套白狼的感觉呢？徐随珠笑弯了眉，哥，你没做梦，你要不信，回头找副总核实一下，他正等你答复呢。林建斌一脚高一脚低，全程晕乎乎的走回小湾口生活区。哥，还要看购船发票吗？徐随珠忍着笑问他。林建斌这才回过神，想起今个特地跑来福聚岛找表妹的目的，要的。徐随珠就从抽屉里拿出发票递给他。看过放心了吧？林建斌捧着发票翻来覆去看了好几遍，确定是12万，不是21万，更不是他以为的80万，笑得牙豁子都露出来了。半晌，猛然想到一个问题：随，你说这是试验船，那会不会有什么毛病啊？徐随珠噎了一下，表哥这会倒是学精明了。虽说是试验船，但出厂检验一律按流程来的，真有问题，船厂也不敢卖给我们呀。也对，看来有熟人就是好办事。提到熟人，徐随珠不免想到院长和他外甥，趁表哥在，而且不是要去镇上找副总吗？便挑了些送人的干海味，写了封感谢信，夹在海味里，让他顺便带到镇上寄出去。不日后，院长收到了来自鱼浦的海鲜大礼包，尽管都是干货，但都是精挑细选的上等货，不禁咂舌，对老伴儿说：这孩子真客气，不过是帮了个小忙，就给咱寄了这么多海味过来。院长夫人平时负责买菜，了解这些海味的行情，这么大的墨鱼干好像挺贵的。对，虾干真大，一只快我有手掌心大了，指定不便宜。这螺肉酱做的地道，好久没吃到这么新鲜的螺肉汁的酱了。这还有封信，院长发现了信，戴上老花镜看起来，看完笑着说：这孩子是真来感谢咱们的，还有文涛一份，你打个电话让他自己过来拿吧。许文涛，也就是院长的外甥，接到舅母的电话，下了班就过来了。得知徐随珠送了一份谢礼给他，既高兴又沮丧。怎么了？人送东西给你还不好啊？院长笑呵呵的打趣。就你也不知道吧？不知道什么？小徐同志结婚了，儿子都会喊妈妈了。这院长老俩口互看一眼，显然都很惊讶。不能吧？毕业才1年，没听他说结婚了？会不会搞错了？许文涛摇摇头。那个白白胖胖很可爱的孩子的确喊徐随珠妈妈，徐随珠也应了，还跟他介绍说这是他儿子，怎么可能搞错？院长拍拍他肩，叹道：那就是缘分不够。没事，回头让你舅母再帮你留意，过了年也才25嘛，急什么？许文涛，他没急啊，急的分明是你们二老好吧？碰着个未婚姑娘就介绍给他认识，只不过这次的姑娘他恰好一见钟情，
事后发现她已经是孩子妈了，这才有些沮丧罢了。第249章踏破铁鞋无觅处。话题主角徐随珠自是不知道这些，他正拽着假期的尾巴，继续赶大湾口的规划稿呢。除了建设度假村，几个小山包也要进行整体规划。除了建有风力发电机的小山坡顶，其他荒坡打算种茶树和有橄榄树。他登录系统看了看，积分正好满200，又在搜索窗口输入茶、有橄榄等关键字，发现有款森木星提神醒脑解困乏3宝小茶种树苗，就它了。倒是有橄榄没找到，去掉油，只搜橄榄也是查无此物。看来星际没有橄榄这个物种。那种什么好呢？光是茶树似乎单调了些，而且满山头都是茶树，到了采茶季岂不忙死？徐随珠随意浏览着下拉菜单里的经济作物，只是这些作物的名字都稀奇古怪的，光看名字压根不知道是什么作物。点进去听介绍，也不像是地球上有的，不敢随便抽来试种。直至看到一款森木星，全身都是保质油青枣树。听完介绍，不由乐了。油青枣乃木本油料坚果用树种，含丰富优质的食用植物油，这不就是油橄榄吗？哈哈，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工夫。咦，等等！徐随珠屏住呼吸，继续往下听。油青枣不仅能榨油，还具有药用价值。果实里提取的油青素富含一种酶，该酶能抑制肿瘤细胞生长，破坏癌变细胞。徐随珠听呆了，什么？防癌治癌？那可是30年后的医术都没办法做到的事。不敢置信的再听一遍，确定这油青枣里提取的油青素确实能防癌治癌。傻了几秒后，连忙花积分自定义了一组。不料系统仓库里这款逆天果树苗总共才一组，100颗，不得不打消了全部都种它的念头。又找了几样听介绍不错的果树苗和茶树苗，由青枣树苗和奶果树苗一起，凑满了6瓣抽奖蛋糕。预备，开抽！叮！恭喜抽中森木星提神醒脑解困乏3宝小茶种树苗一组，已放包裹，请查收。叮！恭喜抽中森木星全民评价最芬芳之红利果树苗一组，已放包裹，请查收。叮！恭喜抽中森木星营养丰富口感佳奶果树苗一组，已放包裹，请查收。叮！恭喜抽中森木星全身都是保质油青枣树一组，已放包裹，请查收。好吗？连抽了4次才抽到最想要的全身都是保质油青枣树苗，积分也只剩20了。徐随珠看到包裹格里多出的这批果树苗，缓缓呼出一口长气。正好8月底返校，他回到渔村老宅，先放了一批出来，请姑父帮忙捎回福聚岛。杏儿还是树苗，从外观看，除了根须长而有韧劲，茎干粗壮结实，其他倒是和普通苗木没什么明显区别。只说托省城朋友买到的新品种，他姑便以为又是吴主编那些人帮的忙，叮嘱他得空邮些海味，谢谢他们。2期的工人房早就建好了，房前的花圃、菜圃都用篱笆圈起来了，存储雨水的水库也挖好了。工人们正愁没事干，这下正好衔接上挨山坡地种起树苗。开学前一天，叫职工返校的日子，徐随珠推着小包子回到镇上，身后还追了条小尾巴。真的打算留在这儿任教？徐随珠笑看着林玉娟问：“我没猜错的话，你是因为我才来这里的，对吗？”林玉娟别扭的移开眼：“才不是，你少往自个脸上贴金。我喜欢当老师，喜欢体验乡村生活，不行吗？”“行，当然行。若是真心喜欢，我替镇中高兴都来不及。”徐随珠抬眼望着校门里那栋暑假里建起来的新教学楼，目光悠远。这里缺师资，尤其是英语这门课，专业院校毕业的不愿意来，肯来的英语教学能力有限。那你呢？林玉娟忽然转过头盯着他问：“依你的文凭和能力，在大城市照样能大有作为，为什么回老家？你甘心一辈子待在这样的小地方，还是别出心裁，为了吸引陆二哥？”徐随珠哑然失笑：“我选择回来时还不认识你陆二哥。”果然，他的直觉没错，口嫌体正派的林姑娘确实是冲着他来的。至于根本原因嘛，陆大佬惹的桃花债没跑了。哼！林玉娟小声嘀咕，说的好听，谁知道心里在想什么。随后又昂着下巴傲娇地说：“放心，我既然选择了当一名人民教师，就不会对不起这份职业。倒是你，忙这忙那的，可别把正经工作耽误了。敢不敢和我比，看期末谁带的班考得好？”徐随珠笑起来：“行，你想怎么比都行。喂，少用哄豆豆那套哄我，我不上当的。”林玉娟跳着脚怒指他语气敷衍。大坐推车里玩着弹弓的小包子蹦出一个字，发音不准的家伙以为比大小呢。扑哧，徐随珠忍不住笑了。徐老师。这时夏明丽和邓志杰这对情侣教师也到了，手里提着大包小包。徐老师，
这是我家乡的特产，给您和家人尝尝。夏明丽老家云城，暑假带邓志杰回去见家长，回来带了一麻袋的土特产，直接分了一半给徐随珠。这太多了，徐随珠哭笑不得。不多不多，吃了你那么多海鲜，不行我回个礼吗？你要不收，下回我也不好意思再问你讨海鲜吃了。夏明丽扬着明媚的笑容说。徐随珠只好收下，我带了不少海味，大扫除完了来我家里拿。嘿嘿，一回来就有海味吃，太幸福了。徐随珠笑着摇摇头，继而把林玉娟介绍给他们认识。你们好。你好你好。彼此认识后，夏明丽和林玉娟两位女士兀自聊开了。邓志杰则和徐随珠聊起饵料的研究进展。一个暑假过去了，这家伙居然还没放弃对饵料的研究。徐随珠也是服了他了，听他兴致盎然地聊着最新的实验结果，虽然还是没结果，嘴角微微抽搐，很想告诉他实话。骚年，别忙了，那是星际文明的产物，地球海洋未必寻得到。第250章两个陌生人。可是看邓老师积极性这么高，徐随珠想想还是算了，没准真被他找着了呢，那就是一项重大发明了，能载入史册，登上教科书的那种。看时间不早了，他不得不打断道：邓老师，这个咱们回头再聊，我还有点事，一会儿学校见。林玉娟知道他去干嘛，别扭地问了句：要不要我陪去？不用不用，你跟着夏老师他们先去落实宿舍。徐随珠推着小包子往白金海岸的工地走。暑假2个月，本想腾几天出来带小包子来镇上，让陈一新试着带看的，结果一会儿去京都，一会儿去海城的，哪还记得这个事？眼瞅着明天就要开学了，才想起来。好在陈一新就住在工地家属棚，一去就找到了他。嫂子，不知你今天有没有空，来我家帮忙带下兜兜，我得去学校开会，大扫除。有的有的。陈一新不假思索的点头。昨晚他还在和娄旭说，看孩子的工作该不会黄了吧？眼见着都开学了，陆队夫人还没来找他，不成想今天就来了。他高高兴兴的跟着徐随珠去了家里，半路碰巧遇到周梨花。徐老师。周梨花看了眼陈一新，心里忍不住嘀咕，这么年轻会带孩子吗？放着自己这个县城的好人选不要，找了个小姑娘来带兜兜，还说不是因为那糟心儿媳妇。婆婆，上街买菜啊。徐随珠招呼了一声，因赶着去学校，没工夫停下来细聊，领着陈一新走了。周梨花心里很不是滋味，30块呢，就这么被别人赚走了，都怨不孝儿媳妇，要不是她3番4次来家里闹，徐老师怎么会换掉自己？喂，老太婆，跟你打听个事。周梨花挽着篮子边走边出神，冷不丁被人喝了一声，吓得差点崴到脚。回过神，见是一对陌生男女。男的矮矮壮壮，鼻梁上架着一副茶色的金边蛤蟆镜，手上拎着一个金属密码箱，瞧着气派得很。女的打扮时髦，长到肩膀的烫发，脸上还抹着胭脂，涂着唇膏，大热天的也不怕糊了脸。老太婆，跟你说话听见？耳聋了吗？我问你，见没见过这个人？女的拿了张照片给他看。这人，周梨花一眼就认出来了，这不是徐老师的对象吗？前后照过几次面，又是这么俊的成气小伙儿，怎会认不出来？认得对吗？他多久前来过这里？来干什么？女人说着，从手提包里拿出钱包，刷刷数了10张大人头。告诉我，这些就系你的了。周梨花看着他递过来的100块，深深咽了一口唾沫。你们是他什么人？什么人啊？矮壮的男人叼着雪茄，突然笑起来，操着一口浓重的广城腔，意味深长地说道：老朋友了，多年的老朋友。周梨花面露迟疑，总觉得这两个不是什么好人。徐老师的对象瞧着那么正派，不可能交这样的朋友吧？可视线触及那诱人的100块，周梨花不禁心动了，寻思出手这么阔绰，难不成是放债的？徐老师的对象在外面借了债又躲了起来，所以追债追到徐老师这里来了。放债的顶多跟他儿媳妇似的撒泼打滚闹一闹，不至于对徐老师和他的孩子做什么吧？再一想，徐老师不是新找了个人吗？那么个年轻姑娘能有什么应对经验？说不定吓得孩子都不顾了，哪像自己再怎么被儿媳妇指着骂，兜兜可是从头到尾护得紧紧的。两相一比较，立马分高下，说不定还能继续赚每个月30块。这么想着，周梨花浑浊的老眼亮了亮，咽了口唾沫，结结巴巴地说：最近一次看到他有2个月了吧？那回镇中刚放暑假，来看他对象和孩子的，他对象是镇中的英语老师，就住这巷子里。孩子？他的？男人眯眼问了句。见周梨花点头，男人的嘴角缓缓勾起，蛤蟆镜下的眼睛闪过一抹意味深长的笑容。孩子？陆迟霄竟然有孩子？这可真是个意外的好消息。想到陆迟霄不仅破了他的地盘，逼得他不得不放弃京都那块肥肉，退回南城老巢，
竟然还炸了边境线内那么大一片本可以让他东山再起的基业，那就别怪他吴庄不客气。没错，此人正是全国扫黑除恶的头号对象吴庄，绰号黑皮三。吴庄眯起犀利的三角眼，朝女人点了点头。他女人住哪个屋？女人问周梨花。就那座。周梨花指了指徐随珠的独门小院，墙上攀满牵牛花的那家。不错，这钱系你的了。女人把100块扔向周梨花，纸钞飘落在地上。周梨花迫不及待地蹲下身去捡。要。女人眼神询问男人，手做了个抹脖子的动作。乡下老太婆不足为惧。吴庄鄙夷地看了眼追着风捡钞票的周梨花，轻斥道：“正事要紧。”吴庄带着女人离开，周梨花抱着一大把钞票，满是褶子的菊花脸笑开了花。100块，费了几句口舌就给他100块，比给徐老师带孩子还要轻松。这两个人可真有钱，肯定是放债的没跑了。高利息赚多了，100块都不看在眼里。哇，死老太婆，你哪来这么多钱？沈翠莲拘留后没脸出门，老老实实在家躲了2个月。这不，儿子马上开学交学费、书费、代管费了，肉痛兜里的钱就想来婆婆这讨一点。一来就看到老太婆坐在地上抱着钱傻笑，尖叫一声冲过来抢。周梨花岂肯给他，嘴上嗫嚅着：“这是给我自己做坟的。你何胜军这么不孝，连坟都要我自己掏钱修，还有脸来抢我的钱？你的钱？你个死老太婆，哪来的钱？现在又没给人看孩子，别不是偷了我家的吧？”沈翠莲看到钱，仿佛饿狼看到羊，眼睛都绿了。给我，给我！不行，不行！哎呦！砰！周梨花被儿媳妇推了个后仰，脑袋正好磕在巷弄口人家的青石墙上。后脑勺鲜血直流，两眼发直，缓缓地歪倒在地。